就把光暗分开了。General 1:5 神称光为昼，称暗为夜，有晚上，有早晨，这是头一日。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宰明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宰老母娘明明上帝老母娘生天生地生万物，为天地万物生灵之真主宰，又称无生老母，又称明明上帝。上帝当知道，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四书五经所说的上帝。这真神两个字和上帝两个字，音虽不同，意思却是一样。就如大雅所说的鹰之谓丧尸，克配上帝。朱子说上帝就是天的主宰。小雅上说按形体而论，就叫做是天；按主宰而论，就叫做是地。既是朱子和程子两个讲解，和真神两个字的意思是一样，就可以明白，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古年间的圣人所敬奉的上帝。基督教辟邪归正论第56页，老母娘清净经云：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可知天地之源出自于道，未有天地，先有此道。道德经首母章第52，天下幼始，以为天下母。既得其母，以知其子，父守其母，莫身不在。皇母训子十戒，三戒为道如尊我如尊，生克制化老身份。三戒十方母为主，养育圣凡一灵根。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道创天地而与天地同在，自性佛，即是灵，看不见抽象，但是它却存在每一位十方善知识的身上。所谓道化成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天主佛与自性佛主耶稣对父神说：正如你父在我里面，我也在你里面，使他们也在我们里面。约翰17:21，道德经混成章第25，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七辽息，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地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强为之名曰大。大曰始，始曰远，远曰反。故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狱中有四大，而人居其一焉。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大万军之耶和华说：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我的名在外邦中必尊为大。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马拉基书1:11，老子曰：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道德经混成章第25，皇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无极老祖，无生老母。皇母天父，天上的父，耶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上帝真神阿拉
阿拉真神主、真主、造物主为皇上帝，明上帝造真理。老母娘慈训明灵异变光上帝赐而真宝藏无量慈怀传意旨清虚大化救援皇至尊无上威灵力至圣心法复贤良三界法与慈云布十方共沐朝母娘万灵归根乐欢喜真载无为居天堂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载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载一点明上帝圣号之意以明是代表先天纯阳光明本性。所以明不为是超越现象界的明，且是内在的明。超越现象界的明为天命，内在的明为人具足的本性良知。上帝即宇宙的最高主宰，他是诸天神圣三世诸神之本。也是宇宙唯一至尊的神，他不但是灵性之根源，也是创造宇宙生育天地运行日月长养万物的大主宰。在人而言，亦如无人本具之本性良知，如帝尧之大仁，虞舜之大巧，夏禹之大功，文王之大德，周公之大才，老子之感应，孔子之忠恕，释迦之能静，耶稣之博爱，穆圣之清真，观音之大慈，世子之喜舍，文殊之大智，普贤之大行，弥陀之平直，观圣之刚正，纯阳之虚明，五目之精中等十方众圣，三世诸佛，一切奥义妙理，无量智慧功德，神通妙用，全是由上帝的性体中流露出来的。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我们所看到的一切，所看不到的一切，全是上帝所变现的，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是与上帝同在的。上帝的灵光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凡是日月星辰，江海井泉，白云彩虹，雨露霜雪，一花一木，一草一蛋，宇宙森罗万象，全在上帝的性海中。无量清虚形容明上帝是无量智慧之根本，无量妙行之本处，无量功德之源头，是真空妙有，虚灵不灭的。至尊至圣世尊崇其位为至尊至贵，至高无上的，敬奉其德是圆融完美无缺的。三界十方，三界是指欲界、色界、无色界。十方指东西南北东南西北东北西南上下，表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无所不在。 X 三界28天图万灵真在说明上帝的圣灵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为万有之本源，万化的真主宰。所以明上帝为一切生灵的大总持，在传统道场亦有尊称为无生老母
或以母字为代表，其意义如同明明上帝，具有形上义与形象义，为万物苍生生命的大本源头。三界十方万灵真在至尊至圣无量心虚言其本体尊崇其位敬奉其德载主其尊用在万灵便不恒用在不无言为范其及形容其大说明其相明明上帝母字与母同音同义，字形与父母字相近。母字的情义一点中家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是阴阳，代表用，体用合一为母。有体无用则至空，有用无体乃直相，即体即用即用即体，体用合一即是佛也。二点点代表无极，点代表真如本心。三点中线拉直透出圈外，表示超乎太极之外，贯乎太极之中。四点母字正转90度，表示先天灵性之母。先天母乃万灵主宰，灵性之母心无形，永久之如来自性。太极字的形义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两点是阴阳，代表用。从代表无极，动生阴阳从直心代表真如本心。太极图各教圣人对老母娘的尊称，一点如叫天上天上帝、明明上帝为皇上帝等，中庸交涉之理，所以是上帝。天命之谓请，诗经小雅明明上帝昭灵下土，大雅上帝灵汝无二耳心。书经汤告为皇上帝，降中于下民，若有恒性。二点佛教大日如来毗卢遮那无生等法华文具会本法身如来名毗卢，此翻译遍一切处。坛经一问品若悟无生顿法，见西方只在刹那。大日经书亦云，梵音毗卢遮那者，是日之别名，即除安片名之意也。同16曰所谓毗卢那者，日也。如世间之日，能除一切暗明，而生长一切万物，成一切众生是也。今法身如来亦复如是，故以为喻也。三点道教无道无极天尊等，道德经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悉了悉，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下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天下万物生于有，有生于无。四点也叫真神耶和华天主天父上帝等。圣经创世纪上帝照自己的形象创造了人。五点回教阿拉真主。乌克兰经卷一奉大人大慈真主之名，六点先天大道无生老母明明上帝无量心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在。真主古兰经，如果你问他们谁创造了天地，
制服了日月，他们必定说真主296亿。如果你问他们谁从云中降下雨水而借雨水使已死的大地复活呢？他们必定说真主2963。真主古兰经，他是真主，是独一的主。112真主是万物所仰赖的。1122他不生，也不被生。1123没有任何物可以与他匹敌。1124真神道，上帝生命在他头，这生命就是人的光，内光是真光，照亮一切生在世上的人。这等人不是从血气生的，不是从情欲生的，也不是从人意生的，乃是从上帝生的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约翰福音1491314耶和华 Yav 耶和华 Yav/Yahweh/ 的称呼，在原文之意义，乃是自有拥有的他，亦即不生不灭诸天之国与神之国，神为诸天之国之上的主宰，母居里天，在诸天之上，为万灵真宰。诸天之国与神之国，宇宙能量，整个宇宙充斥着舞动的能量。除了此舞动的能量，我们的宇宙一无所有。在某个时间点，这些能量分成许多有知觉的能量与无知觉的能量，从而有意分为二，就对立。斯瓦米维达帕若提 Swami Vedabharati 者着火于家约翰一书第4章第13节，神将他的灵赐给我们，从此就知道我们是住在他里面，他也住在我们里面。约翰一书3:24遵守神命令的，就住在神里面，神也住在他里面。我们所以知道神住在我们里面，是因他所赐给我们的圣灵。神的灵住在我们里面何处？约翰一书与约翰福音在文体上颇相似，因此可能是来自于同一个作者。福音书作者约翰，神上帝老母娘的灵住在我们里面。圣经创世纪提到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的情形，创造人时，耶和华神用地上的尘土造人，将生气吹在他鼻孔里，他就成了有灵的活人。创世纪275教阐到佛家所言正法掩藏灵山柳之净瓶主人翁真主人真如等等。儒家所言大学之道三人之行天命等等。道家所言古神葫芦玄牝众妙之门等等。回教所言阿米木亮木米木回回之地等等。基督教言十字架用火施洗窄门等等。对于以上所谈之名词，没有求道的人是无法体悟的，所以说摸得着根的成佛祖。
摸不着根的瞎修行，而道就是万教所要找的根。个根如没有经活佛师尊名师指点，是无法找到的。可见求道的重要。经典印证亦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二佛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只在汝心头。人人有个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正法密传世尊在灵山会上，拈花示众，是时众皆默然，唯迦摄尊者破颜为笑。世尊曰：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复主摩诃迦摄。世尊至多子塔前，命摩诃迦摄分作令座，以僧伽梨为之。遂告曰：吾以正法掩藏，密付于汝，汝当护持。五灯会元卷17佛释迦牟尼佛著僧伽梨比丘31之一。华译为众句11，又称为大一，由9条至25条制成，是作大法会，或是见国家元首重臣时所穿的。正法密传会能及会祖义。三无度世，足以袈裟遮为，不令人见。为说金刚经，至因无所住而生其心，慧能言下大悟一切万法不离自性。遂起祖言和其自性本自清净和其自性本不生灭和其自性本自具足和其自性本无动摇和其自性能生万法组之物本性。谓慧能曰：不是本心，学法无益。若是自本心，见自本性，即名丈夫天人师佛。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If therefore your eye is good, your whole body will be full of light. 马太福音第6章22，眼睛就是身上的灯。你的眼睛若了亮，全身就光明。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3 Enter by the narrow gate, for wide is the gate and broad is the way that leads to destruction, and there are many who go in by it. 你们要进窄门，因为引到灭亡。那门是宽的，路是大的，进去的人也多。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4 Because narrow is the gate and difficult is the way which leads to life, and there are few who find it. 因到永生，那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到的人也少。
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048L 佛家言不走正门，进入四生六道，胎生耳牛马羊狗之类，卵生眼鸡飞禽之类，湿生口鱼虾水族之类，化生以马以蚊虫之类，迷顽公气天神，度其在世投胎为人，任母归根修道，目的在离苦的乐为有任母归根，方能超生了死生，登圣域贤官，永脱苦海。母自垂武，教皇母慈是这恩师，一指点杀身难报，重如山恩似海，实际心怀若不受师指点，怎能脱苦？又怎能了生死？不受好灾，上超祖，下引孙，全凭师力，各应当报大恩。尊师安排皇母10诫，第7诫，五教圣人提出了诚恳的呼吁，一点穆罕默德可兰经文难了死，素拜真师反摇西。2点耶稣基督圣经空是玄真义，赞美诗词作高歌。3点太上老君道德5前卫严谨，素拜公常早归根。4点释迦牟尼真空非空，法非法，如然自在是个5点孔老夫子雄神之化之其旨，定静安律见本源，古人云白藕绿叶红莲花。3角原来是一家3大圣人发庆礼，得了窍妙，回老家务有本末，事有终始，之所先后，则敬道矣。信教不爱修道，但不宜只有信教耽误修道，本末倒置，实在可惜。点老母娘的奥妙道在使逆东郭子问于庄子曰：所谓道，呜呼！在庄子曰：无所不在。东郭子曰：其而后可。庄子曰：在蝼蚁。曰：何其下？也曰：在蹄。百。曰：何其欲？下且曰：在瓦辟。曰：何其欲？甚且曰：在始。逆。东郭子不应。庄子曰：夫子之问也，故不及直。正或之问于间，是履喜也。每下欲况，汝为莫必，无乎陶物。指道若是，大言亦然。周天贤3者，一名同时，其之义也。庄子之备有第22老母娘的心声，3山坡母子礼，乃不得已。皇母训子10诫，1诫亦当初天未分，混沌未判，妙明明无人，我空空一团。9六一元佛子先天同具，无忧愁无烦恼，自在安然。先兄弟先姐妹生来伴，随母来随母去，不离身边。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画彩凤，无量尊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至理纯然，暇无事任遨游。先天妙境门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吃的是仙桃点琼，将玉一穿的是登云鞋，仙衣仙衫，
老母娘的心声。2. 论无极为圣欲至善宝，静静而应通，万化万类根源，自从那骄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万八在气数定天使成就，又在指丑会满地是完全清气，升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降凝为地湖海山川，至凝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极静态及动黄及坤乾老母娘的心声。3. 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一生二二又生三一本散万殊哉，自无入九其奥妙，是神天意难尽言，天即成地即立，万物其北东土，无人焉，缺少女男，那时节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救六子七将凡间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治，凡无奈何为母，我造下且救三山颇红最乐菩萨佛南设一个大仙池，其来洗澡，趁机会先一邪收回礼，天众佛自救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先一邪，可在哪边？老母娘的心声。4. 为娘我悲痛泪源自呼唤耳众等速东奔，莫要在脸，如若是先一邪教与尔等耳，哪个亦不肯在世至凡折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失踪佛子，可引心泉众佛子如吊魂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母？言答3期末，打开普度清烧书清寂性清度佛缘，降道乃为救良善，降劫乃为收恶煞，血泪以于叹子归，须用真心体会老母娘的心声。末节时期，把握经现效圣法前，不畏考验，坚守愿解，共赴龙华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化彩凤，无量尊严在里天极乐之天国里，任意逍遥游玩，随意玩耍，成其青龙，化作彩色凤凰，任意去来，显现无量尊贵与庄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至理纯然理天，无寒暑冷热，总是恰是温度，无拘无束，亦无阴阳之对待，只有纯然一团理气。理天以跳脱一切阴阳对待，故无阴阳寒暑之分别对待，自性至理纯然，通达无碍，故无束无管，暇无事，任遨游先天妙境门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弦，暇无事则任意遨游，观赏先天美妙景致，或下棋娱乐，或弹琴消遣，理天之境无闷倦之事，举凡一切活动皆随心之所至，意之所乐而为之。吃的是仙桃果琼浆玉液，穿的是穿云鞋仙衣仙衫，吃的是仙桃仙果，喝的是琼浆玉液，穿的是仙衣仙鞋。
仙桃果蟠桃之果实，亦称仙桃。蟠桃实洲际东海有山，名杜索山，上有大桃树，盘曲3000里，曰盘木。武帝内传7月7日，西王母将以仙桃4颗与帝，帝时折收其核，欲种之。母曰：此桃3000年一时，终下地薄，种之不生。帝乃止。论无极为圣域至善宝净尽而应通万化万类根源理天是至善宝地，是无极的境界，至圣之疆域。此地至虚至静，感而遂通万物之造化，是一切万物之根源所在。自从那骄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1元12，会子会开天丑会替地寅会生人卯会辰会巳会午会未会申会人灭酉会地灭戌会天灭亥会混沌每会各10800年。1元共129600年。七佛治世，三佛收元，七佛治世南方是爱佛6000年，北方生玉佛4800年，即10800年。卯会东方甲三春佛3720年，西方有长庚佛7080年，即10800年。辰会西北方空谷佛5284年，东南方龙野佛5516年，即10800年。四会东北方祭天佛5800年，伏羲是代理佛500年，即6300年。五会中三佛收元，燃灯古佛青阳旗，掌天盘。莲慈会释迦文佛红阳旗，掌天盘。灵山会弥勒古佛白阳旗，掌天盘。龙华会万八在气数足天使成就，又在指丑会满地是完全子会开天10800年，天成就丑会替地10800年，地完全至为会数尽，至是圆满。母会元灵收回，又会灭地，戌会灭天，亥会重回混沌星气，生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降名为地土海山川清清之气，上升则为天。满天不满者何叹星斗，此为气界所居之处。重浊之气下降则为地，大地为重浊之气所凝结而成，形成了土海山川，此为象界所居之处。至寅会天地交日月合，照会阴阳合阴晕，万类生全子会开天，丑会替地，以完成阴阳二气之分判。寅会之时，天地阴阳之气相交，日月叠相交替，阴阳氤氲而育生万物品类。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极静态及动黄及坤乾，此即是先天妙理开天辟地之本源。无极主静，属理天；太极主动，属气天；黄极主化，属象天。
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一生二二又生三道即是理，理即是道，至虚至灵，万物本源之奥妙运用。道本虚灵，能生一，一能生二，二能生三，三能生万物。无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两仪生三才，三才者天地人，万物因之而生。生化万物图://LCC_LCC_2 意图象棋，生化5万点 JPG 天既成地既立，万物其备，东土里无人焉，缺少女男，天地既成，万物以其备，这就是向天。亦称娑婆世界、堪苦世界、苦海、此岸、东土等等名称，不一而足。这世界被创立之后，尚无人焉，缺少男女，整个世界乏人管理统治。那时桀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9六子期降凡间。由于天地有定数，子会开天，丑会辟地，寅会需要有人降生。时机已至，老母娘亦有无奈之处，才舍下皇母之9六元胎佛子，以其降临凡间，接受种种历练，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至凡，于是老母娘每次差遣援佛子下凡降临东土，每来一次又回去一次，就是不肯留下来治理凡间东土。无奈何为我造下血救三山托洪罪了菩萨佛，身在无可奈何之下，老母娘只好造下血救。在三山托洪罪了原本就是佛菩萨的原胎佛子，设一个大仙池其来洗澡，趁机会先一邪收回礼天。老母娘还设一个大仙池，好让大家一起来洗澡，趁机会将大家的仙衣仙鞋都收回礼天。众佛子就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仙衣鞋，可在哪边？众佛子就醒之后，却见不到老母娘，又不见仙衣仙鞋。为娘我悲痛泪源自呼唤耳众等速东奔，莫要再怜老母娘，因为要与众原胎佛子分离，故而心中感到悲痛而流泪，并且呼唤众佛子速速往东土而去，千万别再留恋于礼天之舒适自在。若是仙衣鞋交与尔等儿，哪个亦不肯再是临凡老母娘？若把仙衣仙鞋交给原胎佛子，则又没有一个肯降临凡间留下来治理世界。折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吃松果子，可饮清泉到了凡间。若天气寒冷，就折些树枝和树叶来遮盖身体，以御寒地冷。若肚子饿了，就取松子果子吃；口渴了，就取清凉泉水喝。
众佛子如吊魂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众佛子听了老母娘如此吩咐，皆如吊失了魂魄一般，悲伤地哀嚎叹息，纷纷问老母娘：我们到什么时候才能回家呢？母言答：3期末打开普渡心烧书心记信心度佛缘。老母娘回答说：等到3期末节大开普渡的时候，老母娘会亲自烧书寄信给大家，并且亲自来度化众缘胎佛子，告一回家之路。家相信书皇母训子师戒以及仙佛圣训都是皇母烧书信度化佛子众生。众儿女心有一悲生大放为母，我且合同赋予。皇元听了老母娘的话语，众缘胎佛子心中有存惊疑，悲伤地放声大哭。老母娘见众佛子如此惊疑悲痛，于是写下了合同给众缘佛子，以作为将来回天之凭证。求道时的合同皆是凭证。自此，我缘佛子东土而奔至世界为男女灾地人焉。从此，皇母之缘胎佛子便向东土奔驰而去，点治理世界，或为男，或为女，并传递人间烟火。母子分各东西，好不难过。自此，我众佛子受尽熬煎子各分东西，令老母娘内心好难过。而众佛子自此以后却受尽无限的折磨与煎熬。唐李白骨风师名利图煎熬，安的咸鱼不。至今时区只算6万年，载美享而在世苦，母心难安。自三山托一别到现在，区只算来已有6万年了。自寅会生人以来，至今未知出，已将近6万年时光。每每想起众佛子在世间受苦受难，皇母内心就难以安舒。一别千古，一别6万多年。今时下运也至为母降道差3佛半末后普渡收圆，现在时运已经到了，为唤回在世间受苦的缘佛子，老母娘降下了大道，指引众生回天之路，并差遣3佛半里末后一着的普渡收圆。3佛燃灯古佛释迦牟尼佛弥勒佛，如何与老母娘同在一任理时修一理，不依人修道，任指真一人一出错，一理是良心2行公了愿，天不能言，地不能语，人能弘道，非道弘人结论。而的敦厚善良造就母的完美圆满，儿的光明坦荡照耀母的灵明清虚，儿的柔和宁静凝聚母的慈悲感应，儿的知足感恩建立母的欢乐喜乐，儿的无私无我辉映母的无边无量，儿的屹立不摇弃入母的永垂不朽本尊与分身关系。On call. 资料来源网址
https://drive.google.com/files/d/0b_fun_1_view_pref=2 and ple=1 and page=1095389950476744830 B3TREASRUAs of Tao 三薄心法主讲者五净妙翻译者 Mr. Jerome William McCarthy Index 目录 Chapter 1 Why are they congratulating me on receiving the Tao? 第一章为什么他们恭喜我求得天道 Chapter 2 What is the Tao? 第二章什么是道 Chapter 3 What are the three treasures? 第三章何谓三宝 Chapter 4 Why do the introducer and the sponsor take an oath at the altar? 第四章为什么引宝要立愿 Chapter 5 Why I should take an oath before receiving the Tao? 第五章为什么要立求道愿 Chapter 6 How to save human beings. 第六章如何求度众生 Chapter 1 Why are they congratulating me on receiving the Tao? Ladies and gentlemen, I would like to extend my heartiest congratulations to you, for this is your most auspicious day. Today you have received the Tao, which is the ultimate aim of existence. All of the Buddhas and saints attained the Tao in the past and, by transcending the limitations of birth and death, had become immortal. That which you have received today is the same Tao. Formerly, one who intended to receive the Tao had to abandon worldly possessions and enjoyments. If he was a king, he had to abandon his kingdom. If he was a high official, he had to resign his high position, leave his family and go to the remote mountains to seek a master who would transmit the Tao to him. After much suffering he would gradually perfect his conduct, purify his mind and heart and perform many good deeds. For his sincerity, God would send Buddha to transmit the Tao to him. Under such conditions a person able to succeed was hard to find. During that period the Tao was secretly transmitted from one patriarch to another. 第一章为什么他们恭喜我求得天道？各位先生太太小姐，首先让我衷心的恭喜你们，因为今天是你们大喜的日子。今天你们得了道，道是至宝，道超出了一切。每一位古圣先贤佛祖皆于古代求得天道，故他们能超出生死之界限而永存。今天你们所得的道即同他们其实所得的道一样。在古时，人要得道必须弃他在世界上所拥有之一切与享受。假如他是一位皇帝，也必须弃他的江山；假如他是一位大，他必须舍弃他的爵，离开家人，入深山寻访能够指点他途径，传授大道给他的名师。在他经历了千辛万苦之后，同时已将凡心修炼成佛心，
并以达至圆满之行为，以及做了许多善事，在他至诚之下，终于感动上天之心，派仙佛来指点，传授大道给他。在如此之情况下，成功者非常稀少。在那时，道是由一代祖师秘传给下一代祖师。Today we need not go to the remote mountains in order to cultivate ourselves. We may find the means to do so in our own environment. Therefore we must take full advantage of our fortunate circumstances because we are in close proximity to the Tao. Why is the Tao so accessible to us at this time? It is because mankind is facing great calamities which signal the destruction of the human race. What is the cause of these calamities in this modern age? Most people blindly worship technical science and neglect spiritual harmony. They believe that the power of mankind can surpass nature and that science is almighty and can solve all human problems. It would seem as though conscience or soul are only religious terms and have no real existence. Most people do not recognize their true selves, which are indestructible and immortal. Actually, the true self is the master of the mortal body. Today most people have lost their consciences, harming others in order to benefit themselves. Those evils which human beings are now committing will cause great disasters, the likes of which had never been witnessed before. This will be the final calamity in which the human race, the immortals of space, and the ghosts in hell will all be destroyed. 然而现在我们不需要到深山去，而我们一默修行。何以我们能如此容易就得到这事？因为时代不同了。现在人类面对劫难之来临，末劫就要来到，末劫将会毁灭全人类。劫难是怎样造成的？原因是在此新世纪，多数的人们共盲目崇拜科学，而不注重心灵的完善。他们相信人类的力量能超出大自然，科学是高于一切，科学是万能，科学能解一切人类之问题。而良心、灵性仅是宗教之名词，它永不能实现。人们不认识真理，真理是我们之良心、道心、真我本体，它不灭，万物长存。它是主持我一生之主人翁。如今世上的众生，大多数失去了真正的良心，他们造一切之罪恶，因此造成了空前绝后之浩劫。我们称它为末劫。在此浩劫中，不仅全世界的众生，同时起天的大仙、地府的鬼魂都要受劫灭。However, God, of whose essence we are created, is merciful and compassionate and does not desire that the good people be destroyed along with the evil ones. So God has provided that the Tao be disseminated among mankind and has sent the great teachers, Buddha Shikung and Bodhisattva Yue.
to rescue the three kinds of beings, the immortals of space, human beings, and the ghosts in hell, so that they may return to heaven together. Buddha Shikha and Bodhisattva Yu, we are under the command of God and are responsible for transmitting the Tao to the three kinds of beings. Their duty is to manage the work called the last salvation. This salvation is formless and soundless, and the transmission is performed without preaching. It directly points out the original nature, conscience or soul of mankind, in order that people may realize their true nature and thereby become enlightened. 然而，是我们灵性的至高无上之母亲上帝，是非常的慈悲，一不忍善恶俱焚。因此降下真道，并派名师济公活佛与月慧菩萨降世，挽救三曹弃天之大仙，世界的众生，地府的鬼魂同返天堂。我们师尊师母二位老大人奉老母的命令，真传真守，普渡三曹。他们的责任是办理末后一收圆大事，不立文字，教外别传，直指人心，直指人人固有之良心。灵性使人们见自性而成佛。When the last calamity arrives, nothing can save mankind except the true way, which is the Tao sent from God. That is why the Tao is widely propagated today to save good people. Ancient people first cultivated themselves and then received the Tao. But today we receive the Tao first and then cultivate ourselves. Therefore, after we have received the Tao, we have to seriously cultivate ourselves. Then we shall automatically be safe from danger, escape from calamities, avoid reincarnation and become saints and Buddhas. 当末劫临头时，没有任何其他方法可以解救众生，除了上帝所降下的唯一之道。因此现在大道普渡善男信女，古人是先修后的，先修道然后才得道，现在我们是先的后修。因此得道以后，我们要真正修道，将来自然能逢凶化吉，躲劫彼难，超生了死，成圣成佛。Although it is easier for modern people to receive the Tao than it was for past generations, the ability to receive the Tao also depends on each person's condition and background. Today you receive the Tao because you had an affinity with our temple and you and your ancestors have performed many virtuous acts. Possibly you were cultivated in a religion in your previous lives. These conditions allow you to have an affinity for the Tao. Without this affinity you would never receive it. 虽然今人比古人更易得道，然而亦是各凭各之，根基缘分。今天你们得道皆因与佛有缘，前世有行善积德，祖先有德，也许前世有修过五大宗教或其他宗教，因此使你们今天有缘得道，否则将永不能得到。
Chapter 2 What is the Tao? Ladies and gentlemen, you have received the Tao today, but what did you actually receive? What is the Tao? The Tao is the source of everything. Tao is the creator and master of the universe. Tao is God, the supreme power. Before the earth and sky existed, before the creation of the universe, the Tao existed. After the universe is annihilated and nothing remains, the Tao will continue to exist and to create and control a new universe. The Tao is limitless, invisible and formless. It cannot be seen, heard, smelled or touched and is beyond the power of human comprehension. Tao activates everything, yet we cannot see its action. It works without effort, yet nothing left undone. Man usually calls it nature. Nothing can exist without the Tao because everything depends on it. Tao is God and our soul issues from God's essence. We are God's children. 第2章蛇魔是道，各位今天已经得到究竟的是蛇魔，蛇魔是道，道是天地人万物之母，道是宇宙之本源，创造者亦即主宰者。道上帝，道至尊至贵之神。当天地还未生之前，一切都未有之前，道已先存在的。当天地毁灭后，道不毁灭，道能再生天地人万物。天地人万物生成了，道其中主宰。道非常奥妙，道无形无相，视而不见，听而不闻，不可嗅，不可捉摸。道超出了人们的想象力而不思议，亦不可言说，一切皆是道所为。然而我见不到道的动作，道是无为而为的，然一切莫不是道所为。人们常称它为自然。假若无道，任何一物不能存在，因为一切都依靠道而的存。道上帝，我们之灵性是上帝所赐，我们是上帝之儿女，上帝是我们之天。When we speak of the creator of the universe, we call it Tao. When we speak of the ruler of everything, we call it natural law. When we speak of the animating and controlling principle of our being, we call it soul or conscience. When we speak of the creator of our soul, we refer to the Heavenly Mother. In Chinese she is called Lao Mu. All left the above are one and the same. 当我们从它作为宇宙之本源而言，称它为道；在它作为一切之主宰而言，我们称它为理。当它在我们体内，使我们生存并支配肉体时，我们称它为灵性或良心，因为它赋予我们本性。我们称它为老，这些名称虽异而其意相同，皆指同一物而言。Now, what you have actually received is the Tao. Tao is everybody's true self. Today you have been initiated by the teacher and the door of your mind has been opened. Now you are able to understand that the body is not your true self.
The body is controlled by the Tao within you. 现在你们的就是道，道是每一个人的真我。今天你们译的名师指点开了心窍，现在你认识了肉体并非真正的你，而灵性才是真正的你，那位无形无相的。然而在支配你的身体的灵性，才是真正的你自己。While you are alive, your soul dwells within your body. As soon as the soul leaves your body, you are dead. Your soul is from God, but your physical body is from your parents. You already had the Tao within you yet did not realize it. Therefore, you have had to search for it and had now been fortunate enough to find a teacher who was able to transmit it to you. Previously you believed that the physical body was your true self and behaved accordingly. You were selfish, committing misdeeds, acts of violence, and overindulging in physical pleasures. This condition repeatedly led you into a reincarnation and endless sufferings. Now you understand that your true self is not your physical body but only use the body as a vehicle. You are not limited to this physical body. You are boundless. You are the master of the universe because you have God's essence within you. You are full of mercy and love because you share of God's spirit. Most people today have forgotten all these spiritual characteristics and do not know who they really are. Today you are regaining your conscience, your true self. 每个人活时，灵性在他体内，若灵性已离开，他立刻就死亡。灵性附于天，而肉体由父母而来。因此，事实上我们已有道在身上，为何还要再寻求它，还要有点传师来传授？原因是我们已不认识它了。我们以为肉体真我，而不知它原是假，因此我们变得自私，做了许多错事与罪恶。为了使此色身享受如此，使我们坠入轮回中，遭受无边痛苦。我们不知真正的我乃是灵性，而我们已不是仅限于此肉身。我们是无限的广大，我们是宇宙之主宰，因我们的灵性与老是一体。我们的本性充满了慈悲与爱心，因我们是老之分灵。然而现在人们都失去了这些品性，亦不知他究竟是谁。今天我们得到是的回真我良心。Chapter 3 What are the three treasures? Today you have received the three treasures. A. The heavenly portal. B. The divine mantra. C. The symbolic seal. A. The first treasure, the heavenly portal. The point where the teacher placed his finger upon your face during the ceremony is called the heavenly portal. It is the abode of your true self and can be described in different ways, such as 1. Original nature. This is the true self, soul, or conscience which is eternal and indestructible. 2. The portal of birth and death. The heavenly portal is the door by which our original nature enters and leaves our body.
Confucius asked, "Who can leave the house without using the door? Why do people not follow this way?" 3. The way to heaven. A Buddhist sutra says, "Heaven is 108,000 miles away." These words are the metaphor, which actually means that it was not easy to become enlightened because the true teacher was difficult to find and the Tao was not yet widely propagated. Without the proper understanding of the Tao, heaven seems very far away, but with a real understanding of the Tao, heaven is very near. Today your teacher has pointed out the way for you and you may now ascend to heaven with one step. 第3章，何谓三宝经天？你们所得之至宝，亦可称为三宝。一玄观，二口诀，三合同。第一宝玄观，玄观玄妙莫测之门。玄观点传师向你们指点之处，它有许多名称，一点本性，此是我本来固有的真我灵性良心，它是不毁不灭的，它永远存在。二点生死之门户，玄观是灵性出入身体之门户。孔子曰：谁能出不由户？何莫由思道也。三点通天。大陆佛经云：西天108000里，此是譬喻，亦成佛是不易之事，因为名师难访，大道还未普传。然而名师经已指点明路，你一步登天。4点 The main entrance. The heavenly portal is the main entrance. It is situated at the center and not to the left or right, above or below. This entrance was locked after your imperishable spirit entered the body at birth. If the heavenly portal is not unlocked by your teacher, your true self is not able to leave the body by the main entrance at the time of death. Instead, it will have to leave by one of the side gates: A. The eyes, B. The ears, C. The mouth, D. The nose, E. The navel, F. The vertex. If your spirit leaves from the ears, it is reborn as a viviparous animal, such as a horse, pig, cow, sheep, etc. B. Eyes. It is reborn as an oviparous bird. C. Mouth. It is reborn as a creature of the water, such as a fish, a lobster, etc. D. Nose. It is reborn as an insect, such as a fly, a moth, a bee, etc. E. Navel. It is reborn as an ordinary person. F. Vertex. It is reborn as a wealthy and powerful person. 4. 正门。玄观是正门，它正好位于当中，不偏向左也不偏向右，不在上也不在下。当灵性投入身体后，此门关闭了。假如我们不遇名师指开玄关，临终时我们的灵性将无正门可出离身体，它只能由其他旁门出去，眼耳口鼻肚脐顶门。如果灵性走旁门，亦由耳而出者，来生当为胎生之动物，如马、猪、牛、羊之类；二由眼而出者，来生当为卵生之动物，如飞鸟之类；三由口而出者，来生当为湿生之动物，如鱼、虾之类；四由鼻而出者，来生
当为化生之动物，如苍蝇、蜜蜂之类。5有肚脐而出者，来生当为平庸之人。6有丙门而出者，来生当为富贵之人。上述之路乃生死轮回之路，不能脱出生死之苦。点传师点开玄关正门，这是通天之路，我们不必再走4门，不必再坠入轮回受苦。但是我们必须要真修，否则玄关虽开，我们的灵性仍不能返天，因我们还是充满罪恶。灵性为罪恶所是不能自由从正门而出的。5点 In the Bible, Matthew 13:11, John said to his disciples, I baptize you with water to show that you have repented, but that one who will come after me will baptize you with the Holy Spirit and fire. The Tao is transmitted to you in the temple of God through God's sanction and commandment. The holy lamp on the altar symbolizes God. In the transmittal ritual, the teacher uses the incense to lead a line of fire from the holy lamp to your heavenly portal. Then, using his finger, he connects God's spirit with your spirit so that they flow together as one, thereby enlightening you with God's Spirit. This is the actual fulfillment of John's prophecy. 5. 圣经上记载，约翰对他的门徒说，我用水给你们施洗，表明你们已悔改。然而在我之后的将用圣灵与火给你们施洗。请记忆，你们是在上帝的宫殿里得到，因为我们有上帝的天命。那盏佛灯代表上帝老。在点道之仪式中，你们已见到点传师以香柱从佛灯引来一条经指向你们的玄关，然后借点传师的手指点在你们的玄关之时，上帝一滴的圣灵已点开了你们的心窍，照破了黑暗。现在你们可见到约翰之预言已经实现在你们身上。6点 Sakyamuni Buddha said, I have the great Dharma which is hidden in the eyes. This indicates the location of the heavenly portal. 6. 释迦牟尼佛云无有正法掩藏此语，暗示玄关之地。 Read the second treasure, the divine mantra 1. You have now been given the divine mantra. It is very important to remember it as it will save your life. It is only to be used in extremely dangerous situations. This mantra acts as a powerful spiritual distress signal to the divine forces, much like an SOS transmitted by radio waves. It is to be projected mentally and silently with great concentration, while at the same time focusing the eyes on the heavenly portal and holding the symbolic seal with the hands. Powerful aid will immediately be sent to you in order to rescue you from danger. If you sincerely cultivate yourself, you will always remain under the refuge of Buddha. 第二宝口诀：心经或五字真经。
一刚才传授口诀给你们，还记得吗？请再说一遍。当性命危险时，你才用此宝，将真经默念口中，手抱合同，你将可被仙佛救护，脱离危险。不过要注意，此口诀仅能于性命危急之时方可运用。假若我们真诚修道，当然我们将受仙佛之庇佑。2点 The divine mantra which connects your true self with God. This mantra is without form, sound or color and is the essence of Tao, the underlying and ultimate principle of the universe. This mantra unites your being with that of the Tao, forming a powerful bond. Every great religion indicates this potential unity, but they do not fully understand how to implement and effect it. You now have this knowledge and are familiar with its application. 2心经，口传心受由声音而达入无声因果之真心，由千经万点而达入真经真点。心经心法真空也，真我本性也。3点 The true teaching is transmitted from mind to mind. The true self, the I, the spirit, the mind all indicate the true center of man or his real essence and original indestructible nature, which is identical with Tao. The human being is a microcosm, sharing all the attributes of the macrocosm. Since he is essentially divine, man only needs to understand the nature of reality and align himself with it. The more pure and refined his nature, the more conscious he becomes of his relationship with the Tao. When he realizes that he is one with the Tao, he has become fully enlightened. 3以心传心口传心手，以老之心传于众生之真心，此者老的分灵之心也。C. The third treasure, the symbolic seal 1. In Chinese, Pa means to combine and Tun means all together. The symbolic seal, which is formed by the two hands joined together, is the golden seal, which is formed by the two hands joined together, is the golden seal which unites us with God. It is like a contract or mutual agreement, which is the actual meaning of Hatun between you and your Heavenly Mother. It acts as a signal, password, or passport. It is a spiritual instrument of identification, as well as symbol with many ramifications. 2. When you hold the symbolic seal, you are united with God. 3. The left hand is good, so it is placed on the outside, covering the right hand. The right hand is often used for evil purposes, such as beating and killing. The right hand is placed on the inside because of its evil propensities and is shielded by the left hand. Together the hands hold the word child, which is formed by the two thumbs in proximity, symbolizing the Chinese word hai, which means child. This hand symbol acts as a direct signal to God. It serves to mobilize heavenly protection and causes the user to escape from any impending calamity. 4.
Let us quote some words from the Bible. Matthew 19:13-15. Some people brought children to Jesus for him to place his hands on and to pray for them, but the disciples scolded the people. Jesus said, "Let the children come to me and do not stop them, because the kingdom of heaven belongs to them." He placed his hands on them and then went away. This event illustrates the power and significance of the symbolic seal. At that time Jesus placed his hands on the children's heads and explained that this is the way to God's kingdom. Today we hold the child symbol and realize that we are the children of God and are willing to return to God's presence. 3. 第三报合同一点合同之意和是合成一体，同是相同。合同象征老赐予我们的经印，表示我们已归根认。我们守抱合同，表示我们要与老合成一体，同老一样，是说与老和灵永不再分开。2点合同，同合，抱起合同，能闭眼罗。3点左手属善当在外，右手属恶居内边。子亥相掐怀中抱，能托九大节观。4点现在让我们引用圣经之语句，有一些人带孩子们到耶稣跟前，求耶稣为他们按手祝福，但是使徒们责备那些人。耶稣说，让孩子们到我这里来，不要阻止他们，因为上帝的国是属于如此的人。耶稣为他们按手祝福，然后离开。从这件事，我们可以了解，它是对合同之一种预言。在那时，耶稣把手按在孩子头上，并说：“须如此，方能返回天国。”如今我们守抱子海觉，并觉悟我们是上帝的儿女，且愿意回返上帝身边。Chapter 4 Why do the introducer and the sponsor take an oath at the altar before you receive the vow from your teacher? 2 persons take an oath at the altar, one as your introducer and one as your sponsor. Without these 2 persons, the vow will not be transmitted to you. The introducer vouches for your character and guarantees your good conduct. The sponsor guarantees that the vow is the true path and that the teachings are genuine. A vow is also taken to guarantee that any money which you may donate to the temple will only be used for the printing of books and other such noble purposes. 第4章，为什么银宝要立愿在典诗还未传到给你之前，有2个人做你的银宝师先立愿，引保你求道，否则典传师不可传道给你。这2人保证你是好人，并发誓他们是引你入正道，并非左道旁门或邪教。他们并非狂哄你的钱财，否则他们愿受天雷诛。你奉献的功德金是来建佛堂、引善书，任何人也不能把它用在私人用途上，
Chapter 5 Why I should take an oath before receiving the Tao. Before anyone receives the Tao, he has to take a vow which states that he will faithfully adhere to the principles of Tao and will not reveal the secret teachings of the three treasures to anybody. 第5章为什么要力求道？愿每个人在未求道前，必须先立愿，表白他将诚心报道及不泄露天机三宝给任何人。Chapter 6 How to Save Human Beings. Now you have received the Tao, which is ineffable, sacred and sublime. You have just been saved by someone, so now you should try your best to spread these exalted teachings to your fellow human beings and urge your family, friends and acquaintances to receive the Tao. This is of great merit for you because you are not only saving someone's physical body from disaster, but you are also saving his true self from the sufferings of reincarnation. Also you not only save that one person because, if he cultivates himself properly, he can also save 7 generations of his offspring by his virtue. How great is your merit! 第6章如何救度众生。如今你已得了大道至宝，你已被人救度，你也应该去救度别人。所以请你尽量的度你家人、亲戚、朋友求道，让他们亦得蒙上天之恩典，此乃你莫大之功德。因为你不仅救了他的灵性脱离轮回之苦，并且救他的色身脱离劫难，同时你不仅是救了一人，假若他真修，他将能以他的功德来超拔9玄7祖。你的功德何其大呀！来读本文，超越上经，前元先离经，初九占良不扬，九二欠良在前，离见在前，九三关注将日天前，切切了无救，九四血液在因无救，九五灰凉在天，离见在前，上九抗凉优惠，上九见滚凉不朽食，团圆在在天元，万物自是乃通天，分行有时，天无地行，在灵上是若为实行，实行力量以如天，天道变化各种性命，和合太和乃离经。小出事物万国含量，相活天行变，君子以自强，不是善良不扬，扬在下也，欠良在前，即是土也，将之轻前，欢合得也，血液在焉，心不救也。灰凉在天，在人可呀，抗凉优惠，行不可救呀，永救
天地不可为守也。文言话，原者先一种也，先者三一合也，理者二一合也，先者四一干也。君子批人，足以中人；xã會足以合理；禮物足以合義；經過足以善事。君子行處事別者，國話田園興地經，何久善良不用，何為也？是話良德利恩者也，不要何事，不行何名，問事不問，不見事理不問，不要行事，要即為之，他何其不可發，善良也。有字或善良在人，利見在人，何為也？是話良德利性中者也，用言之行，用行之行，含下准之行，先世利不法，结托利化。一話善良在人，利見在人，君德也。第三話君子將日傾田，切略地不丟，何為也？是話君子盡的事業，良心所以盡的也，修福的之行，所以故業也。知可有機也，知將知可有正義也。是個故上為利不驕，在下為利不憂，各天天有的是利去，誰為無救應？在家無形，不為也，是話上下不相，非為下也；進退不行，非利君也。君子盡的事業，欲的事也，過無咎。驕傲或非良在天，利見在人，何為也？是話當相相應，當其相求，水就是火就是坤將良，康將好，聖人作利，萬不作。任何天下傾上，任何地下傾下，皆各種其利也。相救或抗良優惠，何為也？是話為利不為，非利不明，先人在下為利不負，是以當利優惠也。善良的用下也，善良在點是下也。相的傾田相處也，學約在焉是去也。虧良在天相比也，抗良優惠強之計也。天管永久，天下之也。善良的用之漸重，善良在點，天下文明。相的傾田無時改行，學約在焉，天德難結。虧良在天，難為何天德？抗良優惠，無時改革。天管永久，乃見天節。天管者，是利興者也；利經者，
性情也，天师灵异，历历天下，不言所离，在于在。在前后，光见中正，天水清也，良牙发挥，当通情也，虚性日良，依无天，分行无事，天下平也。观主以成德为行，亦可见之行也，天之为言也。论理理行，听理理行，是以君主不用也。君主合以自治，论以编制，宽以固制，言以行制，亦话天良在田，利见在人，君德也。天三阳光理不彰，上不在天，下不在田，各天田应的是一天，随为无救应，就是阳光理不彰，上不在天，下不在田，上不在人，各歇字者，理字者，各无救。苦在人下，无天地合其德，无日果合其名，无事时合其事，无归行合其必相。先天理天为，后天理后天时，天天为，理后有人好，后有归行好，后之为言也。依正理不必退，依准理不必动，依德理不必上，依性人好，依进退尊王，理不是基正下，依性人好。君主悠昂，先礼何地？此理虽然之变，方德上顶，安正见，穿滑自在坤元，万物不相，乃顺成天。安好拜物，即刻不僵。含行降大，天不含香，天马地雷，天地无疆，有顺理将，观主有行，天地失德，何顺必祥？虽然必定，乃有类行，方福上顶。乃将有情，安静世界，应得无疆。相话地势宽，观主以何德在物？除了衣裳见兵时，相话衣裳见兵，因是营也。顺地基的地见兵也。六字是康大，不是无不利。相话六字之中第一康也，不是无不利。讲也。六三含将可将铁将昂数，无形有将。相话含将可将以时法也。铁将
完结，相活方向完结，文在中也，上了两线有也，基血现行，相活两线有也，基道中也，用了利用性相活，用了应性以在中也，文人话。宽自有理光也光，自经理直康，何必自理忧伤？含万物理化光，坤道之顺和，先天理事行，一生之家必有无情，一生之家必有无用。行气之君，助气之父，非一表一色之故，其所由来者相异，有变之不可变也，亦或理当更变之，盖然顺也。一机正也，方机义也，君子敬以一类。义以行为，敬义律理直不高，是康大一些无不离，亦不离是所行也。因随有理行事，以将往事复感行也。邪道也，邪道也，心道也。邪道不行，理大有将也。天地变化可不换，天地变，天人运一化，发扬无咎无恶，盖然之也。君子行中同理，性为固体，理在其中，理常有事之，法有事业，理之之也。因义有言必正，分之险有无言也。各清凉言，有利利之人也。各清黑言，非行行者，偏道之责也。偏贤之地行。山河相中在先清，礼物之上观迎，天可特满，离见何理不灵。相话，魂为本，君子以敬人，何久宽还，离国经，离见何。相话。随团环，其行正也；以贵下贱，在节礼也。略字真如真如，行马般如，非可分割，如此正不如，一年乃如。相话，略字自然成功也。一年乃如欢祥也。六三，这个无故一日不认中，君子之不如下王令。相话，这个无故以将前也，君子下至王令中也。若是行马般如。有分道，安结无不离，相话有理二灵也。有闹天地歌，小经结，在
形象，生活本质个是理工业，上了乘马班族，接下连如，生活接下连如，科科中央。三分王。帮忙叫我，他对他再三上，不接不可，离经传话，王山下有险，险离子，王乡，一乡乡是江也，帮我叫帮忙叫我。是应也，初四课以讲正也，再三道不接不可，作王也，王以养性性光也，上话三中出战，王君子以个性欲变，除了发王利用行人。用法即可以安定，生活利用行人以进化也，就是包容者、立户者、自客家、生活自客家、防止者也。3. 利用妇女见政府不要讲。无有理，生活不用妇女行不顺也，若是困忙的，生活困忙之理，若还是也，若我当忙嘅，生活当忙之家，顺意顺也，上久即忙不离无靠，离无靠。生活利用顾客上下水呀。
听呀，骄傲自我就是经典，生活就是经典，以良情呀，上了入有些有不足之缺，三人来经济相见，生活不足之缺来经济相见。谁不当为理在是呀？先推想，想以后是。出两个相相，理见大人，不留下大川，川话上江下险，险离间，上一户是出两个，讲来的不讲呀，相不可行呀。理见大人，相相行呀，不理下大川，日有烟呀，相话天有水对行，相君子以作事无事，错了不应所事，孝有言相结，相话不应所事。相不可表呀，虽小有言是变灵呀，就是不可相，虽离多，其一人三不可无性，相话不可相，归波传呀，诸下相相，欢喜集呀，若三是旧德。相结相结，是相安师不行，相话是旧德，相结呀，就是不可相学结灵，无安相结，相话学结灵，无安相不是呀，骄傲相关结，相话相关结，以良情呀，上九设是宽大，相表三体是相话，以相修好，也不足敬呀。
叫两字失事，下字有时正向，向话两字失事以中行也，下字有时事不同也，上了大官有名，开国成家，小人不用，上话大官有名，以正讲也，小人不用，必乱当也。水地地。阴间无叫，这边风来何互相传话，是吉也，是虎也，他顺祥也。元是元，阴间无叫，以公中也。这边风来上下应也，何互相是得祥也。上话地上有水，是先王以前万国千诸侯，错了有夫，是之无救，有夫应好，将来有他结，上话是之错了有他结也，若之是之做类千结。上话必之做类不做实也，若三必之非人，上话必之非人不也相好，若四为必之先结，上话为必有贤，以将相也，有貌。天子王用三区，失前情，一人不改，也上话显必之节，为正将也。夏日出生，失前情也，一人不改，相思中也。上了，是之无受香，上话。是之无受，无法中也。无叫上话因
在也，关注正向应所宜也。天定女，女好比不得人香，看话女有女讲也，一日用好强是以女好比不得人香，光表情女对为理不求光明也。相话上天下定女，君主以正上下成理事，托九少女望不救，相话少女之昂，或相关也。就是你的谈谈有人情节，相话有人情节，两不得乱也。13了良师，特良女，女好比不人香，女人为有大根，相话了良师不叫伊有灵也。特良女不叫伊无形也，一人之相为不当也，女人为有大根是讲也。就是你好比谢谢相结，相话谢谢相结是行也，有那乖女听的，相话乖女听的为正当也，相救是你可想第三关节，相话关节。在上在有情也，天台。带来热香，番话太小昂带来热香，这是天地高的难不通也，上下高的机智懂也，内阳的归阴，内奸的归顺，内君主的归小人，君主得中。小人的小也，相话天的高台，可以改成天的之德，分享天的之理，以德有良，可救我妈如一直对清洁，相话我妈清洁自在归也，至于高峰用冰河。一下为新郎一上有光景，相话开腔一上有光景，以共大也。13女情不偷，女昂不好，三经不救，不识之夫，无事就好。相话女昂不好，天地是也。若是天天不负一之灵，不改一夫，相话偏偏不负改事实也，不改一夫相天管也，两貌对于归门。依据管家，相话依据管家，相依相管也，相了。相好无行，不良是一色良相的，相话相好无行是变关也。
话譬如非人，不如君子将财往下来，一是天地不高，你万物不通也；上下不高，你天下不邦也。雷阴的瓜阳，雷流的归光，雷小人的归君子，小人得表，君子得小呀。上话天地不高，譬君子以前的自然，不可言喻的错了。话毛主以的对天色天，上话话毛天色自在风呀。若以高贤小人者，大人譬兄。上话大人譬兄，不乱共也。若三包修，上话包修为不当也。就是有量无救，有理智。上话有量无救，自行也。有老有譬大人者，地亡，体有报生。上话大人之格为正常也。上九天地天地可喜。上话地将一天何车表也。天会放言，放言无呀天，你这大川，你君子将，川话放言有的为，一将的应好钱话。当然，话放人有呀天，一个大川天行呀。人民已经用尽的应，君子敬呀，以君子为连通天下之志。上话天无会当然，君子以为作辩论。可救当然无人无救，上话不闻当然有谁救呀？若是当然无当然，上话当然无当然得呀。有三学良无望，心的个量三者不相。上话学良无望，直讲呀。三者不相，安行呀。就是心的阳和铁刚结。上话心的阳与和铁呀，之结结困的关节呀。因那当然先和得的好家，在先铁相互。上话当然之身以相识呀，大师相互两相贴呀，上九当然无高不会，上话当然无高自理的呀。天大有，大有观天看呀，大有有的尊位，大表之上下阳之下，大有积极共建，离本领任何天地实行，是以观天。上话会在天上，大有
君子以恶扬善，顺天受命。初九，無教害，非救，三則無救，相或大有。初九，無教害也，有義大孤以在，有有往無救，相或大孤以在，即將不敗也。第三，公用相有天主，小人不缺。相話公用相有天主，小人害也。第四，會之旁無救，相話會之旁無救，明辨實也。兩五，夸夫教主，為儒者，相話夸夫教主，善意發之也。為儒之見，義理無比也。上九，諸天有時，皆無不利，相話大有相結，諸天有也。第三天，天君主有將傳話，天道下地的光明，地道地理象形，天道開揚的一天，地道見揚的流天，歸神海洋的福天，人道惡揚的好天，天尊的光，地理不可度，君主之將也。相話地中有三天，君主以所得一半，情不變時，除了天君主用血大寬結。相話天君主第一主諾，若之明天正結，相話明天正結，相先之也。第三，無天君主有將結，相話無天君主萬民福也。若是無不利回天，相話無不利回天，不為節也。良貌不符於之人，利用侵化無不利，相話利用侵化情不合也。相了明天利用形式情一個，相話明天之利節也，可用形式情一個也。對的李建和相思幻話光陽的自行順一動順一動可天地不濟，離行建和相思後，天地一順動，可日我不可離事時不貼，聖人一順動，一生發天理聯合，無盡是義大義在，相話累出地魂夫。天王以國家降正，溫正之上帝，以培多特，除了
了莲雾香，香外好了莲雾即将香也，六日该有些不相知见色，香外不相知见色已变成也，六三气有会，脾有会，香外气有会，胃不动也，有事有有才有病，不宜变啊心，香外有才有病，是大行也，让我先食行不死，香外让我先食成功也，行不死将利亡也，上了名有行有如无救，香外名有在上何可想也。见水水，水原香离香无救，看话水往来离下游，往后一水在香香无救，你天下随时之意在意在，上话一中有雷水，君子以相会日宴相，可久官有如天劫，出门道有功，相话官有如相成食也，出门道有功不食也，若是下小子是丈夫，相话下小子不欠有也，六三下丈夫是小子，虽有就是离故乡，相话下丈夫是下下也，就是虽有下相乡，有夫在道，以灵可救，相话虽有下是乡也，有夫在道，灵光也，然后夫有家境，相话夫有家境，文正中也，上了夫下事，乃将以之，往用向有第三，相话夫下事上中也。
干要之果，一中道也。求三，干父之果，逍有会，无大求。上话干父之果，小无求也。六四，如父之果，往见灵。上话如父之果，往未必也。六五，干父之果，用有。上话干父用有，成以德也。上九，不服王侯，各享其福。上话不服王侯，是可接也。一年，年关乡离乡，是有百花幽香，传话年光见离中，一日顺光中离应，大乡以前，天一道也，是有百花幽香，小不久也。上话一双有德廉，君子以教事无强，用好人无强，初九含廉正家。上话含廉正家，自行正也。九二含廉家无不利，上话含廉家无不利，利顺良也。六三，甘霖无有利，自有志无求。上话甘霖为不动也，自有志求不动也。六四，自然无求。上话自然无求为动也。六五，自然大君之义也。上话大君之义成相之为也。上六，敦廉家无求。上话敦廉之家是在对也。有夫用药，传话在官在相，顺利顺，相敬以观天下。官管理不全，有夫用药，下官理化也。观天之心德。李主席不贴，正言以心德说教于天下福义，上话方向地上，观先王以心方官民说教，过了当官小人无救，君主令，上话错了当官小人得也。六字归官理如正，上话归官如正亦可笑也。六三，官我相进退，上话官我相进退，未失得也。六四，万国之光，利用兵有王，上话万国之光。上宾也，九五，官我相，君主无救，上话
关我先关明也，上九关之先，君子无咎，上活关之先，是利平也。归类四卡。四卡先利用噶，传话一中一物话四卡利先，公有分放利良，对变合利相。有即将理想想，谁不当为利用得也？相话对正色卡，先昂一边发热化，可叫孤教别子不叫，相话孤教别子不行也，若是社会别子不叫。相话对夫别别成功也，若三四略着无多，少年无救，相话无多为不当也，就是世间事，一件事二间经结，相话二间经结二讲也，若么世间着。一行经经历无救，相话经历无救必当也。上九恶道本理相，相话恶道本理通不明也。
相话历史讲为理也，水库分布相无有也。两我只有求完，作别渐渐面相见。相话两我之间有事也，长久别之无求。相话别之无求，相得也。宽话作也，有进讲也，不离有往，小人相也，顺利自治，官相也，君子相小事平息，天行也，相话三户有地，相依河下安贴。错了不同意着列清香，相话不同意着依列下也，若是不同意见列清香，相话不同意见离有有也，若三不是无救。相话不是无救，是上下也。若是不同意互相，相话不同意互出见在也。若我关乎以将人听，无不利；相话以将人听，将无有也。长久。学者不是君子必有，小人不如。相话君子必有，人所在也；小人不如，将不可用也。对哈，哈将出的无是，变来无救，欢学记得，出的来哈，理有昂，关话学将，讲欢，讲理以分享，是以出的无尽。原来无救，欢学记得，出的来学，天行也，理有昂，讲中也，学几件天地之心好，相话雷在地中学，先昂以自日以观，相路不行，何不先行？初九不安学，无智慧关键，相话不安自学，以修心也。若是修学见，相话修学之见，以下人也。若三变学令无救，相话变学之令义无救也。若是相行独学，相话相行独学，以相得也。若我顿学无会，相话顿学无会，相依自克也。上了
大学乡有在省，用形式将有代代，以及国军乡只有10年不缺证。乡话大学之乡换军的呀。天雷无望，无望关天地将，机会将有想，不必有昂。盼望无望讲自归来，你为主有对，当离间，讲中自应，大兴以前，天之明也，机会将有想，不必有昂，无望之昂何之意？天命不由行于在，相话天下雷响，不有无望先昂以莫对时欲万物，初九无望昂家，相话无望之昂必之也，六字不惊吓，不自有。这理有昂，相话不惊吓，离乎也。六三无望之灾，石起之流，相连之地，一连之灾。相话相连之流，一连灾也。救父可将无救。相话可将无救，故有之也。救我无望之节，无欲有喜。相话无望之欲，不可取也。上九无望情有想，无有理。相话无望之想，将之在也。三天大跳，大跳离枪不打死，也离下大川，川话大跳光剑。作息回放，日新之别，共相理相贤，两之间大情也，不假失节，永贤也，理色大川，应和天也，相话天在山中，大跳。关注以德治，先言往行，以条之定。初九有利利益，相话有利利益，不还在也。九二有托学，相话有托学，两无有也。九三两马吊。离山间话汉无为，理有昂，相话理有昂，相合之也。六数当有之，可关键。相话六数关键有喜也。
良马欢喜之家家，相话良马之家有情也，长久而天之故乡。相话而天之故而大行也。三對語，以將結關以自求可惜，傳話以將結用情節結也，關以關之所用也，自求可惜，關之自用也。天地用萬物，聖人用賢，以極萬民，以之時大而在。相話山下有雷，以君主以行言語，皆因是初九下米靈故。關莫得宜相，相話關莫得宜，也不足貴也。若之便宜，福建有求宜，經鄉相話若之經鄉，相是類也。若三福宜，經鄉是連不良，無有利。相話是連不良而大悲也。若是見已結，好事淡淡，機約獨獨，無求。相話見已之結，相是講也。良莫福建，故將結，不可惜大川。相話故將之結，順以相相也。相久有餘的結，離惜大川。相話有餘的結，大有情也。別康大德，大德當老，理有昂香，傳話大德大家個也，當老本不弱也，講個理中。順利得強，理有昂難香，大個之時大已在。相話別是不，大個關注以獨立不可，本是無本，錯了家用別毛無救。相話家用別毛留在下也，就是各樣形態，哪乎一記如車，無不利。相話哪乎如車，可以相互也。就三當老鄉，相話當老之鄉，不可以有富也。就是當兩家有他人，相話當兩之家不饒學下也。就那各樣鮮花，哪乎一地屬乎無救無有。相話各樣鮮花，何可救也？哪乎屬乎也可修也。
上了各色月饼香无求，上外各色之香不可求也。看为水。有火，疑心香，香有香。看话识看，long险也。水流而不盈，险险而不失其性。疑心香，乃于光中也。香有香，妄有光也。天险里不可相也，地险山川求名也。肮脏失险，以守其国，险之时用大义在。相话最正直识看，君主以上必行，是教书。错了识看，亦有看淡香。相话识看，亦看，识得香也。就是看有险，有晓得。相话有晓得，未出中也。第三，来自看看，险请信。亦有看淡不扬，相话来自看看，将无讲也。若是遵守规矩，用好日药自由，将无救。相话遵守规矩，讲柔者也。叫我看不扬，知地平无救。相话看不扬，两利大也。上了斜阳配列，只有壮杰三岁不得香。相话上了识得，香三岁也。离为会，离将天却并有见，看话离地也。如果地何天，一国车国地何套，表明以地何象，乃化成天下。有地何中正故乡，是以却并有结也。相话明亮作理，大人以结明才有数行。初九，你突然将是无救。相话你突之境，以必救也。六字方理原价，相话方理原价，必中道也。九三，日节之理，不过好日的，即大德之家乡。相话日节之理，何可救也？就是不如其来如，分如数如体如。相话不如其来如，无所用也。
用脑出体得着，切加着见相换，用脑之间，离王公也，上九王用出征有加，接受结会其手，无求相换王用出征，以正当也。现在开始读下经，第三行，行经离经思路见传话。含感也，忧伤离讲下，离去感应以上有，是也南下路是以天离经，自路结也，天地感离但不发生，圣人感人心，离天下和平。观其所感，离天地谈不之情，可见矣。相话三相有德含，君主以夫受情，错了含其母，相话含其母，自在罪也。六字含其回，相故结，相话。随乡故结，顺不害也。九三含其果，一之随往人，相话含其果，亦不处也。自在随人所接下也。九四将结辉煌，匆匆往来，并将逆书。相话将结辉煌，未敢害也；匆匆往来，未共待也。九五含其门无悔，相话含其门是利也。上了含其父结舌，相话含其父结舌。天可杀也。对方节，无叫离江离友有往，传话相救也。共相离留下，对方相恶。顺利当共有改应，相无叫离江，就有记得也。天地之道，成就理不易也。离友有往，将则有事也。如果一天离灵丢掉，不时变化离灵丢成，圣人自有记得，离天下化成，观其所行，离天地万物之情，可见矣。相话类方行，君主以列不一方，错了准行相向无有理，相话准行之相，四九亲也。九字辉煌，相话九字辉煌，连九中也。
叫三不嫌其别，吃成之少千二。相话不嫌其别，无所用也。叫事点无情，相话就非其为安必情也。良我显其别相，夫人格夫主相。相话夫人相格，相益而相也。夫主之义，相互相也。相了进行相，相话进行在相，大无公也。天翻顿，顿天笑里江，宽话顿天，顿里应也。公动为利应，无时行也。小里江，心里重也，顿的是义，在义在。相话天下有三顿，君子以万小人，不恶利言。错了顿理的，不用有往相话，顿理之的。不按何在也，略知即是将风流之节，莫之先也。相话即用风流过之也，叫三下顿有节，地却心切的。相话下顿之内有一代也，却心切也。不可代数也，叫事好顿，君子者小人就。相话君子好顿，小人就也。叫我家顿正格，相话家顿正格，以正之也。相叫非顿无不利。相话非顿无不利，无所宜也。对天在堂，在堂离江宽话，在堂在家重也。讲一动各种，在堂离江在家静也。正在离天地之前可见矣。相话雷在天上，在众君主以非礼分离，初九尚有子，正相有夫。相话尚有子，以夫强也。九二正格。相话九二正格之中也。九三小人用重，君主用望，正的地用出宽雷之上。相话小人用重，君主望也。九四正格开望。宽刮不雷，常有大有之好。相
良我，颂扬有义无悔。生活颂扬有义为不动也，上了飞扬出宽不能退，不能随，无有理甘直结，生活不能退，不能随，一上也甘直结，叫不中也。相马还是少的三下，传话进行也，并不地上顺利的和大良，有情的上行是以康好用相马还是少的三下也。相话两不地上见君子以主交明白，错了进如退如相别，忘乎如无救。相话进如退如独享正也，如无救未受灵也。若以进如求如相结，受主解惑无期往来。相话受主解惑以中正也。若三相运辉煌，相话相运时时相行也。就是进如摄处将来。相话摄处将来为不动也。良我辉煌，失别无失，安结无不利。相话失别无失，安有情也。上九正之家，以用法业，列家无救相离。相话以用法业，得利公也。地火灵仪，灵仪离干将传话，灵日地中，灵仪对本灵离过就顺，以往大难，本王意志离干将，会的灵也。对难的灵性的志，基础意志。相话灵的地中，灵仪君主以义上，用火的灵。初九灵仪有归，随之也君主有形，三日不食，有有昂，古人有言。相话君主有形，义不食也。若以灵仪，以有多果，用金马重结。相话若以之家，顺以直也。九三灵仪有难受，一记大小不可直将。相话难受之事，难在的也。若是有所好，是灵仪之心，有出问题。相话亦有所好，是心意也。良我基础之灵仪离将，相话基础之将，灵不可食也。上了不明慧，
初顶有天，好日有地。相话初顶有天，照四国也；好日有地，失节也。荒废家园，家园离路江，团话家园路正为何月？南正为何月？南路正，天地之大义也。家人以严君言，父母之为也。夫妇子子，兄兄弟弟，夫妇，离家得正，正家离天下平易。相话方主会出，家人。君主以言，有不履行有行。初九含有家会亡，相话含有家是变也。六字无有水，在中会相夹。相话六字之夹，顺以顺也。有间家人学会的家，父子喜喜相邻。相话家人学离识也，父子喜喜识家的也。六字富家大家，相话富家大家。顺在为也，叫我往日有家无说也，相话往日有家斗相爱也。上九有夫为奴相家，相话为奴之家欢主心也。团话会当离上，一当离下，离路当孤，机智不当行，一离离合名，有志离相行，一将离言合光，是以小世界，天地界，离基夫当也，男女界。你基是通也，男女界你基夫类也，这就是用在与在，相话相会下跌嘅君主以党利益，初九会亡，放马不着自学，见恶人无救。相话见恶人以避救也，救字无主有行无救。相话无主有行离失得也。六三见有知有者，知人要请义，无错有将。相话见有为不当也。无错有将如讲也，就是这个无怨夫教夫皆无救，相话教夫无救自行也。让我辉煌扩张社会往何救？相话扩张社会往有情也。上九这个正式辅导再归一句，先将之好，
可脱之河，非可分果。往牛有一件，相话牛有一件，君如同也。春山见。见离西南，一离三宝，离见大人，先见团话，见难也，见在前也，见见离灵智，离意在，见离西南，往北中也，一离东北。伊的中也，你见大人往右光也，当为先结，以正当也，见之是用大义在。相话山上有水见，官主以欢心修正，错了。往见来有，相话往见来有离太也，若是往行见见，非将是个。相话往行见见，将无有也。九三往见来还，相话往见来还。雷喜之也，六事往见来连，相话往见来连，当为失也，叫我大见平来，相话大见平来，以中直也，上了往见来些也，你见大人。相话往见来说，现在对也，你见大人，已将贵也。对海里昂合街。离西南无所往，其来学嘅有往，学嘅团往，海险一动，当离面河险，海离西南往北中也，其来学嘅乃北中也。有往学嘅往有讲也，天地海里雷有作，雷有作，日必个科目界价性，海之时大义在，相话雷有作，海君主以下个有罪。错了无救，相话光柔之者，义不救也。救字电血三河，一方式先结，相话救字先结，一中得也。六三夫听声必可治。先灵相话，夫听声亦可笑也。自我地壳，又随救也。救此海里不并之之乎？相话海里不离当为也。让我君主以有害，极
有富有孝人，上话君子有害小人退呀，上了公用失损，有各样之上失之不利。上话公用失损，以害背呀。三节损，损有富官家，无求可将，利有有昂，合之用，利亏可用享，传话损。损下一上，积德上行，损利有富，官家无求，可将，利有有昂，合之用，利亏可用享，利亏应有时，损功亦有时，损益言乎无时在行，上话山下有点损，君主以定分一样，初九意思传往无求，若顺性，上话意思传往上合之也。九字比将相屈顺一字，上话九字将容易为之也。六三人行，即顺一人，一人行即一之应。上话一人行。三节理也，六四顺其节，四川有志无求，上话顺其节亦可喜也，良我协一致，十柄之故，屈克为完结，上话良我完结，自上有也。上九屈顺一致，无求，先结利有有昂，必行无家，上话屈顺一致，大节是也。利有有昂，利息在传话，亦顺上一下，民亦无疆，自上下下，积德大光，利有有昂，良性有田，利息在传，莫得难行。结当利顺，日进不僵，天气地升，基业无空。幻业积德，无时在行，上话空雷也。君子以见胜即偏，有个即改。初九，以养为大众。官家无求，上话官家无求，下不可思也。六字
刻一字，是平字句，复刻为正正格。王用上有地徛，上话刻一字，自回来也。第三，一字用相思，如旧。有夫中行，各讲用归。上话一用相思，各有之也。六字中行，各讲上，利用为一全国。上话各讲上，以一字也。骄傲有夫回心，不问关节；有夫回我德，上话有夫回心，不问是义。回我德在即是也。上九莫一字，一字，日心不行。向上话莫一字，偏负也。一字，自未来也。别偏怪。永无王庭，呼喝有嘞，各主业，不离得良，理有有往，传话，怪或也，光卦柔也，见离一，或离合，永王庭，柔性我讲也，呼喝有嘞。以为乃讲也，各主业，不离得良，所想乃讲也，理有有往，公正乃讲也。上话日上有天，怪君主以事乐一下，故得即天。初九，上有天子，往不先为救。上话不先离往救也，救字撇呵，莫也优良不说。上话优良不说，即中道也。第三，上有求有香，君主乖乖。独行无误，若无有恩无求。上话君主乖乖，将不求也。求是文不负，吉祥处处，天阳辉煌，文言不信。上话吉祥处处，威不动也。文言不信，聪不明也。骄傲现得乖乖，中行无求。上话中行无求，中日讲也。上了无好将忧伤。上话无好之乡，将不可中也。不样速度，传话各如也，柔不讲也，不样速度，不可有中也，天地相互，天不含中也，光无中正，天下太平也，各一时义，在义在，上话天下有方，各。何以是令可数方？破了下有今年正格，
类似乎直到上话系有今年又得前也，就是包有虎不叫不离边，上话包有虎，离不直边也就三短无户，自行做出地无大叫。上话只行做出行日天也，就是包无虎，气象上话无虎之乡万里也，叫我一句包花含江就问主天。上话叫我含江中性也，就问主天是不下名也，上九个之家面无叫，上话个之家相长名也。有了你见在人相离相用在相者，你有往传话对出也，顺一的光中利用个出也，往就有了你好相也，你见在人相注意情也，用在心者，理有往，顺天命也。观之所住，离天地万物之间可见应。相话即相有地水，君主一度用气，在不无，错了有夫不将。乃乱乃水，若可一恶为下，不出往无救。相话乃乱乃水，只是乱也，若以应者无救夫，乃利用欲。相话应者无救，相以变也。若三kun如假如无业力。往无救，少年相话往无救，相顺也。就是大者无救，相话大者无救，为不动也。叫我虽有为不救，非乎原应将回望。相话虽有为，是你讲也，上了。知足体语无救，相话知足体语离安相也。用见大典，不说南京的关话，有一时先顺利顺，光中利应，是意在先。用见大典，不说有其自行也。相话地中相报，先君主以顺节，节孝以个代，错了温馨大家，相话温馨大家相合之也。
叫字，苦乃字，用药无救。上话叫字是夫有喜呀，叫三相呼应。上话相呼应无所疑呀，六字往用上有其三，皆无救。上话往用上有其三，顺服呀，六我相结相解。上话相结相解大吉事呀，上了良相理有不识之将。上话良相在上，消不负呀。蝶水困，困香香，百人家无救，有言不信传话。困公厌呀，险一言，困的不是其所向。第一棍子何将大人格以光中呀，有言不信上可乃中呀。上话别无水，困君子一地良水时，错了顿困有度无，日有超过3岁不到。上话日有超过修不平呀，就是困有酒事，诸佛方来利用相思，将相不救。上话困有酒事，中有情呀，六三困有色，故有一个，只有其中不见其车厢。上话故有一个成功呀，只有其中不见其车不详呀。表示来迟迟，困有坚固，人有将。上话来迟迟，住在下呀，谁不当为有无呀？叫我如我困有吃喝，乃迟有的利用这事。上话如我自的呀，乃迟有呀，以中的呀，利用这事受福呀。上了困有甲雷，有的月话同会有会将的。上话困有甲雷离动呀，同会有会结情呀。水风景，景该业不该景，无上无定，往来正正，一字一字刻正，累其平向，传话顺河水里上水正，正用的不讲呀，该也不该正，乃以公中呀。一字一字刻正，理有讲呀，累其平是意向呀。上话木上有水，
见君子以乐民款上，除了胜义不息，求胜无穷。上话胜义不息下也，求胜无穷是下也。求是建国惜父，王八路。上话建国惜父无有也。求三争别不息，为我心切，可用铁。王明并受之后，上话争别不息，兴切也。求王明受福也。了事争求无求，上话争求无求，受争也。求我争得寒寒时，上话寒寒之时中正也。上了正修不忘，有夫原节，上话原节在上，大成也。别会见。夫人乃夫，愿将离间会亡。传话借水火相识，儿女同居，其志不相识。话借夫人乃夫，吉利事事，文明以爱，大兴以静，吉利动。机会乃亡，天地吉利自时成。同母结命，顺和天地应和人。吉之时，大义在。上话别兵有会见，君子以地列名时，图求强用红油之见。上话强用红油，不可以有为也。若是夫人乃结事，性格无咎。上话夫人结事，行有家也。求三正向正礼，吉言三寿有福。上话吉言三寿有何之意？救赎辉煌有福，改良家。上话改良之家，信之也。叫我大人好别离间有福。上话大人好别基本定也。上了君子百倍，小人结命正向。故正格，上话君子百倍，基本为也。小人结命，顺意将军。辉煌定。官家乡，官话定上也，衣钵顺会，听令也，圣人听一相上帝，以大兴以用圣贤，顺利礼不通明，有尽理向前，即将以应何光，是以元天。上话木上有会定，君子以正为明令。除了顶边子，离随体，必车比其次，无求。上话顶边子离背也，离随体以将贵也。叫人
是我求有节，不我灵即节，上话定有是心所之也，我求有节，将无有也，九三定你节，其形式，彼得不是，空无开会将结，上话。定义嘅是个字也就是定的着学工作机形啊像话学工作是如何呀让我定行呢今显理性像话定行呢中以为识也上九定欲显大家无不利，相话欲显在上，共有直也。见为雷，见香，见来切切，飘然一日，见江接力，不丧悲强。看话见香见来切切相比合也悄然一日可有节也见江的理见万里苦逆也可开修总了下节以为废主也相话见雷见关注以强苦修行托叫进来切切和照见一夜见相话进来切切强地合也照见一夜和有节也六字进来的一送背这有九零目标体质的相话进来的成功也六三进所说进行无限相话进所说为不动也就是进随你相话进随你离光也让我进往来的亦无上有福相话进往来的危险也其实在中大无上也上了进速速是确确正向进不无其中无其人无求困果有言相话进速速中立直也随向无求为人在也见为山见其背不识其心听其听不见其言无求看话见此也时知即知时行即行当将不是其时其得光明见其知知其所也上下
得应，得相有也是以不协其心，行其情，不见其人，无求也。相话见三见，君子以书不得其位，错了见其志，无求利应正，相话见其志，必是正也。良知见其回，不见其随，其心不快。相话不见其随，离退天也。九三见其罕，得其隐，得魂心。相话见其罕，为魂心也。略述见其心，无求。相话见其心，知足强也；良我见其苦，言有事会亡。相话见其苦，以中正也；上九敦敬节，相话敦敬之节，以何将也。三江江不归家，离江传话，江的真呀，不归家呀，真的为昂有功呀。真以正可以正当也，地位功德之中也，事理顺当不中也。相话山上有宝，见君子以古贤德成效，错了封建有干，小子的有言无求。相话小子之类，义不求也。若是封建有传，饮食坎坎食；相话饮食坎坎不所报也。就是封建有了，福建不好，福音不要，相离无靠。相话福建不好，离滚秀也；福音不要，失地德也；利用无靠，顺相报也。略述封建有目，值得之家，无求。相话值得之家，顺以顺也。叫我封建有灵，苦三岁不应，将目之成格。相话将目之成格，必所愿也。上九封建有了，其物可用为宜格。相话其物可用为宜格，不可乱也。对接归门，归门相向无有理，传话归门天地之大义也。天地不高，你万物不相，归门人之将死也，一一当所归门也。正向为不当也，无有理有成功也。相话吉祥有雷归门，君子以应将地者，
土九规满遗体，破灵女。将家上活规满遗体，以行也破灵女家上成也。九字了灵是离休人之间，上活离休人之间，离变上也。六三规满遗书，还归遗体，上活规满遗书未动也。九四规满欠期，离归有时，上活欠期之时，有态之行也。六五第一规满。知君之命，不如知体之命长。我希望家上活第一规满，不如知体之命长也。其为在中以贵行也。上了女成空无实，富贵荣，无血无有利。上活上了不是成夫空也。轮回行。往结是目要，理直中团活康，大也名以中国康。往结是上大也，目要理直中，理着天下也。直中直接，我言直是天地应付，有时消失。你行有钱好，行有贵神好，上活雷电大事，行君子以职业之行。初九无一配子，随顺无咎，往忧伤。上活随顺无咎，各顺在也。良知行之道，日中见道，往的理智，有夫发作见。上活有夫发作，成意发事也。第三，方之态，日中见面，即其有功无咎。上活方之态，不可大事也。即其有功将不可用也。第四，方之道，日中见道，故其依主家。上活方之道，为不动也。日中见道，休不明也。故其依主德行也。六五来将有庆有德，上活六五之格有庆也。上了方之恶，报之家，归之好，克之无情，三岁不得香。上活方之恶，天地上也。归之好，克之无情，自爽也。龟山路，路小香，路间隔，团活，路小香，有的中学话，立顺学讲。这个的学名是以小香，
愈情结也，愈一时意在意在。相外山上有火，愈君子以明心用行，日不日月，土地愈瑟瑟，使其所处在。相外愈瑟瑟，自强在也。若之愈得处，怀其处，必当朴正。相外必当朴正，将不由也。叫三愈分其处，丧其当朴正地。相外愈分其处，亦以相异，一律有下，其义上扬。叫四愈有处，一其诸苦，我心不快。相外愈有处，利之为也，一其诸苦，心不快也。令我色彼一死亡，将以有命。相外将以有命，上大也。上九妙分其宝，女人先巧好得，丧游有异香。相外一律在上，其二分也。丧游有异，将莫之本也。顺为行，顺小天，理有有昂，理见大人传话，中顺以心命，光顺合中见，理之行。有该顺何讲，是以小行，理有有昂，理见大人，相话随方顺，君子以心灵行事，脱了进退，理无人之正，相话进退是理也，理无人之正是理也。叫字顺在窗下，用事无分着，结无咎。相话分着之结，必中也。叫三变顺令，相话变顺之令是强也。若是毁谤，变血三品，相话变血三品有功也。叫我正结毁谤，无不利，无托有将。善经三日，好经三日结。相话叫我之结，为正中也。上九顺在窗下，丧其诸苦，正香。相话顺在窗下上强也，丧其诸苦，正和香也。
富贵，一意利正，是以顺和天，利应和人。一意善民，民亡其乐；一意患难，民亡其事。一时代民权意在相活，礼节对君主一并有公信。初九好对节，相活好对之节，情理一样。有时虎对节，虎王相活虎对之节。信是也，六三大对相，相话大对之相，为不动也。有数相对理灵，再是有是相话，有数之喜有情也。叫我虎有博有利，相话虎有博为正动也。上了因对，上话上了因对，利光也。风水法。有了地下大川，地间川话川兴，往来理不讲，就是为何过理相同。往就有了，往难在中也，地下大川成福有功也。相话风行水上。凡身昂一向有地立了，除了用金马种嘅相话，除了是嘅顺也。有时凡喷自己火亡，相话凡喷自己失愿也。六三凡是将无火。相话凡之将自在过也，六事凡之滚完结，凡有求非以所事。相话凡之滚完结共大也，叫我凡汉之大好，凡亡孤无救。相话亡孤无救。正为也，上九凡之血，气血血无救，相话凡之血，还害也。水别正。这香可得不可香，团话这香风有分离，风一中可得不可香，只得讲也。一意形象，当为一者，两情一通。天地十二数时行，十一各多，不相白，不害人。相话一相有水，是君子一切所多，而不行。初九不出和平无救，相话不出和平，是同食也。有时不出文平相，相话不出文平相，失事结也。六三不出了，结家若无救，相话不出是家，有事救也。六四安息相，
向我安息之乡，常常道也，叫我甘直结往忧伤，向我甘直之结，故为中也上了可直正向何望，向我可直正向基督长也。空的丈夫，丈夫吩咐家，你这大川的江，看我丈夫有在个，你讲的香一地顺，夫来话当也，吩咐家。先一顿好也，你这大川上落酒夫也，相互一里间那任何天也，相话直相有方，相互关注一里的万事，错就我嘅有他不言。向我操这个在地里边呀，就是联合在演基础何时，我用好笑，我有你力气。向我基础何时中心关呀，六三直接学高学大学车学高，向我学高学大为不动呀。若是国基王马匹王无叫，向话马匹王在人上也叫我有乱如无叫，向话有乱如为敬上也上叫，汉阴兵有天正向，向话汉阴兵有天何可中也。对三小个，小个天一天，可小事不可大事，为了为己因。不理想以下大家，传话小个小家个理性呀，个一理经无实行呀，有的中是以小事的呀，讲是为理不中，是以不可大事呀，要为了是相应。为了为的因，不理想以下大家相约以下顺呀。相话三相有雷，小个君子以行各何将，三个何爱，两个何欠，错了为了一项，相话为了一项，不可如何呀？六字，各之作，我之地，不就机关，我之行，我就相话，不就机关，行不可得呀。第三，不可行字，强是强字相，相话，强是强字，相如何呀？就是不就不得，我是按的一代的样影响，相话不得我是为不当呀，按的一代将不可想呀，让我的环不误自我最高，
公益普比在切。生活日环服务以上也上了服务各自，为了理事乡是为在省，生活服务各自以抗疫。水会记者，记者先小李间，超级将乱谈话，记者先笑下，先也李间方柔建立为动也，超级刘一中也。相继结乱，记得讲也。生活水在会上，记者关注医师患的有红事，喝酒。一技轮，如其比如叫生活，一技轮，二不叫也，六字丰富机会，目标七日也。生活七日是一定多也丢三，各种法规方3年测试，小人的用，生活3年测试才也约束，所有义务将日改，生活将日改有所疑也丢我，当人不如不如社人之约。是小记号，生活当人不如不如社人之时也，是小记号，一带来也上了如其小的生活，如其小的可可少也。理者先消化一者，如其理无有理，看话理者先留的中也，消化一者理出中也，如其理无有理。不小心也随不当为风流营也，相话会在水上理者，关注以心并不孤行，除了如其理理，相话如其理也不是结也，就是一个人相结，相话。就是真假，相一形正也。63理者正向，理色大川，相话理者正向为不动也。就是真假开放，信用法规项，3年以上有大过，相话正结开放自行也。让我正式回望关注时光优富嘅，想话关注时光智慧嘅呀，上叫优富有饮酒无叫，如其手优富失事，想话饮酒如酒也不必别呀。四卦端上篇，
节然后又乾坤，又乾坤然后天地之为定缘，故修之以乾坤是缘，修天地然后万物生缘，行天地之间者以万物，故修之以尊，尊者永也。尊者不自是生也，不生之亡，故修之以亡。亡者亡也，不自必也，不自不可不用也，故修之以书。书者应识之道也，应识必有相，故修之以相。相必有象体，故修之以书。书者象也，象必有所比，故修之以比。比者比也，比必有所调，故修之以相调。不调然后有理，故修之以理。理而泰然后安，故修之以泰。泰者通也，物不可以相通，故修之以辟。物不可以相辟，故修之以动人。有动人者，物必归焉，故修之以大有。灾者不可以迎，故修之以谦。有大力量谦必有，故修之以有。有必有随，故修之以随。以随人者必有随，故修之以故。故者随也。有事之后可大，故修之以灵。灵者大也，不大然后可观，故修之以观。可观之后有所合，故修之以所合。合者合也，不可以过合而已，故修之以理。理者识也，理识然后行，识之意，故修之以识。识者识也，不可以将之。识强上犯下，故修之以学。学者不忘矣，故修之以无忘。以无忘然后可调，故修之以大调。不调然后可用，故修之以移。移者用也，不用者不可动，故修之以大格。不可以将格，故修之以含。含者含也，含必有所理，故修之以理。理者理也。下篇有天地然后有万物，有万物然后有男女，有男女然后有夫妇，有夫妇然后有父子，有父子然后有君臣，有君臣然后有上下，有上下然后礼仪有所从。男女之道不能无合三也，故修之以含。含者感也，相感则为夫妇。夫妇之道不可以不救也，故修之以行。行者救也，不可以救孤己所，故修之以盾。盾者退也，不可以将盾，故修之以大壮。壮不可以将壮，故
修是一体，信者正也，信必有所相。五修是一灵仪，仪者相也，相有为者，一番之家。五修是以查人，查得强的怪。五修是一个性者怪也，怪必有然。五修是一见，见者然也，你不可以将然。五修是以害，害者怨也，怨必有所失。五修是以顺，顺而不义必逆。五修是以逆，逆而不义必怪。五修是以观，观者怪也，怪必有所无。五修是以讲，讲者无也，不相无而何事？五修是以罪，罪者主也，主理伤者有一生。五修是以生，生而不义必困。五修是以困，因何伤者必还下。五修是以请，请得不可不结。五修是以结，结不者。莫若定，五修是以定。夫其者，莫若养子。五修是以定，定者动也，不可以将动。记之，五修是以静，静者止也，不可以将止。五修是以禅，禅者静也，静必有所归。五修是以归乱，一其所归者必大。五修是以方，方者大也，将大者必是其故。五修是以律，律而无所用。五修是以顺，顺者一也，日而何一？五修是以对，对者一也，一而何散之？五修是以患，患者离也，不可以将离。五修是以戒，戒而行之。五修是以丈夫，有其行者以行之。五修是以小过，有过不者不贼。五修是以忌贼，你不可将也。五修是以离贼相应。卦断，乾方坤柔，以乐思忧，连贯之理，合五合九，春见理不是其故，往三里度，进气也，进气也，春也行所之事也，在跳时也。无望在也，随诸理先不来也，险境的无态也，世确实也，必不实也，为先理顺服也，随无过也，过实实也，八难也。学患也，性救也，灵仪多也，性通的困相互也，含熟也，行救也，患离也，血死也，害官也，见难也，结果也，家人类也。披彩欢之类样，大众之地，温之
退也。在有情也，双人亲也，一起过也，并出心也，小哥哥也，两夫信也，空德国，亲官路也，理想理堪下也，小跳官也，女不出也。思不尽也，想不清也，在个边也，理用性也，记者定也，理者男之强也，归门女之中也，将女归太难行也，过故也，有无光也，怪怪也，光怪也也。君子得定，小人得逍遥。天光江。先来读正开经题。不想心情离了花，1000万家难不顾。我今见闻必修持，愿解如来亲切意。金刚拍摄破了不惊。发挥应有分第一，如是我闻一时不在下为高，其实结果读完，有大悲口上，千里别，我是人故，此时世尊，此时逐一持断。日下为大行其事，有其心中处得其意，还是本处还是日修一观，先教义互得理得。先现此情分别离，时中那苏菩提在大众中，即将得起偏袒有经有情不得合掌恭敬离别不言。其有世尊，如来善荷严诸菩萨，善护着诸菩萨，世尊，善男子善女人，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闻何应付？闻何降伏疑心？不言现在，此菩提如你所说，如来善荷严诸菩萨，善护着诸菩萨，你见地听，当为你说，善男子善女人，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应如是故，如是降伏疑心。为前世尊，愿恼日本。大
成正方分第三。佛的佛菩提，诸菩萨摩诃萨，应如是幸福而生。所有一切众生是类，若卵生，若胎生，若色生，若化生，若有色，若无色，若有相，若无相，若非有相，若非无相。莫界定日无有涅槃离灭多时，如是灭多无量无数无边众生，是无众生得灭多者，何以故？诸菩提若菩萨，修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即非菩萨。妙香不不分别事，就出诸菩提菩萨不还，应无所事，行无报事，所谓不住学报事，不住清香离出法报事。诸菩提菩萨应如是报事，不住无相，何以故？若菩萨不住相报事，其福德不可数量。诸菩提无以温和，东方虚空可数量下，佛也世尊。诸菩提南西北方诸于上下虚空可数量下，佛也世尊。诸菩提菩萨如住相报事，福德实情如是，不可数量。诸菩提菩萨但应如所告知。如理是千文之容，诸菩提无以温和，可以心想见如来哈，佛也世尊，不可以心想得见如来，何以故？如来所发心相，即非心相。佛的诸菩提凡所有相，皆是虚妄。若见诸相非相，即见如来。净性其有分别了。诸菩提得佛言，世尊，可有众生一闻如是言说讲故，先是心哈。佛的诸菩提莫作是说，如来别何何我别说，有其界修福者，无此讲故，令生信心，以此为实，当知是人，不有一佛、二佛、三佛、五佛，而将成经，有无量千万佛。所讲诸成经，每一讲故，乃是一念成是者。诸菩提，如来即知即见，是诸众生，即如是无量福德，可以讲，是诸众生无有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无法相，亦无非法相，可以讲是众生若先此相，则为着我人众生寿者；若此法相，即着我人众生寿者，可以讲若此非法相，即着我人众生寿者，是个不应此法。不应此非法，以是二个如来相法，立定比丘，
以我说法，如花如假，法上应下，何况非法？无地无法分得切，诸菩提无以温和，如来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耶，如来一所说法耶，诸菩提言，如我该佛所说的，无有定法。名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也无有定法，如来可说，可以讲如来所说法，该不可思不可说，非法非非法，所以结合一切现象，皆以无为法，离有差别。依法出现分十八，诸菩提无以温和，若人观3000大千世界七道，一样都是，是人所得福德，名为德行，诸菩提言行德是本，可以讲。是福德，即非福德性，是个如来说福德多。若有人有诸经典，受持乃至事故决定，为他人说，如何相比？可以讲，诸菩提一切诸佛，即诸佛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法。该将此经出，诸菩提所谓佛法者，即非佛法。一向无相分世相，诸菩提无以温和，诸德还量则是量，我的诸德还个好。诸菩提言，佛也世尊，可以说，诸德还名为一条，离无所入，不入色声香味触法，是名诸德还。诸菩提无以温和，诸德含名则是念，我的诸德含个好。诸菩提言，佛也世尊，可以讲，诸德含名一往来，离世无往来，是名诸德含。诸菩提无以温和，阿那含名则是念，我的阿那含个好。诸菩提言，佛也世尊，可以讲。阿那含名为不来，离世无不来，是个名阿那含。诸菩提无以温和，阿罗汉名则是念，我的阿罗汉德好。诸菩提言，佛也世尊，可以讲，是无有法名阿罗汉，世尊用。阿罗汉则是念，我的阿罗汉德，即为着我人降生是者。世尊，佛说我的无尽三昧，人中最为第一，是第一利益阿罗汉。世尊，我不则是念，我是利益阿罗汉。世尊，我若不是念。我的阿罗汉德，世尊，这不说诸菩提是闹阿难那行者，依诸菩提是无所行，立名诸菩提是闹阿难那行。所
地色。不过佛菩提有意温和，如来一界坚定佛所，有话应所得哈，不也世尊。如来在坚定佛所，有话是无所得。佛菩提有意温和，菩萨庄严佛陀哈，不也世尊。可以讲庄严佛陀像，即非庄严，是名庄严，是个佛菩提，佛菩萨无二法，应如是性清净心，不应自色清心，不应自性香味触法清心，应无所住离心之心，佛菩提。譬如幽人，心如粉梵王，有意温和，是心为大行，佛菩提言心大世尊，可以讲，佛法为心是名大心。无为福性分第一，佛菩提如行河中所应沙所，如是沙定行河，有意温和，是诸行河沙名为德行。佛菩提言行德世尊，但诸行河上多无所，何况其沙？佛菩提，我今是言各路，若有善男子、善女人，以七宝万亿所行河沙所，3000大千世界，以用布施，一学多学。佛菩提言行德世尊，不过佛菩提，若善男子、善女人，有此经中，乃至受持四故之定，为他人说，以此福德，圣贤福德。宣讲正教观第12，要出佛菩提，随法时间，乃至四故之定，当知处处一切世山纯言阿修罗，该应相样，如何他了？何况有人尽量学习特相，佛菩提当知是人，成就世上第一自有之法，若是经典所在之处，即为有法，若尊将世故。如法修持分第13，此时佛菩提别佛言：世尊，公何名此经？莫定云何弘持？不过佛菩提，是经名为金刚不碎陀罗尼。此是名字，汝当弘持，所以假合佛菩提，不说发切陀罗尼，是非发切陀罗尼，是名发切陀罗尼。佛菩提无意温和，如来有所说法行，佛菩提别佛言：世尊，如来无所说，佛菩提无意温和。3000大千世界，所有离地是为德行。佛菩提言行德世尊，佛菩提此离地如来说
离别，如来说世界分世界，是名世界。诸菩提，我以温和，可以32相，见如来哈，佛也世尊，不可以32相，一变如来，可以个如来说32相，这是非相，是名32相。诸菩提，若有善男子、善女人，一行荷花顶心灵各事，若有人有处敬重，乃至修持四故之定，为他人说，如何尽多？理想100分第14。此时诸菩提闻法已经千解如此，体内悲切，离别忽然，只有世尊，佛说如是心清净定，我将昔来所得慧眼。离将一闻如是是经，世尊，若有人不闻是经，信心清净，一生实相，当知是人，成就第一其有功德。世尊，是实相者，这是非相，是个如来说明实相。世尊，我今不闻如是经典。世代时期，一直为然。若当来世何我不世？只有众生一闻是经，世代时期是人这为第一之有，可以讲，此人无我想，无人想，无众生想，无是假想，所以假合我想，这是非想，人想。众生想是假想，这是非想，可以讲，离一切诸想，决明除非。这个诸菩提，如是，若有人一闻是经，不经不觉，一为方知是人，是为虚有，可以讲，诸菩提如来说第一。陀罗尼，这非第一陀罗尼，是名第一陀罗尼。诸菩提，念了陀罗尼，如来说非念了陀罗尼，是名念了陀罗尼。可以讲，诸菩提，如我是为个人王，各个身体，我有意识，无我想。无人想，无众生想，无是假想，可以讲，我有往昔积极之该时，若有我想、人想、众生想，是假想，应先成行。诸菩提，要念过去有我必世，作念了成人，无你所说。无我想，无人想，无众生想，无是假想，是个诸菩提，菩萨正离一切相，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不应自色成心，不应自声香味触法成心，应心如法自心，若心有自即。为非之，是个佛法菩萨心，不应自色报事。诸菩提，菩萨为利益一切众生果，应如是报事。如来说一切诸相，这是非相；又说一切众生，这非众生。诸菩提，如来是真故者。是故者，
如故者，不光故者，不言故者。须菩提，如来所说法，此法无实无虚。须菩提，若菩萨心就有法，而行果事。如人一暗，即无所见。若菩萨心不住法，而行果事，如人有目，一光明相，见种种性。须菩提，将来之世，若有善男子、善女人，了此经，受持佛相，即为如来。依佛智慧，识彼是人，识见是人，该必成就无量无边光明。其经功德分第15。须菩提，若有善男子、善女人，初一分以行和打定心布施，中一分受以行和打定心布施，后一分若以行和打定心布施，如是无量1000万亿劫以心布施。若有人闻此经典，信心不灭，只好定地，何况俯下受持佛相，为人解说。须菩提，只要言之，是经有不可思议，不可衡量，无边光德。如来为发大圣者说，为发最上圣者说。若有人能受持佛相，况为人说，如来识彼是人，识见是人，该必成就不可量，不可称，无有边，不可思议功德。如是人等，即为阿难如来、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可以讲，须菩提，若能消法者，若我见人见，众生见，受者见，即有此经，不能平修佛相，为人解说。须菩提，在此处，若有此经，一切世间天人阿修罗，所应供养，当知此处即为是塔，该应恭敬，福德为良，以诸华香离散之处。两性的相关第10条。修持须菩提，若善男子、善女人，修持佛相此经。若为人听见，是人先世罪业应对恶道，以今世人听正果，先世罪业即为消灭。当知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须菩提，莫念过去无量阿僧之劫，有认定前140,000万亿，哪有他所说？
世界中央成佛，无空得者，若有有人有何法事，令受持托上出境，所得功德。有我所中央诸佛功德，一环不结业，一天难一分，乃至算数譬如所不能计。师菩提，若善男子、善女人，有何法事，有受持托上出境，所得功德，我略过佛者。若有人闻，心即狂乱，何以不信？师菩提，当知是经义，不可思议，可报也不可思议。无我分世一切，你是师菩提不可言。世尊，善男子、善女人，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闻何应住？闻何行福之心？不过师菩提，善男子、善女人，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者，众生如是心，我应略度一切众生，略度一切众生意，而无有一众生是略度者。可以讲，师菩提，若菩萨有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即非菩萨，所以结合。师菩提是无有法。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者，师菩提，无以云何？如来有严定佛所，有法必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好。不也，世尊，如我该佛所说义，故如严定佛所。无有法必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不然。如是，师菩提，是无有法如来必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师菩提，若有法如来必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者，严定佛是不有我受记。你有来世，当得作佛，可释迦牟尼，以是无有法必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个严定佛有我受记。这是然，你有来世当得作佛，可释迦牟尼，可以讲，如来家一诸法如义。若有人言，如来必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师菩提是无有法，佛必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师菩提，如来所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无是中，无虚，是个如来说一切法，乃是佛法。师菩提，所显一切法者，即非一切法，是个凭一切法。师菩提，譬如人心中大，师菩提言世尊，如来说人心
中大，即为非大仙，是名大仙。诸菩提菩萨亦如是，若不是言，我当亦多无量众生，一名菩萨，可以讲诸菩提是无有法名为菩萨，是个佛法一切法。无我无人无众生无受者，诸菩提若菩萨不是言，我当庄严佛陀，是一名菩萨。可以讲如来佛庄严佛陀者，即非庄严，是名庄严。诸菩提若菩萨通达无我法者，如来佛名真是菩萨。一切当观分第18。诸菩提无以温和，如来有肉眼何？如是世尊如来有肉眼。诸菩提无以温和，如来有天眼何？如是世尊如来有天眼。诸菩提无以温和，如来有慧眼何？如是世尊如来有慧眼。诸菩提无以温和，如来有法眼何？如是世尊如来有法眼。诸菩提无以温和，如来有佛眼何？如是世尊如来有佛眼。诸菩提无以温和，如行河中所有沙，不说是沙何？如是世尊如来不是沙。诸菩提无以温和，如一行河中所有沙，又如是沙境行河，是诸行河所有沙所不世界。如是名为多何？行多世尊，不可诸菩提，你在佛陀中所有众生，欲间众生，如来悉知可以过，如来佛自心，皆为非心，是名为心。所以假合诸菩提，过去心不可得，现在心不可得，未来心不可得。法界通化分49。诸菩提无以温和，若有人愿3000大千世界七次，一样报是是人以是因缘是学多学，如是世尊，此人以是因缘是学尽多。诸菩提若学别就是如来不杀的学别多，以学别无过，如来杀的学别多。理想分者理修，诸菩提无以温和，不可以无着色心见哈，不也世尊，如来不应以无着色心见，可以讲如来说无着色心，即非无着色心，是名无着色心。诸菩
菩提有意温和，如来可以具足诸上善行，屈也世尊。如来不应以具足诸上善，可以讲如来说诸上具足，这非具足，是名诸上具足。为说所说分第21。诸菩提，你不为如来作是念，我当应当说法，莫作是念可以过。若因言如来有所说法，即为放忽，不明该我所说过。诸菩提，说法者无法可说，是名说法。你即回遍诸菩提，亦屈言，世尊，所有众生有未来世，闻法持法，正信心下，屈言诸菩提，智慧众生，非不众生，可以讲诸菩提，众生者，如来说非众生，是名众生。无法可得分第22。诸菩提亦不言，世尊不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为无所不得。屈言，如是，诸菩提，我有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乃是无有假法可得，是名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正心正正分第23。就是诸菩提，是法平等，无有隔下，是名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因无我无人，无众生，无寿者，修一切善法，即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诸菩提所言善法者，如来说即非善法，是名善法。无比分第24。诸菩提，若三千大千世界中，所有诸尊梵王，如是正七所住，有人持用做事。若人以此拍摄菩提经，乃是自古之境，受其特相，为他人说，有钱发别，一分不别意，1000万一分，乃是万所譬如所不能解。话无所话分25。诸菩提，无以温和，你便不为如来作是念，我当所众生。诸菩提莫作是念，可以讲。是无有众生如来所者，若有众生如来所者，如来即有我人众生是者。
须菩提，如来说有我者，即非有我；而凡夫之人，以为有我。须菩提，凡夫者，如来说，即非凡夫，是名凡夫。发心分相分第26。须菩提，有意云何？开32相观如来吼。须菩提言，就是以32相观如来。忽言须菩提，若以32相观如来者，观轮圣王即是如来。须菩提，若忽言，世间如我解乎所说义，不应以32相观如来，以是世间离法之言。若以直见我，以人生救我，人生下辈，即名见如来。无端无灭分第27。须菩提，你若作是念，如来不以故着上果，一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须菩提，莫作是念，如来不以故着上果，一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须菩提，你若作是念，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者，发诸法全力，莫作是念，可以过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者，有法不说全力上。修不贪分第23。须菩提，若菩萨以万情和沙顶世界七宝七样所事，若有人之一切法，无我必行有念，此菩萨圣贤菩萨，所得功德可以过须菩提，以诸菩萨不受福德过。须菩提，是复言，世尊云何菩萨不受福德？须菩提，菩萨所得福德，不应贪着，是故所不受福德。唯宜平分第29。须菩提，若有因缘，如来若来若去，若者若我，人不解我所说义，可以过如来者，无所相来，亦无所去，故名如来。以下理想分第30。
诸菩提若善男子善女人，以3000大千世界摧为美定，为温和，是美定上灵运多好。诸菩提言心多世尊，可以过也是美定上是有者，不说是美定上。假以食好，不说美定上，即非美定上，是名美定上。世尊，如来所说3000大千世界，即非世界，是名世界。可以讲，若世界是有者，就是一合相。如来说一合相，即非一合相，是名一合相。诸菩提一合相者，就是不可说但凡夫之言，谈着意思。意见不相分第31。诸菩提若人言不说那件人见相心见是这见，诸菩提为温和，是人在我所说义何？不也世尊，是人不在如来所说义，可以讲。世尊说那件人见相心见是这见，即非那件人见相心见是这见，是名那件人见相心见是这见。诸菩提，我阿弥陀罗三藐三菩提心者，有一切法应如是知，如是见，如是世界，不相法相。诸菩提，虽然法相，如来说即非法相，是名法相。应化非心分第32。诸菩提，若有人以愿无量而成之世界七宝，其用所是，若有善男子善女人，发菩提心者，其有此经，乃是自古之典，受其特相，为人演说，其何性质？云何为人演说？一次有相，如不动，可以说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应作如是观。不说是经义，将那诸菩提一出比丘尼，有波色，有波夷，一切世间天人阿修罗等，闻佛所说，大大欢喜，信受奉行。发誓可乐的心香。观自在菩萨，天天发誓可乐的时，照见莫问在康，无一切可会。这里子食不宜康，康不宜食，食就是康，康就是食，受想行识，亦有如是。这里子是诸法空相，不增不灭，不多不减，不增不减，是个空相无相，无受想行识，无眼力之色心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无明。
无明尽，乃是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即灭道，无智亦无智，以无所得果。菩提萨埵，以发这波罗蜜多果。心无挂碍，无挂碍果，无有恐怖，远离颠倒妄想，究竟一团。三世诸佛，以发这波罗蜜多果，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果知发这波罗蜜多，是大成就，是大成就是无上就。是无正正就，令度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发这波罗蜜多就，一说就话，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接着看大悲经。南无汉那他那舍那呀诶，南无阿弥诶，哈罗揭谛列娑那诶。菩提萨埵波诶，摩诃萨埵波诶，摩诃迦卢尼迦诶，阿弥萨婆那华诶，娑他那贪夏，那摩羯羯列色，伊王阿弥诶，哈卢揭谛舍护那灵波波。南无那那金地，揭利摩诃跋遮沙美，萨婆阿他多苏宾，阿舍因，萨婆萨埵，南无婆萨埵，南无婆伽，摩诃迭娑，安迪他，阿婆卢嘿，卢迦地，迦勒地，伊嘿利。摩诃菩提萨埵，萨婆萨婆，摩那摩那，摩嘿摩嘿利多因，咕噜即王，多鲁发舍耶地，摩诃发舍耶地，得那舍利尼，舍护那耶，迦那。摩摩那，莫得的，伊嘿，香那，阿那三护那舍利，法三，护那舍诶，哈鲁摩那，哈鲁嘿利，沙那，舍利，沙鲁，菩提诶。菩提诶，尼地利诶，那那金地，地利舍利那，诶摩那，萨婆诃，舍婆诶，萨婆诃，摩诃舍婆诶，萨婆诃，舍婆卢耶，舍婆那诶，萨婆诃。那那金地萨婆诃，摩那萨婆诃，香那阿婆揭诶萨婆诃，萨婆摩诃阿舍婆诶萨婆诃，香那阿舍婆诶萨婆诃，可得摩揭舍婆诶萨婆诃。那那金地跋伽那诶，萨婆诃，摩婆利胜天那诶，萨婆诃，南无哈那他那，舍那呀诶，南无阿利诶。
可有切地，列干那诶，沙波哦，暗月电波，南波那，滑波诶，沙波哦。北京的版本有真侪种，虽然以和上讲的版本来看。官僚將第一，可得非常得，良可良。非常良，无良天地之始，有良万物之母。故常无有一官之料，常有一官之巧。此两者当出之以良，当为之贤，贤之以贤，将了之文。官孝将第二，天下皆知礼之为礼，夫恶义；皆知贤之为贤，夫不贤义。故有无相生，然应相成；相短相形，高下相倾。因心相合，身和相随。其以圣人，次不为之事，行不言之道。万物各言理不符，心理不有，为理不实，方行理不孤，无疑不孤，其意不起。安民将第三，不相贤，私民不争，不贵然不知下，私民不为德，不见可忧，私心不乱。其意圣人之必，知其心，知其好，约其体，强其贵。相思民，无低无欲，师徒自家不敢为也，为无为，却无不知，不应相得事，可强力养之，却不言，焉是诸万物之中，各之类，盖之坤，可之刚。党之典，三下富六准，我不知水之主，强地之身，修中相地我。天地不仁，以万物为作果；圣人不仁，以德行为作果。天地之间，只有透一号。虚理不可，当理如出，多言所表，不如修中。各品相对了，各行不似，是
重情，是以圣人何其心而心善，为其心而心存，非以其无事也。個人行其事，若水將地白，上善若水，水善利萬物而不爭。故眾人之所惡，各施有報。故善地，心善焉，有善言，言善事，行善知。事善良，當善時，無以不精，過無憂。其應相得久，其理應是，不如其意。推理就是不可相得。今日萬黨，莫是領袖，富貴利驕，殊為其咎。剛強兩隨心退，天之德。分得將得失，再應撇頭應，兩無利好。關係對友，兩應以好；極度絢爛，兩無處好；愛鄰比國，兩無為好；天門開闢，兩為處好；兩別富達，兩無地好。天是確實，天理不有。為理不施，將理不彰，是為現別。其中相81，30合，共一個。當今無有故之用，天地以為器，當今無有器之用。學何有以為舌，當今無有舌之用。果有字以為義，無字以為用。為學將82，我舌名言不忘，我音名言命亡，我鼻名言靠son批評善良，名言先發講，難敵之下，名言行行。是以聖人為好不為惡，各棄必處處。평若將83，평若將，貴大患若先。可為평若將，평為上，若為下。失之若將，失之若將，是為평若將。可為貴大患若先。我所以有大患者，為我有先。見我無先，我有何患？故歸於先為天下者，可以治天下；愛於先為天下者，可以托天下。第章84，昔之不見，名曰夷；聽之不聞，名曰希；學之不得，名曰離。夫三者，不可締結，各分離為一。其上不教，其下不滿，相形合不可名，學歸無不分。是謂無狀之狀，無腔之腔，是謂康復，兩字不見之秀。
随之不见之后，结果之道，已如今之有。灵知过世是为地己，不应将地神我。过世成为夫者，未了健康，心不可想，苦疑不可想，各养为之养，无是若当实穿。因是若为树林，然是知若切，患是若冰是相识，端是知若破，抗是知若角，欢是知若角，色灵作依据，经是其天，色灵安依旧。当是其相，所富得者不若言，胡疑不言，个人是不心行，后边将第十条，第是切修正道，万不并作，我以观之学。古不文文，各归其经，归经或正，正或合并，合并或常，必常或变，不必常，忘不常。必常养，养乃刚，刚乃昂。昂乃天，天乃德，德乃久，不先不败。第一章第17，太上不必有之，依处天时无之，依处为之，依处不之，各心不足。也不行，又是其贵言，刚强富贵，一性该为我所言。四一章第18，大德会有仁义，智慧处有大为。六亲不和有好处，国家混乱有良心。托所章第19，决胜气地，民利必备，决人气义，民学好主，决他气力，德德无有。处三者，以为文不教，个人有所想，所见头痛，小事官药，15章第27，实黑不有，以其无恶，相其几何，身之无恶。相其何了？人之所为，不可不为。空是之理用在，向人之息，如向太乐，如冰存在。我道必切之理标，如应鱼之理害。生生下若无所归，将人该有为，而我作若为。我无人之心也在，根分下，将人交交，我作若分，将人塌塌，我作文文，不下之若海。飘下若无所知，向人该有意，我作怪
片。我独因有人而贵实宝，将即将第21，空直之阳，伊都是强，都是为物以放以混，佛系放系其中有强，放系佛系其中有物。了系明系其中有正，其正成真，其中有性。自古必今，其名不弃，其一丈夫。我何以知丈夫之年在此处？头一章第22，客即船，往即跌，我即行，地即生，下即地，道即歇。是以圣人头一为天下事，一自见故名，一自是故彰，一自发故有功，一自听故长。虎疑不争，故天下莫名物之清。故是所谓曲折短者，气虚言在，声短而归之。中道中第23，其言自然，飘风不将标，自物不将日，说为主者天地，天地上不能久，而方有人好。故将之有道者，道者当有道，德者当有德，失者当有失。当有道者，道业乐直至；当有德者，德业乐直至；当有失者，失业乐直至。信不着言，有不信言。不处将第24，知者不劣，夸者不祥，自见者不明，自私者不彰，自发者无功，自轻者不长。其有道也，或有失罪行，不识恶智。故有道者不处。分生中第25，有不分成，先变世相，即系了系，作之而不改，修行而不殆，可以天下乐。我不知之名，知即或道，将为之名或在，在或世，世或万，万或幻。道大天大，地大，王亦大，实相有事大，而王有其一言。人发地，地发天，天发道，道发自然。自中将第26，将为天经，将为特君。是以君子将之行，不宜自重。虽有言官，言出悄然，奈何万姓之主，利益心听天下。听则是神，和则是君。是命中第27，神行无出节，神言无下跌，神计不用标切。神秘无关键而不可开，神计无相约而不可改。是以圣人相生救人，故无弃人；相生救物，故无弃物。是为实名。我圣人者不圣人之师，不圣人者圣人之师。不贵之师，不爱之师，随地大礼，是为调调。上必将第28，知其详，
受之处，为天下下，为天下下。上者不利，福归有盈余；知其者，受其者，为天下舍，为天下舍。上者不贴，福归有无极。知其盈，受其弱，为天下国，为天下国。上者乃极，福归有朴。福善即为器，圣人用智即为观众。故大地不格，自然将地之19，将欲知天下利为治，我见之不得已。天下生气，不可为也，为者败之，失者失之。故物食行食水，食枯食衰，食强食累，食在食花。是以圣人气生气车气派，不得将第30，以得所人主者，不以兵强天下，其事好还。此之所处，经极生厌，在兵之后，必有相连。故先者各利益，不敢以处强；各利不轻，各利不发，各利不骄，各利不得已，是各利不强。不防震怒，是为得得，得得所以。贵所将第37，夫大兵者，不祥之气，不识恶事，故有德者不处。君子固则贵者，用兵则贵友。兵者不祥之气，非君子之气，不得已利用之，恬淡为上。胜利不利，利利之者是乐杀人，夫乐杀人者，不可得之有天下。吉事相者，相事相诱，天将军处者，上将军处诱，言以丧礼处之。杀人相得，以悲哀克之，见性则以丧礼处之。第之章第32，祥无陵，托水小，天下不敢行。何王入灵手，万物将自宾。天地相合，以共甘露，人莫之，灵力自宾。知者有灵，灵亦具有，虎亦将之止。知之所以不逮，披得之在天下，有川国有江海。经之章第33，知人者智，自知者明，圣人者优劣，自性者强。知足者富，忠行者有志，不是其所者久。处理不忘者寿，生在章第34。大道欢喜，即可所有，万不思治，以生理不俗。讲行不明有，爱用万物，而不为处。相无约，可能有效，万不归之，而不为主。可能有代，是以圣人将不为代，故灵行之代。大唱章第35，即大唱天下往，往而不害，安定泰。不污名，各克己，多是出口，淡薄之无味，使之不足见。听之不足闻，想之不可议。微灵章第30条，
将欲一致，必个中治；将欲约治，必个强治；将欲会治，必个兴治；将欲得治，必个有治。是为微灵，柔性刚，弱性强。夫不可脱有烟，福之利器，不可以是云。无为将第37。多常无为，利无不为。何王若灵手，万物将自化。化利若作，我将便是以无名之徒。无名之徒，若将不要，不要以正，天下将自清。此何将第38。上德不德，是以有德；下德不失德，是以无德。上德无为而无以为，下德为之而有以为。上仁为之而无以为，上义为之而有以为。上礼为之而莫之应，节量之而灵之。五失德而何德？失德而何仁？失仁而何义？失义而何礼？苦礼者，忠信之宝，以乱之首也；珍惜者，道之华，立武之始也。是以大丈夫，处其好，不顾其暴；处其失，不顾其华。各去必出处。第一章第39。食之第一者，天第一以天，地第一以灵，行第一以灵，国第一以阳。万物第一以生，何王第一以为天下正。其第一也，天无以清，上强力；地无以灵，上强法；神无以灵，上强压；国无以盈，上强极；万物无以生，上强力；何王无以争，利贵高，上强贵。各贵以天为本，高以下为基。是以何王自称高官不高，此即以善为本也。非何？故必所有无有，不欲乐乐如妖，乐乐如邪。反复将世事失，患者得之当，弱者得之用。天下万物生有有，有生有无。文道将第47。上士文道，勤而行之；中士文道，略准略服；下士文道，大巧之。不巧不教以为道，故见言有之。明道略歪，进道略退，依道略微，上德略高，大德略骄，空德略不骄，见德略抛，直直略路，大风无我，大气万成，大音希声，大听无形。德稳无名，夫以德，善待请成。上河江第47。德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万物互因而投用，相去以为和。人之所恶，以高官不国，以王公以为强。故物逆顺之利益，逆逆之利损。人之所教，我欲教之，强良者不得之事，我将以为教父。
北京。第六章第43。天下之地流，地平天下之地间。无有业务无间，我是意志无为之有业，不言之道，无为之道，天下之吉事。第四章第44，名有心属天，心有好属恶。是有亡属病，是个心爱必在会，何当必何亡？必着不着，必知不在，可以长久。先将将第45，大行欲快。是用不得，大言欲强，是用不强，大智欲阔，大卡欲抓，大变欲律，可性寒，性热，天变为天下情。第6章第46。天下有德，却招马以混；天下无德，良马先无高。虽莫大有可约，可莫大有不知着，叫莫大有欲知。知着知着，想着意。天德章第47。不知下知天下，不归有见天德。知出迷妄，知彼迷相。其性人，不行理知，不显理明，不为理行。日生将第48。为汉之业，为德之顺。顺之有顺，依之无不为，不为理无不为。各处天下者，相依无数，一之有数，不足以处天下。一成章第49。圣人无相心，以必成之心为心。贤者我先治，不贤者我亦先治。必先义，善者我先治，不善者我亦先治。必善义。圣人之在天下，不脱言，为天下混之心，一成皆故之弥薄。圣
人在海市，生死中第五识，出生一死，生之道是有三，死之道是有三，人之生，亡之死地者，亦是有三。夫何故？以其生生之后，盖闻善业生者，若行不无事好，日观不必加兵，事无所导之家，好无所好之了，兵无所用之念，夫何故？以其无事地，尊贵将第51，而生之色朴之，不行之世行之，是以万物莫不尊道而贵别，道之尊，色之贵，故莫是面之相不言。道生是色朴之，相是色之，行是色之，样是合之。生理不有，为理不息，量理不等，是为现别。修道将第52，天下有事，以为天下母，既得其母，以知其主，既知其主，学修其母，不心不在，识其对，写其文，将心不停，开其对，写其书，将心不静。见下活定，修柔活强，用之光，学归之名，无为信用，是为实相。大道章第53，事我待人有知，行有大道，以此是为大道善宜，利民好行，小行道，人行无，通行虚，学分彩，在利剑，验因识，好财有有，是为自夸，非道也在。善见将第54，善见者不败，善抛者不脱，子孙世事不转，修之有心，其定乃心；修之有家，其德乃有；修之有乡，其德乃祥；修之有国，其德乃康；修之有天下，其德乃朴。以心观心，以家观家，以乡观乡，以国观国，以天下观天下。我何以知天下之变在？以此含德相济，我行我；含德之后，必有出处。逐평不歇，两袖不顾，养鸟不跑。活跃紧柔的恶果，离地进步是合理顺作，经一次也，相之合理不下，何是之也？以和为祥，以祥为定，一心为祥，
心思气白常，不撞正闹，是为不得，不得得意。贵将世我是了，知者不言，言者不知，识之对，识之文，科之类，赛之分，合之光，懂之典，是为贤懂。不可得离亲，也不可得离宗，不可得离利，也不可得离害，不可得离贵，也不可得离天。我为天下贵，是国将第57，以静制国，以己用兵，以无事出天下。我何以知之见在于此？天下多智慧，一民如平，人多义气，国家自分，人多自怕，义不自弃，法定自彰，得吉得有。我性人文，我不为立兵自化。我不是立民自富，我好正立民自正，我不要立民自朴，我不正立民自清。黑正章第53，以正文文，以民顺顺，以正擦擦，以民快快。科系学所意，学系科所学，学比自己是无正确。正学为基，善学为要，人之第一，自必过救援，是以圣人方利不杂，良利不贵。一理不死，光理不表，用性相第59，是人事偏，莫略色，无以色，是为科学，科学为之上即色，上即色，即无不克，无不克，即莫比之吉。莫比之吉，可以有国，有国之宝，可以长久，是为清经而治，用心修饰之道。是大国将第60，是大国欲偏相胜，以道行天下，以贵不行。非之贵不行，以行不相明；非之行不相明，性情亦不相明。夫以量不相相，我直高归严。为下将第61，大国也下流，天下之高，天下之高。心相依，性相睦，以正为下，故大国以下小国，接触小国，小国以下大国，接触大国。恶业下以处，业下以处，大国不过欲见促前，小国不过欲日复前。两者各得其所欲，故大者以为下。二将第64，多者淡不之恶，善人之道，不善人之所报。理言可以持，遵行可以加人。人之不善，何其之有？故立天
中，虽有公平以身驷马，不如得尽出德。我之所以贵出德者，何不一朝以直，有罪之免恶，故为天下贵。无难将第63，为无为，事无事，利无利，大小得小，二万以表。果然有其意，为大有其趣。天下难事，必作有意；天下大事，必作有事。是以圣人将不为其大，故良成其大。夫勤了必关心，得意必得然。是以圣人有然之，故将无然。夫不将第64，其安无奇，其利标无罗，其退无判，其理无善。为之无未了，理之无未乱，合抱之道，先有和观，修展之才，是有累土，千里之行，是有足下。为者大事，实者实事，是以圣人无为，故无败；无节，故无失。人之将士，上既有成立大事，行将如是，皆无败事。是以圣人若不若，不贵干之事学，学不下，学将人之所过。以虎但不是自然，理不敢为，天必将地若成我。故之善有德者，非以明人，将以古之。以之难治，以之得治。故以之治国，国之邪；非之治国，国之福。知此两者，亦开示。上帝开示是为贤德，贤德千言万语，无不患之，然后乃至在顺。江海中第66，江海所以名为一国王者，以其善下治，故名为一国王。是以圣人若上人，是以言下之；若善人，是以心和之。是以圣人处上之民不彰，处简之民和害。是以天下乐非礼不严，以之不正，故天下乐良恶之清。300章。第67，天下皆为我得大事不祥，夫以大过事不孝。若孝9年，其罪也乎？我有3宝，其利宝之：一或主，二或谦，三或不敢为天下先。夫主所营养。谦过良康，不敢为天下先，故良成其中。今写之主请用，写之谦请康，写之好请先富用。夫主以正则正，以守则国。天将就治，以独为治，不正将第63。贤为主者不武，贤政者不能，贤政者不武，贤用人者不之下。是为不争之德，是为用人之德，是为配天保之德。用兵相第69，用兵
言，我不敢为主为客，不敢进寸离退着，是为行无为，量无比，名无德，铁无兵，好莫大有轻兵，轻兵铁西方我报，故抗兵上加爱家成义，快乐中第七式，我言是无知，是无行，天下莫定知，莫定行，言有宗，事有君，苦以无知，是以是我定，是我者希，是我贵人，是以圣人披甲怀着，一并将70件，一必上，一必治病，苦以病病，是以不病，圣人不病，以治病病，为将第70字，民不为威，一大威权。无责其所故，无言其所生，苦以不言，是以不言，是以圣人自卑不自见，自爱不自贵。气必处处，天王将第73。让有感即杀，让有不感即发，处两者。食利食害，天下所恶，食比之国，是以圣人悠然之，天之道，不争之善行，不言之自然，不调之自然，善言之善忘，天网恢恢，所利不实，书法中第74。民祥不为事，奈何以事苦之？若使人祥为事，为己者，我必不利实之。3. 常有事实者杀，夫在事实者，是为在倡导；夫在倡导者，其有不相以修义。贵姓中第75，民之知，以之上实惠之道，是以知；民之难知，以之上之修为，是以难知；民之轻视，以之修身之好，是以轻视。苦以无以生为者，是贤有贵生。刘作章第76，人之生也柔弱，其事也坚强，万物和睦之生也柔脆，其事也高贵，坚强者富之道，柔弱者生之道，是以兵强则不胜，木强则强，坚强固下，柔弱固上。天道中第77，天之道，是有中好，者一致，他者固之，有无者顺之，不足者无之。天之道，顺有无，是所不足；人之道，皆不然，顺不足以防有无。说明以有无防天下，以有道者，是以圣人为力不施，方行力不处，不欲见贤。水结章第73，天下柔弱，莫过河水，日光坚强者，莫之良性，是无一无品。有性光，弱性强，天下莫不知，天下莫
常行，各圣人文受国之所，是为社稷主；受国不祥，是为天下王。正言逆反，科客章第79，科台湾19有万，按可以为生，是以圣人一多客，而不值有人。故有得殊客，无得殊客。天道无亲，常有圣人，不是将会发生。小国官民，所有杂节之气而不用，私民重视而不关事，虽有照顾，无所成就；虽有驾兵，无所成就。私民学必成利用之，三其实，理其学，安其居，乐其俗。民国相望，皆欠之因相本，民是老事，不相往来。不结章第80篇，信言不立，理言不信，先者不变，先者不善，依者不托，托者不低。圣人不绝，意义为人，意如应；意义无人，意如得。天之道，理理不害；圣人之道，为理不争。现在继续读太上清净经，魔君话大道无情，成一天地；大道无情，运行一国；大道无灵，泱泱万物。我不知其名，用名为道。苦道者，有清有浊。有动有静，天清地浊，天动地静，南清女浊，南动女静，上顿流滑，理性万物。清者足之管，动者静之机，人灵相清净。天地悉皆归，夫人心好清，理心要治；人心好静，理欲显示。相连劝之要，理心自静；心之心，理心自清。自然欲欲不生，三毒消灭。所以不灵者，为心理精，欲理欠也。灵欠之者，内观之心，心无其心；内观之行，行无其行；外观之物，物无其物。三者既无，以见无空。观空亦空，空无所空，所空即无，无无亦无，无无即无，淡然相接。即无所接，一气灵性，一气不生，一是真正。心常应物，心常必成。相应相正，相情相应，如此平静，渐入正道，既入正道，名为得道。虽名得道，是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得道。令我之者，可传信道。我君话，上师无精，下
生好定，上得得得，下得直得，一得之者，不能得得。众生所以不得平得者，唯有妄心。只有妄心，一经其行；一经其行，就着万物；一着万物，就生贪求；一生贪求，就是烦恼。烦恼妄想，忧苦心身，颠倒逐标，流浪生死，伤沉苦海，永是天道。天上之道，五者所得，一无道者，常清净意。好，来各位前贤，大家好哦。咱那是大人，90外岁啊，80外岁啊，诚心诚意要读经哦。咱要读经就要先念佛号咧，念开经题啊。哦，咱正双手合作会合掌哦。哦，来，咱即马双手合作会先要来念佛号咧啊。双手合掌合作伙，要来念佛号哈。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开经题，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得无，我今见闻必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哦，来念心经哈，来念过心经的文哈。各位前贤大家好，今嘛就要来读法界阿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法界阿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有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觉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无明，也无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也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地狱无地，以无所得道，菩提萨埵，以法界波罗蜜多故，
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妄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法界波罗蜜多故，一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法界波罗蜜多是大成就是大成就是无上就是无顶顶令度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法界波罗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即马就来编大本的迄本有孔子讲的上迄本讲为前贤大家好，咱即马就要来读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回天。名报济乐灵山地，莲花印证可三成，落在中原三圣地，大正四川王和心，天真修缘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灯，分雷震开无比好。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庙，有莲圣教归上心，莲花五叶随玉线，修缘显化在古东，南北两极连同树，分缘高彻在中央，五柳降下通天桥。有应山前对合同，平日要上归家去，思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思念佛来救，得到金莲去超生，设计世来别用主。用意点铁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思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上成佛勤礼拜，相持聪明智慧心。有听家人好说话，就算意马念无心。老庙降下青天咒。用心思念有神通，满天星斗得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神风来对号，报事领导大德清，三观大地诸比诸，下罪天责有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千点文波结地成，八大金刚来护法，诸位菩萨救众生。今领36愿将，五笔灵官紧随经，辅助弥勒成大德，保佑中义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青练风发显神通，下对得皮廿二月，调整神罗七宝星，为定北方为岁首，作清诸恶挂驾兵，大受元人向义女，火光落地化为田。四海人王来度道，国家祥和去健康，十方天兵护护法，保佑弥
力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道三阳面立春，武皇铁令驾下生，修复南严归正宗，往来坐合真言就，天下东来大壮兴。今日差路上凄凉，车神不敢来定心。凄凉一点心痛大，凄凉两边一条心，凄凉三边心鬼怕。梦两家魔化为平，修持劫瑞顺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佛，阿弥陀佛，十巧手。各位前缘的，当安尼念佛好，咱若有机会会当拜佛，安尼足介好啊！好，各位前缘，大家好，即马就要来读《笔孝经》，天地中孝，孝东先，一个孝字全家安，孝顺民心，孝顺主。孝顺主第一名言，孝是人道第一步，孝主下世则为先。自古忠臣得孝主，君选贤臣以孝良，尽心竭力孝父母，孝道不夺讲家庭，孝道贵在心中孝。孝亲亲戚莫讳言，少乎人间不识孝。亏心福孝天理还，诸事不顺人不孝。山地孝灵感动天，孝德贵顺无他妙。孝顺不分路向南，福禄皆由孝而起。天将孝主令眼观，人人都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主口来求孝义，孝父面上带孝男。公婆上边领尽孝，有了孝来有了贤，女德淑名先合孝，三强四德孝在前，孝在乡岛人亲近，孝在家中大小欢，孝主方人就款孝，孝化丰俗人品端，生前孝主声价贵。祝贺孝主万古传，处世唯有孝历代，孝灵感动地合天，孝经孝文化孝权，孝父孝力孝祖先，父母亲子愿为孝，今后就是好儿男，为人领把父母孝。下辈孝主教育还，当上父母不知孝，不孝受强无怨天。孝主民大太和尚，入孝出地自然安。亲在应孝不知孝，亲属知孝就慧然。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实行不在言。孝主治家全家乐，孝主治国万民安。五国同天皆因孝，一孝即是太平年。因孝不在贫和富。
全体亲心是好人，兄弟和睦结为好，忍用两字把好传，好将难处见真好，好用满面生情颜，有庙相传正义好，好事关管亲影单，赶紧后来光阴快。亲友我好，仇友天，生前为好，方为好，死后尽好多枉然。孝顺传家好是宝，孝顺温和好离家，又过贵日上帝好，乌鸦反复好亲颜，为人若是不知好。不如禽兽是可怜，一定万善好为首，上帝好义是根源，念佛行善也是好，后中佛力超九天，大哉好护大哉好，好义无穷好无边。此篇故故不离好，离好人伦颠得颠，念得十遍千个好，念得百遍万好传，千遍万遍常常念，消灾免难别好天。好，各位贤贤大家好。今仔就要来读道之宗旨，正天地，礼神明，爱国重视，敦品忠礼，好父母，重师尊，信朋友，和乡邻，改恶向善，讲明五伦八德。天法五教圣人之恶旨，较准视为公常之鼓励，切心得路，表价修真，恢复本性之自然，启发良知良能之志向，毅力立人，必达达人，满世界为清平。看人心为良善，记世界为大道，礼愿大同天，大道之行也，天下为公，宣贤以灵，当信受母，故人不独亲其亲，不独助其主，子闹有所终，众有所用。又有所调，官管孤独贵职者，该有所用。男有分，女有归，恶其气地也，不必重于己，令恶其不出于心也，不必为己，是故无必而不听，得欠乱职而不作。故为何而不义，是为大同。好，咱来最早来接题啊，点个介绍题啊。好，各位贤贤大家好。今仔就要来读海上清净经，老君愿大德无形，情欲天地。大德无情，运行日月；大德无名，供养万物。我不知其名，光明活道。福德者，有清有道，有动有静。天清地动，天动地静。男清女动，男动女静。共分流满。二生万物，清者独之源，动者静之基，人人相清净，
天地色界归，有人心好清，而心要治，人心好静，而欲牵制，将灵牵其欲，而心自静，静其心，而心自清，自然六欲不生，三毒消灭，所以不能者，为心未定，欲未显也。能见之者，内观其心，心无其心，为观其形，形无其形，观观其物，物无其物，三者既无，为见于空，观空亦空，空无所空，所空既无，无无亦无，无无既无，三业相即，即无所即，欲其灵生，欲其不生，即是真正，真常应本，真常得性，常应常静，常清净义，如此清净，渐入真道，既入真道，名为得道，虽名得道，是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得道，令我之者，可传圣道，若君法，上师无精，下师好精，上得不得，下得即得，即得之者，不明道德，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为有妄心，既有妄心，即生其神，既生其神，即着万物，既着万物，即生贪求，既生贪求，即是烦恼，烦恼妄想，又可生生，变作毒药，流浪生死，相沉苦海，应失真道，真常之道，悟者自得，得悟道者，常清净矣。各位贤贤，大家好！即马就要来读自主治家结缘，黎明即起，洒扫净土，了内外精洁，气分辨识，观色问候，一清自检贴，一将一还，当时来处不疑。观事观理，应念物力为坚，以利物而丢流，无人拍而骨者，自方必须强弱，宴客切勿流连，气枯即而结，花好性金玉，金色玉而精，凡所如珍馐，不应花恶。不无量典，三果六果，是阴道之门，地理切标，为归邦之福，东福不用准理，切切切其严庄，所中随我，这事不可不行，子孙随如，经事不可不通。一心不其强迫，教主要有义方，莫贪意外之财，莫饮贵良之酒，以见挑莫益，无占番宜，见强可亲邻，自家文顺，贴薄身家，理无求下。论上乖顺，
立见消亡，兄弟相亲，事分多润感，中游累月，以法属事业，幸福言，怪骨肉，岂是丈夫，重资财，国富了，不成人主，嫁女得家财，无所重聘，娶媳优淑女，无价好良，见富贵而生险用者，最可喜。有贫穷而作骄财者，坚木性，居家改正上，上即上香，处世改多言，言多必实，有时势力，而能必孤感，无贪口福，而自杀生情，乖僻自私，非我必得。灰灰自甘，家道难成。压力恶小，得救必受其累。屈自努成，急即可上医。听听发言，安知非人之亲属？当今乃三事，因事相争。天地非我之不是，自平心暗少，是非无量，受因无忘，凡事当流依地，必离不离在恶，人有依情，不可成道即心，人有何患，不可成依行心，简欲人见。不是真善，恶强因低，见是大恶，见性而起阴心，报在妻女，力愿利用暗境，何言子孙，家门和顺，虽用孙不给，亦有遗患，国可早完，即龙托无疑。自得自乐，读书自在圣贤，为关心全军国，小分安宁，顺时庆天，为人若处，自何经验，自必罗书，自主地家必言将。安尼好，咱歇一下，咱啊。食一个茶咧，吼，好淡淡，咱病毒较袂走入去，吼。迄个一个啊，迄个串联。咱来学三字经啊，读的时阵爱读个三字经哦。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故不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专，执灵妙，得人处，自不学，断其土。道燕山有义行，教我主名苦勇，用不教，夫之过，教不严，
sư trì tờ sư Phật tha huy so hỷ chiều Phật tha no hơ hủy dọc Phật tò Phật siêng khỉ diễn Phật tha Phật tỳ hỷ người hình chủ không xào sĩ xin số yêu xịp đế hỷ hiông yêu điện điện nguồn chiết thao ý thiên do tổng chiết hiông sư tuổi điện dòng để ý tiêu ý xiên ti chiêu hào tề thủ kiên bốn ti bó sổ siết bó bốn ít gì ship gì kiên việc gì thiên thiên gì ban tam đại giả thiên tề hiến tam công giả dịch quát xiên tam công giả quân xiên y phụ tử chi thu xuân hoạt xuân hà hoạt chiều đông thu sư sĩ quân phúc hiểu hoạt làm tộc hoạt xê đông thu sư phong yên hồ tiêu hoạt tùy hồ bọc kim hồ thu ngô hiển quân hồ sổ xịt can trà ca chi quỷ xịt gì đi tu chi hài hoàn phong tơ di son tiền hoàn chiếc tờ tôn kiêu khoản chiếc tờ ha hồn loan chiếc ngô tiêu hóa giải tông tộc hoàn căng hợp hoàn khoai chỉ sư sư tộc tuy kỳ kỳ hoàn tài hóa siêu hiền hiền thu ngô gặp san chi biển hoạt sù rộng hoạt con siêu thu sư biển cọc chi liệu hoạt dinh đi để tỷ xin thu ngô xiong quy yong buồn tê so xiên yêu thơ bọc thư tìm bút thiên truy điệu yêu thương hú yêu nhau xỉu thu tổng bút liên huy tổ tờ nhau siọc biệt sư tiệc thu điệu cọc diễn so xin ma yêu yong kê khen xỉ thu điệu điệu diễn so sư hoạt đi nó hoạt ai khu ai yốc thích chiến khu thiên chiếc hóng tiếp hiệu biệt thu ngô xiệt bọc to xiệt tâm khô cam kích xin hàm thu ngô bì thao to hàm trên chiao yêu kích xin điều thu ngô điều tịch so điều bảo thô kiếp bọc diệt yên si ưu tiệp này tạch yên hoặc viên siêu hoặc kỳ diệt tu sư siêng ghi tiêu tiệp cơ chính trọng thủ lý sinh sinh lý chủ chủ lý xuân chủ châu xuân chỉ hiền chiên nay kiêu trọng diễn chi đốn thủ châu yên thu hù chiều thiên chiếc yêu tề chiếc yong yong yêu số yêu y biển quân chiếc kiềng xin chiếc tiêu tu xịp đi diễn số tổng xuân số một uy quê tam chủ thuê phải xiao công chỉ su mùa ngô học chiều lê gác xìa dọc su sò
破六业，今不苦，为书学人强尊，知识字，讲说文，有古文，大交断，礼初记，不可乱，欲讲学，故其还，但落说，令之源。还分无，诸讲究，相分果，因故独，为学者，必有错。小学中，知数书，论语者20篇，君地主，义善言。明主者，7篇旨，讲道德，说仁义，笃中庸，乃空七，中不偏，阳不逆，读大学，乃正主，自修者，至定地，好经通，处处俗。这个有共款的顺序嘞。有啦。哦。如六经四科读，诗书易，礼春秋。道六经，东讲求，有连山，有归洞，有周易，三易常，有颠磨。有混课，有细练，此之二，五就讲，六就礼，拄六关，尊地体，大小大，助礼器，出圣言，礼乐器，越国风，越雅尚，何事诗，东方英。诗意无，春秋作，有波变，结言恶。三环者，有公羊，有做事，有国良。经纪名，方学主，说医药。记记书，五主者，有顺阳。分中主，急怒中，行主通，学主主，好世地上士，主一龙，至皇帝，好三皇，地上帝。当有无，二地，上一顺，清圣世，下有富，上有通，朝文武，升三王，下团主，家天下，数百载，天下社，空法下。国和相，六百载，至朝王，朝武王，至都朝，800载，最长久，朝直东，皇光对，应干戈，上游水，至春秋，上建国，五霸强。七祥顺，应天时，七间病，观二世，土汉经，左经，汉业见，至孝平，皇王传，皇武兴，归东汉，数百年。将伊见，为蜀我，正汉景，二三国，七两晋，
壮节家，鸟顶行，为南调，多金陵，北元贵，分东西，有文州，比歌节，大智随，一好有，不在还，七通俗，东歌作，体二书。都随乱，抗国基，20团，300载，鸟灭之，国内改，鸟当进，急汉州，前5代，皆悠悠，险上英，受州县，18环，南北分。辽以金，在清地，元灭金，全壮世，以道果，萧天代，90年，国作废，太祖兴，国大明，何鸿武，多金陵，大成祖，天燕京，16世，至中金。观音树，跳如林，李通出，新气魂，新世祖，迎景明，净树风，刻大定，有空阳，立天家，临安府，地极宽，得含干，变乱体，西营法。妖道癖，东江河，传统玉，传九地，元清物，革命经，会地制，立宪法，建民国，古金史，全在主，在地乱，地形衰，事虽还，福有处，书其一，汉书二。约翰3，国治术，兼正经，参通教，读书者，可信录，通古今，欲亲目，表义上，他心以为，调遗书，识遗书，识中年，书行学。古圣贤上勤学，着中令，学老伦，必记事，学请勤，必普遍，写德感，必无事，请地面，学有贤良，对此故，必不教，自勤苦，如龙吟，如应说。沙虽贫，学不拙，如负薪，如挂甲，薪虽劳，犹可读。左脑传27，四法分，学书籍，必记脑，有火皮，命消生，以读书，欲了何82。对大庭，开道书，必记行，上清年，年消生，以立志，应8岁，令应时，必7岁，令父期，必应5，人清治，令有学，东孝之，大文机，令变勤。写道运，应人，秘如子，请聪明，内男子，东自景，东流岸，风7岁，起心动，作正如，必须有，因主内有学，免义地。见修也，皆修行，故不学，汉为人，
含土司，通量日，言不合，不如文，表二合，重二行，上帝君，下定义，上灵心，天父了，公义节，如意福，人为主，心满意，我教主，为一经，天有功，地无益，在自在，义免力。三有经章好安尼，都无简单的吼。安尼是大人90外岁啊，80外岁啊，要安尼进足辛苦的。好，辛苦安尼头要直接进。好咱休一下咱要做功德回向的咱就双手合作伙。好，咱双手合作伙咱要来做功德回向好，咱来念愿以诸功德，我是普救一切，我定以众生皆众生福道即摆来要功德回向，咱家己爱报名了互条妈妈会等待今仔是大人80外岁、90外岁生心生意较紧有一点点功德嘛，要来回向回向互咱的七世父母啦回向互咱的七世师长回向互冤亲债主回向咱今年咱大家本人拢有得到功德安尼好大家身体健康平安会当来读经叫功德回向，安尼大家拢欢喜，安尼真介好，感恩谢谢食行路行起来安尼运动得健康，安尼感恩谢谢谢一下若要学千字文，当过来另外学。好，谢谢。较紧对啦
让我们先开始帮你学倒立空，再空，三空，混倒立空，
到公，温到公，显作相。各位贤贤，请坐下。师公上天诸宾，夫妻大同，师母师我同大太人受之方因，头这人我大师师，真人师大师，我是谁会，一直真贵叫爱慕。如果啊，伊若再一次见面咱好个机会，伊注意新人小姐，大家来坚持学习。这个咱现场咧坐所拜的师傅，咱顶礼拜讲到道顶。因为即摆办即个互我无讲了，即个办吼，简单介绍者，这乌孙遐就是吼，过去吼，含咱17代祖师同齐做伙修的因的地主其中之一。啊，因为伊阵仔必须考试考好，尾也去拜咱师尊为师，所以咱师尊就封伊为道长。比如讲，迄个咱像迄个韩语里韩老前人吼，咱嘛是拢称呼伊还做韩道长，所以即个道长毋是咱啊一个。因暗，咱咧搁介绍就是咱的点传书。点传书就是代替咱师尊师母点传心法的词语，点传书。点传书嘛会使讲是代理书代替咱老师做讲话出。啊，做点传书，又搁称为经理，就是讲得到以后，期待如上，必非相似，而且师道以前作为众人的表示者。领前人就有资格担任这个点传书的资格，担任点传书无迁道坤道，也无讲有结婚无结婚的同做，配天行道拢是认真的。点传书诗写这个爱快马加鞭，经理的爱就是像咧大门安尼时时拢开开，经理的爱就是像咧种树啊安尼咧种花盆，这在这个花。伊咧生长，全部即个花盆咧生长，爱调节落好，每一盆的花盆，每一盆的种子无共类，可是生长拢共款，伊的成长拢共款，经理的爱嘛是共款，拢爱抚摸伊。大门字就是讲上济的爱，做经理的爱到足自在，袂当爱甲足无闲，啊嘛袂当讲。爱到强横，毋是讲这个花这较水，你着对伊比较较好，袂当分家己，袂当讲这花较顺利的长，大家拢亲像迄个葡萄的田，咱咧葡萄皮，好在葡萄的田吼，拢安尼整够清净的吼，啊全部拢相共，就敢若像咱兄弟姊妹啊，像迄个。葡萄的地安尼，每一目兄弟姊妹拢关心，拢开悟，毋是兄弟姊妹开悟尔，经理嘛是爱开悟大自在。做经理袂当凭外口外王心，包括内底无功夫，内底有时嘛爱摕出来晒日头，叫做恰处之心。只要经理时常心境有摕出来庇护工。自然，这个经理无限的代志，伊时时刻刻伊就会头载甲认真，时时刻刻会代理上天，时时刻刻像六道万行法一个足好的条件，伊的较少听就会爱无限无数，带足济人上班，因为迄治安嘛是慢慢顾起来，可爱的兄弟姊妹嘛心印起来。
也是心印心搭牵会起来，也是爱心印心搭你袂着，也是爱心印心搭袂住绝，也是爱心印心，互山底的甘愿惹，互人爱，互山底的分人理，互人爱。若无爱，就毋爱做，就袂分人惹。所以只要咱人有赤手之心，甘愿。摕出来看卖，自然拢会在你天。每一个人毋是经理爱，每一个人拢爱。咱要在你天救兄弟姊妹，毋是只有干那经理的工作而已。经理的门定定开，但每一个人拢爱活到圆满，才会当达到天道。经理对咱付出爱、牵挂，真正是爱看个人。每一个人拢爱。不只是只有经理才爱，这老师互我就介绍到遮。来，咱所拜的就是因果书。因果书就是因书甲果书，这嘛毋是咧指一个人。第一项，咱咧度人，爱先度咱的阿爸、阿母，咱的兄弟姊妹手足体。咱的肉亲，也是有足美好的朋友，外口的少年。因为咱的地位无够，咱嘛无足好的道理，所以咱只敢共报。我甲你带，我用我家己的性命甲你担保，真真正正的天理。我用我的性命甲你报，因为我知影这足好足好，我嘛无目的。真真正正，我嘛拢有头壳咧甲你斗相共，甲你关心。因为我就是咧开悟，我就是真真正正咧开悟，我嘛希望你爱赶紧的去开悟。这个去开悟意思就是讲，我做爱妙智慧，要得到上天的爱真真正正发际陀罗蜜，欢喜心讲袂出来，无限的欢喜，足侪欢喜斗做伙，安尼无法度通去形容。有智慧安尼，因为咱人的心咧应天心，毋知影讲的悬到偷偷咧斗相共，因为我就是人而已啊，咧学佛祖无简单，我咧安怎学佛祖的卡意，咧安怎互爱，这是恭敬无私的爱，就是爱爱到快乐，毋是爸仔囝爱，翁仔某爱，也毋是阮阿兄阮阿姐爱。这是咱的结亲老母娘的婚姻，这就是天的心的爱，袂晓形容。因为咱每一个人拢有做到这公平无私的爱，安尼就是佛国啦，嘛袂变成。只要咱互人爱，你的心有公平无私的爱，你也毋做佛祖啦，就透变成，就亲像天安尼爱大地，爱万物，爱宇宙啊。爱一丛树啊，爱一粒山啊，爱一丛树啊，爱一粒风飞沙，爱一个幼苗草啊，袂记你家己，袂记你我，伊的爱全部拢写出，要哪有故事，袂记你我，爱拢全部写出，安尼就做仙啊。所以已经大理天啊，所以会使讲，这个因果书嘛是会使讲，伊是大理天啊。这个因果书就是咧讲因书加果书，因书就是讲引进他人来求道的，果书就是讲向求道而保证讲伊所求的道就是真理天道的啦。讲是谁带领咱踏上解脱的道路，就是因果书。因果书就是当来下生依缘骨，下千百样的化身。是你的祖师向芸芸众生所存出的千手千眼，最新的因果书必须爱开三个条件，就是讲悲悯、辛苦、耐心。若无因果历史的引证甲担保，咱嘛袂当知道。所以咱爱拜因果书，感谢伊的文字。安尼今年时间的观念，互我介绍到遮，讲了无圆满的所在，也希望尊敬我大家大家包涵。以上。
足過於方之種喎。
言佳句。莎士比亚名言录点 HTML http://menzion.zizdik.com/mengrun/e%80%80%80%E%90%. 与其做愚蠢的智人，不如做聪明的愚人。莎士比亚谦逊是最高的克己功夫。莎士比亚口头的推测不过是一些悬空的希望，实际的行动才能够产生决定的结果。莎士比亚爱情，它会随着全身的血液，像思想一般迅速通过了五官四肢，使每一个器官发挥双倍的效能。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为细的声音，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恋人的感觉比带壳蜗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恋人的舌头是善于辨位的。巴丘斯希腊酒神显得迟钝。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莎士比亚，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倘不拿出来贡献于人世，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莎士比亚最后的结果确定工作的成败。莎士比亚智慧是命运的一部分。一个人所遭遇的外界环境是会影响他的头脑的。莎士比亚，我们做的坏事往往因为正好迎合下等人的口味，就被他们高声夸奖，说成是我们办的好事。莎士比亚志向不过是记忆的努力，生气勃勃地降生，但却很难成长。莎士比亚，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座园圃，我们的意志是这园圃的园丁。莎士比亚出门看天气，上是问行情。莎士比亚春光不自流，莫怪东风恶。莎士比亚女人，你的名字是弱者。莎士比亚自愿的贫困胜于不定的浮华。穷奢极欲的人要是贪得无厌，比最贫困的而知足的人更是不幸的多了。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莎士比亚无言的淳朴所表示的情感才是最丰富的。莎士比亚真正勇敢的人，应当能够智慧地忍受最难堪的荣辱，不以身外的荣辱介怀。用息事宁人的态度，避免无谓的横祸。莎士比亚多听少说，接受每一个人的责难，但是保留你的最后裁决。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否则等于没用。莎士比亚友谊在别的事情上都是可靠的，在
恋爱的事情上却不能信托，所以恋人们都是用他自己的唇舌，谁生着，让他自己去传达情愫吧，总不要请别人代劳。因为美貌是一个女巫，在她的魔力之下，忠诚是会在热情里溶解的。莎士比亚世间的任何事物，追求时候的兴致总要比享用时候的兴致浓烈。一艘新下水的船只扬帆出港的当儿，多么像一个娇养的少年，给那轻狂的风儿爱抚搂抱。可是等到他回来的时候，船身已遭风日的侵蚀，船帆也变成了百结的破捺。他有多么像一个落魄的浪子，给那轻狂的风儿肆意欺凌。莎士比亚真理是永远蒙蔽不了的。莎士比亚一个本领超群的人，必须在一群劲敌之前，才能够显出他的不同凡俗的身手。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的外貌。莎士比亚世界上有一种人，他们的脸上装出一副心如止水的神气，故意表示他们的冷静，好让人家称赞他们一生智慧深沉，思想渊博。他们的神气之间，好像说，我的说话都是轮音天语，我要是一张开嘴唇来，不许有一头狗乱叫我看透这一种人。他们只是因为不说话，博得了智慧的名声。可是我可以确定说一句，要是他们说起话来，听见的人，谁都会骂他们是傻瓜的。莎士比亚每一个被束缚的奴隶都可以凭着他自己的手挣脱他的锁链。莎士比亚凭着日晷上前丝的阴影，你也能知道时间在偷偷地走向亘古。莎士比亚草率的婚姻少美满。莎士比亚苦难可以试验一个人的品格，非常的遭遇可以显出非常的气节。莎士比亚本来无望的事，大胆尝试往往能成功。莎士比亚思想是生命的奴隶，生命是时间的弄人。莎士比亚庄严的大海产生蛟龙和鲸泥，清浅的小河里只有一些宫廷族美味的鱼虾。莎士比亚品性是一个人的内在，名誉是一个人的外貌。莎士比亚一个使性子的女人，就像翻腾的浊水，纵使口干舌燥，也不愿啜饮一口。莎士比亚真实爱情的途径并不平坦。莎士比亚无论男人女人，名誉是他们灵魂里面最切身的珍宝。谁偷窃我的钱囊？不过偷窃到有一些废物，一些虚无的幻值，他从我的手里转到他的手里，他也会做过千万人的奴隶。可是谁偷了我的名誉去？
那么他虽然并不因此而富足，我却因为失去他而成为赤贫了。莎士比亚，不要污蔑你所不知道的真理，否则你将以生命的危险重重补偿你的过去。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上天生下我们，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不是照亮自己，而是普照世界。因为我们的德行倘不能推及他人，那就等于没有一样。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人类的营养品，莎士比亚爱情的鲜艳的容色和热烈的心，也会因困苦而起了变化。莎士比亚最恶劣的事态总有一天告一段落，或者逐渐恢复原状。莎士比亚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宁愿做一朵篱下的野花，不愿做一朵受恩惠的蔷薇。与其逢迎献美，偷取别人的欢心，无名被众人所鄙弃，莎士比亚任何恶德的外表也都附着若干美德的标志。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它能使一切恐惧、震惊和痛苦在深受时化作甜蜜。莎士比亚不如意的婚姻好比是座地狱，一辈子鸡争鹅斗，不得安生。相反的，选到一个称心如意的配偶，就能百年协和，幸福无穷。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可是不要过分狭隘。莎士比亚如果一年到头如假日，岂不像连日工作那样疲乏？莎士比亚若是一个人的思想不能比飞鸟上升得更高，那就是一种卑微不足道的思想。莎士比亚无论一个人的天赋如何优异，外表或内心如何美好，也必须在他的德性的光辉照耀到他人身上发生了热力，再有感受他的热力的人把那热力反射到自己身上的时候，才能体会到它本身的价值。莎士比亚富贵固然和友谊的好坏无关，但是贫穷却最能考验朋友憎爱分明的真假。莎士比亚不速之客只在告辞以后才最受欢迎。莎士比亚无言的纯洁的天真，往往比说话更能打动人心。莎士比亚与其做愚蠢的聪明人，不如做聪明的愚人。莎士比亚闪光的东西，并不都是金子，动听的语言并不都是豪话。莎士比亚华夏在富丽堂皇，也只是坟上楼阁。莎士比亚明智的人绝不坐下来为失败而哀嚎，
他们一定乐观地寻找办法来加以一管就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堕落的子孙可以把贵贱的门第败坏，把巨富的财产荡毁，可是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配的神明。莎士比亚黑夜使眼睛失去它的作用，但却使耳朵的听觉更为灵敏。它虽然妨碍了视觉的活动，却给予了听觉加倍的补偿。莎士比亚自有戏剧以来，他的目的始终是反莎士比亚充实思想，不在于言语的复利。莎士比亚在时间的大钟上只有2个字：现在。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冗长是肤浅的早逝。莎士比亚千万人的失败，都有是失败在做事不彻底，往往做到离成功上差一步就终止不做了。莎士比亚情欲犹如炭火，必须使它冷却，否则那烈火会把心儿烧焦。莎士比亚对自己不信任，还会信任什么真理？莎士比亚心中充满旋律，能渗透到人们的心灵。莎士比亚，我的言语高高飞起，我的思想滞留地下。没有思想的言语永远不会上升天界。莎士比亚美貌和智慧很少结合在一起。莎士比亚让我指点20个人做人的道理，倒还容易。可是要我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奉行自己的教训，就没那么简单啦。莎士比亚不要想到什么就说什么，凡事必须三思而行。莎士比亚道德和才艺是远胜于富贵的资产。堕落的子孙可以把贵贱的门第败坏，把巨富的财产荡毁，而道德和才艺却可以使一个凡人成为不朽的神明。莎士比亚人若神经紧张，说东道西，就会犹豫不定，反把事情耽误了。耽误的结果是叫人丧志气连，寸步难移。莎士比亚对人要和气，但不要狭逆。莎士比亚起先的冷淡，将会使以后的恋爱更加热烈。莎士比亚如果要别人诚信，首先要自己诚信。莎士比亚当命运突然改变了心肠，把他的宠儿一脚踢下山坡的时候，那些攀龙附凤之徒本也跟在他后面匍匐批评的，这时候便冷眼看他跌落，没有一个人做他患难中的同伴。莎士比亚残忍藏着锋利的牙齿，莎士比亚忠诚因为努力的狂妄而变得毫无价值。莎士比亚人生就像是一匹用闪恶的丝线交错成的布，我们的善行必须受我们过去过失的鞭挞，才不会过分趾高气扬。我们的罪恶又赖我们的善行把它们掩盖，
才不会完全绝望。莎士比亚，我可以教训20个人，吩咐他们应该做些什么，做这20个人中间的一个。履行我自己的教训，我就要敬谢不敏了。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装傻的好也是要靠才情的，他必须窥视被他所取笑的人们的心情，了解他们的身份，还得看准了时机，然后像窥视田眼前每一只鸟雀的夜莺一样，每个机会都不放松。这是一种和聪明人的艺术一样艰难的工作。莎士比亚一切朋友都要得到他们忠贞的报酬，一切仇敌都要尝到他们罪恶的苦悲。莎士比亚没有德性的美貌，是转瞬即逝的。可是因为在你的美貌之中有一颗美好的灵魂，所以你的美貌是永存的。莎士比亚万事总居首权力派，不能但问良心。莎士比亚爱和炭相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莎士比亚一套衣服、一顶帽子的式样时髦不时髦，对于一个人本来是没有什么相干的。莎士比亚只需一阵烈风就能把乌云吹散，并不是每块乌云都能引起一场风暴。莎士比亚失去了诚信，就等同于敌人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我荒废了时间，时间便把我荒废了。莎士比亚，爱情是叹息吹起的一阵烟，恋人的眼中有他净化了的火星，恋人的眼泪是他激起的波涛。他又是最智慧的疯狂，梗头的苦味，吃不到嘴的蜜糖。莎士比亚，青春是块原料，迟早要制作成型。莎士比亚，青春的特征乃是动不动就要背叛自己，即使身旁没有诱惑的力量。莎士比亚，若有旱烟，其实岂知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结果总是在骄傲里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人的一生是短的，但如果卑劣地过这短短的一生，就太长了。莎士比亚，您的花言巧语对于了解您的人来说，是足以泄露您的空虚和弱点。莎士比亚，人在不走运的时候总是带出一副老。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风。莎士比亚，报复不是勇敢，忍受才是勇敢。莎士比亚，自古红颜多过命。莎士比亚，人类是一件多么了不起的杰作，多么高贵的灵性，多么伟大的力量，多么优美的仪表，多么文雅的举动，在行为上多么像一个天使，在智慧
上多么像一个天神宇宙的精华，万物的灵长。莎士比亚漂亮的阐发给俊俏的脸蛋平添光彩。莎士比亚直到再找不到对手，才收藏起自己的剑锋。莎士比亚人生苦短，若虚度年华，则短暂的人生就太长了。莎士比亚90上得来的朋友，等到酒尽樽空，转眼成为路人。莎士比亚时间老人自己是个秃顶，所以直到世界末日也会有大群秃顶的徒子徒孙。莎士比亚爱情不是花映下的甜言，不是桃花源中的蜜语，不是青年的眼泪，更不是死硬的强迫。爱情是建立在共同语言的基础上的。莎士比亚天色越是晴朗空明，越显得浮云的浑浊。莎士比亚名字有什么关系把玫瑰花叫做别的名称？它还是照样芳香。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结。莎士比亚音乐有一种魅力，可以感化人心向善，也可以诱人走上堕落之路。莎士比亚谁想要马高山夷为平地？当一座山推倒以后，另一座山又已经堆了起来。莎士比亚毒药有时也能治病。莎士比亚从各方面对习俗的质疑，是每一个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真诚的爱情永不是走一条平坦的道路的。莎士比亚没有力量的意志，就如同假装士兵的莎士比亚生命的短促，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遥远的后世。莎士比亚时间正像一个趋炎附势的主人，对于一个邻居的客人不过和他略微握手，对于一个新来的客人却伸开了两臂，飞也似的过去抱住他。欢迎是永远含笑的，告别总是带着叹息。莎士比亚不应当急于求成，应当去熟悉自己的研究对象，锲而不舍。时间会成全一切，凡事开始最难，然而更难的是何以善终。莎士比亚大海有崖岸，热烈的爱却没有边界。莎士比亚，我们宁愿重用一个活跃的侏儒，不要一个贪睡的巨人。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统。莎士比亚爱和炭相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莎士比亚，假如我必须死，我会把黑暗当作新娘，把它拥抱在我的怀里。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莎士比亚血液中的火焰已燃烧起来，最坚强的誓言也就等于草杆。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
莎士比亚白糖上面浇蜂蜜，蜂蜜上面盖白糖。莎士比亚心灵的伟大表现的并不明显，因为莎士比亚尿泡虽大无斤两，平砣虽小压千斤。莎士比亚有德的妇人，即使容貌丑陋，也是家庭的装饰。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生活里没有书籍，就好像没有阳光；智慧里没有书籍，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莎士比亚演戏的好像总是那3个人丈夫。莎士比亚竟由爱早，还是爱逐境迁。莎士比亚勇气是在磨练中生长的。莎士比亚爱和碳相同，烧起来得设法叫它冷却，让它任意着，那它就要把一颗心烧焦。莎士比亚理智可以制定法律来约束感情，可是热情激动起来，就会把冷酷的法令灭弃不顾。年轻人是一头不受拘束的野兔，会跳过老年人所设立的理智的藩篱。莎士比亚，你要看见朋友之间用的这不自然的礼貌的时候，就可以知道他们的感情已经衰落。莎士比亚生命短促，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辽远的后世。莎士比亚不要指着月亮起誓，它是变化无常的，每个月都盈亏圆缺。你要是指着它起誓，也许你的爱情也像它一样的无常。莎士比亚最深刻的真理是最简单和最朴素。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患难相济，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莎士比亚人世间的贺光荣，往往产生在罪恶之中，为了身外的福名，牺牲自己的良心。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行为才是中心的最好说明。莎士比亚正像太阳会从乌云中探出头来一样，不依粗俗，可以格外显出一个人的正直。莎士比亚谁告诉我真话，即使他的话里藏着死亡，我也会像听人家恭维我一样听着他。莎士比亚一切礼仪都是为了文饰那些虚应故事的行为，言不由衷的欢迎，出尔反尔的殷勤而设立的。如果有真实的友谊，这些虚伪的形式就该一律摒弃。莎士比亚，我承认天底下再没有比爱情的责罚更痛苦的，也没有比服侍他更快乐的事了。莎士比亚衙门8字朝南开，有理无钱莫进来。莎士比亚忠诚的爱情充溢在我的心里，我无法估计自己享有的财富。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的华丽精致，会把平行线刻上美人的额角，
会吃掉稀世珍宝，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英雄诗时把头低，凤凰落架不如鸡。莎士比亚任何一种兴趣都包含着天性中有轻。莎士比亚有力的理由造成有力的行动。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抛弃时间的人，时间抛弃他。莎士比亚在紧张的行动中间，言语不过是一口冷气。莎士比亚良心无非是懦夫们所用的一个名词，他们害怕强有力者借他来做搪塞。莎士比亚洪水可以从涓滴的细流中发生。莎士比亚爱情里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淳朴和忠诚所呈现的领悟总是可取的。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正直的人绝不胆怯。莎士比亚情为无价宝，甚为护身术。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正直的人绝不胆怯。莎士比亚为剑往往是非野心的阶梯，凭借着他一步步爬上了高处。当他一旦登上了最高的一级之后，他便不再回顾那梯子，他的眼光才夺目仰望云霄，瞧不起他从前所视为凭借的低下的阶梯。莎士比亚最理想的境地既不可达，人往往不知退而求其次。莎士比亚和狐狸打交道，你必须比他更有心。莎士比亚生平富足的盛世突然养成一批懦夫，困苦永远是坚强之母。莎士比亚强有力的理由产生强有力的行动。莎士比亚熄灭吧，熄灭吧，瞬间的灯火。人生只不过是行走着的影子。莎士比亚要是在我们的生命之中，理智和情欲不能保持平衡，我们血肉的邪心就会引导我们到一个荒唐的结局。可是我们有的是理智，可以冲淡我们汹涌的热情肉体的刺激和奔放的淫欲。莎士比亚虽然全是一头不直的熊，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莎士比亚好酒无需招牌。莎士比亚有很多良友，胜于有很多财富。莎士比亚无数人世的变化孕育在时间的胚胎里。莎士比亚老实人从来不吃亏。莎士比亚为的之前是请求，记得之后是命令。莎士比亚爱情的野心使人备受痛苦。莎士比亚酒池上得来的朋友，等到酒尽樽空，转眼成为路人。一片冬天的乌云刚刚出现，这二飞虫们早就躲得不知去向了。莎士比亚不管饕餮的时间怎样吞噬这一切，我们要在这一息尚存的时候，
努力博取我们的声誉，使时间的镰刀不能伤害我们。莎士比亚不良的习惯会随时阻碍你走向成名获利和享乐的路上去。莎士比亚傻瓜的迟钝是才子的磨刀石。莎士比亚我们一个指头痛疼的时候，全身都会觉得难受。莎士比亚善恶的区别在于行为的本身，不在于地位的有无。莎士比亚金钱是个好兵士，有了它就可以使人勇气百倍。莎士比亚愚人的蠢事算不得稀奇，聪明人的蠢事才叫人笑痛肚皮。因为他用全副的本领证明了自己的愚笨。莎士比亚诡计需要伪装，真理喜欢阳光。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莎士比亚爱你自己要爱在最后，真爱那些恨你的人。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略多的好处。在你的右手里永远举着温顺的和平之，免得嫉妒之徒说闲话。做人要公正，不要怕。你所要达到的一切目的，应该是你的国家、上帝和真理所要达到的目的。莎士比亚谣言会把人们所恐惧的敌方军力增加1倍，正向回声会把一句话化成2句话一样。莎士比亚轻浮和虚荣是一个不知足的贪食者，他在吞噬一切之后，结果必然牺牲在自己的贪欲之下。莎士比亚老实人就是傻瓜，虽然一片好心。莎士比亚谣言是一只凭着推测、猜疑和臆度吹响的笛子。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冗长是肤浅的早是莎士比亚为失策找理由，反而是该失策更明显。莎士比亚习气那个怪物，虽然是魔鬼，会吞掉一切的羞耻心，也会做天使，把日积月累的美德善行熏陶成自然而令人安之若素的家常便饭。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莎士比亚统一的太阳照着他的宫殿，也不曾比了我们的草屋。日光是一视同仁的。莎士比亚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更多的好处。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风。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结果总是在骄傲中毁灭了自己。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莎士比亚任何大人物的张氏，无论是国王的冠冕摄政的宝剑大将的琼标，或是法官的礼服，都比不上仁慈那样更能衬托出他们的庄严高贵。莎士比亚什么地位、什么面子，多少愚人为了你这虚伪的外表而凛然而生。为莎士比亚
老实说，必就有许多大人物，尽管口头上拼命讨好平民，心里却一点也不喜欢他们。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倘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别人的身上，他就等于一无所有。也只有在把才能发展出去以后所博得的赞美声中，才可以认识它本身的价值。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它能使一切恐惧、震惊和痛苦在深受时化作甜蜜。莎士比亚没有什么事是好的或坏的，但思想却是其中有所不同。莎士比亚人生就像一段重复叙述的故事一般，可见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莎士比亚被认为是诚实的人都会感到心里有莎士比亚，你的舌头就像一匹快马，它奔得太快，会把力气都奔完了。莎士比亚放弃时间的人，时间也放弃他。莎士比亚命运如娼妓，听见遭遗弃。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那就不是真的爱情。莎士比亚生命在发展中得到延长，因为思想莎士比亚两个人骑一匹马，总有一个人在后面。莎士比亚要是不能把握时机，就要终身蹭蹬，一事无成。莎士比亚传播思想，无损于思想的传播者。莎士比亚，我们所要做的是，应该一想到就做，因为人的想法是会变化的。有多少舌头，多少手，多少意外，就会有多少忧郁，多少迟延。莎士比亚，你写诗句，和他交换着爱情的纪念物。在月夜他的窗前，你用做作的声调唱着假作多情的诗篇，你用头发编成的外环指解虚华的事物，琐碎的玩具、花束、糖果，这些可以强烈地骗有一个稚嫩的少女之心的信使来偷的她的情。你用诡计盗取了她的心。莎士比亚，我们粗心的错误，往往不知看重我们自己所有的可贵的事物，直至丧失了它们以后，方是认识它们的真价。我们的无理的增贤，往往伤害了我们的朋友，然后再在他们的坟墓之前追凶哀泣。莎士比亚浪子挥霍的是他的祖业，财迷葬送莎士比亚。虽然权力是一头不直的熊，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那实在是一种浪费。上天生上我们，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不是照亮自己，而是普照世界。因为我们的德行上不能推及他人，那
就等于没有一样。莎士比亚无瑕的名誉是世间最纯粹的珍珠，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行为才是中心的最好说明。莎士比亚无数人的失败，都是失败于做事情不彻底，往往做到离成功只差一步就停下来。莎士比亚女人是用耳朵恋爱的，而男人如果会产生爱情的话，却是用眼睛来恋爱。莎士比亚时间是审查一切罪犯的最老练的法官。莎士比亚俏皮话就像练剑用的钝刀猴子，怎样使也伤不了人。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是患难相济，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莎士比亚志愿不过是记忆的努力，总是有始无终，虎头蛇尾，像未熟些果子密布树梢，一朝红烂就会离去枝条。莎士比亚一个人看不见自己的鼻子，教堂屋顶上的风信标变幻莫测。莎士比亚适当的悲衰可以表示感情的深切，过度的伤心却可以证明智慧的欠缺。莎士比亚恶人的友谊一下子就会变成恐惧，恐惧会引起彼此憎恨，憎恨的结果总有一方或双方得到就有应得的死亡或祸根。莎士比亚谦虚是最高的克己功夫。莎士比亚欺人的希望是一个宁人。一个时刻，当死神将要温柔地替人解除生命的羁绊的时候，虚伪的希望却拉住他的手，使人在困苦之中苟延残喘。莎士比亚尤其是小孩子的工作。莎士比亚社会建筑在实力上头，所以实力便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莎士比亚必有忍，春乃有季，有容则乃大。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到别人的身上，他就等于一无所有。莎士比亚皇上就跟我一样，也是一个人罢了。一朵紫罗兰花，而他闻起来跟我闻起来还不是一样。他头上和我头上和顶着一方天，他也不过用眼睛来看，耳朵来听啊。把一切容钱丢开，还他一个赤裸裸的本乡，那么他只是一个人罢了。虽说他的心思寄托在比我们高出一层的事物上，可是好比一只在云霄里飞翔的老鹰，它有时也不免降落下来，栖息在枝头或地面上。
莎士比亚，如果我们生命的天平上，一边没有理智的平衡，另一边情欲的平盘，那么我们身上下流的欲念就会把我们引导到荒唐透顶的结局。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表面的彩饰，会在美人的额上掘深沟浅槽，会失掉稀世之珍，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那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衣服新的好，朋友旧的好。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人们在被命运眷宠的时候，勇倔强弱至于贤不孝，都看不出什么分别来。可是一旦为幸运所抛弃，开始设立惊涛骇浪的时候，就好像有一把有力的大扇子，把它们扇开了，柔弱无用的都被扇去，有毅力有操守的却会着力不动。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莎士比亚良心这玩意儿使人变胆怯，想做小偷，害怕谴责，想谩骂重伤，又怕斥责。良心是在人内心造反的最怕寂寞的家伙。莎士比亚恋爱是盲目的，恋人们瞧不见他们自己所干的傻事。莎士比亚正直的人必须和正直的人为伍，因为谁是那样刚强，能够不受诱惑呢？莎士比亚先言蹉跎，来日无多，20隶书，醒来问我，衰草枯杨，青春易过。莎士比亚思想自由的精灵。莎士比亚上一页123456名言佳句，作者名彦一名英国培根。莎士比亚谚语歌德欧洲巴尔扎克高尔基毛泽东鲁迅雨果法国马克思富兰克林罗曼罗兰爱因斯坦泰戈尔维吾尔族爱默生苏霍姆林斯基托夫勒列宁西塞罗卢梭美国德国爱现生蒙田苏联日本阿拉伯契诃夫俄罗斯蒙古族恩格斯亚里士多德列夫托尔斯泰。更多名言佳句分类：人生、生活、爱情、智慧、真理、时间、科学、思想、人类生命、工作、劳动、幸福、友谊、知識、成功、力量、社会价值、创造、理想、道德、自然。更多 http://menzion.zizdik.com/mengrn/e=% 80% ndroducdioL and udao.html
先天大道简介中应对照 http://www.library.com/category/C63006.htm Introduction to DAO 先天大道简介 Introduction to DAO 中应对照先天大道简介一和为先天大道二道与我有什么关系？三求道是求什么？四求道对我有什么好处？五具备什么条件才可以求道？六求道对我的生活有什么影响？七道的宝贵有什么印证？一和为先天大道，先天大道又简称道。我们若仔细地去观察，心窍开悟之后，就可发觉宇宙间森罗万象皆是杂而有序，而自然界万事万物的运转也都有一定的法则。这天地人是万物的真主宰，就是道。道乃在天地生成之前即已存在，故曰先天大道。道者理也，理就是真理。在天地人万物未生以前，道即已存在，而道能生天、生地、生人、生万物万类。在天地人万物毁灭之后，道不会毁灭。道因为无去无来，不生不灭，乃代表着宇宙间亘古不变的真理。道的本体，也就是宇宙自然的本体。在混沌未判之初，宇宙间只是一团灵妙理，无天无地无人，也没有语言和文字，所以我们是无法以任何语言、文字或思虑来形容它。故大道无名，强名曰道。我们也是勉强用到这个名词来代表它。在天地万物生成之后，早又能贯穿于宇宙万事万物之中，使一切的自然现象均能呈现和谐有条不紊的运转。这就是道的妙用。道大理为，我们虽然无时无刻离不开道的本体和妙用，却又很不容易去认识它。因此在2-3千年前，各教圣人应运出世，各化一方，针对当时天时地利及众生的根器，留下千经万典，传下诸多去恶从善的修持法门，同时也让芸芸众生认识了冥冥中宇宙万事万物均有一个真正的主宰，或称为上帝，或称为造化，或称为天主。我们称其为道或无生老，均是一名而同义。我们对道有了深一层的认识和体悟之后，就会了解天地间实无一物不是道之本体与妙用的合一。因此道虽然涵盖各大教门的经义，为千门万教的总源头，确实不局限于宗教的领域里。而上帝或老也不只代表着一切宗教的最高信仰中心，更是天地万事万物万类的根本源头与最高主宰。
及宇宙间永恒不变的真理之道。所以我们今天有机会了解什么是先天大道，不只找到了各大教门的最高信仰中心，也找到了宇宙的根本源头与最高主宰，更能对宇宙至高无上的真理有一个初步的认识。道之真义，在先天之先不为先，在后天之后不为后。即大上有可量，即为上有可止。为道即大不可量，即为不可止。不所以大无不包，为无不入，无所不贯，无所不通，无所不彻，贯彻了天地人万物万类，贯彻了33天外，贯彻了千经万典，贯彻了千法万法，贯彻了千教万教，贯彻了千佛万祖，贯彻了我之一身。此乃显天大道宝贵的真义，人人必须知真觉，亦即是人人与我与人人良心之行也。此乃万众一心，万国一家，世界大同，此先天大道之宝贵也。二、道与我有什么关系？道的宝贵在于它大而无所不包，细而无所不入。天地生成之后，道贯穿于天地万物万类，使得日月星辰之运转各有其时，4时之交替，万物之消长各有其序。而最宝贵的是各天地万物的主宰，同时也是我们人一生之主宰，曰性理，使得我们不学而能看，能听，能吃，能动。因此我们不只要探求天地间的治理，更要回头认识我们身上固有的真理。故先天大道即是性理真传。道的宝贵并不在于它有什么神秘稀有或特殊之处，而是在于它平时，但我们却时时刻刻离不开它的本体与妙用。我们反观一下自身，就会发觉我们身体的结构是非常精密和奥妙的。我们轻轻地握一下手，就算是这么简单的一个动作，其中所牵涉到的所有关节物理作用、能量、化学反应、神经系统资料讯息之传输及脑部分析、判断和命令之下达，以目前全世界的科技知识和文明水准，也无法一一表达出来。但是我们做出个动作的能力，却完全不因个人知道上了程度的差异而有任何影响。无论是学识多丰富的学者，或是目不识丁贩夫走卒，无论是成人，或是刚出生不久的婴儿，都可以轻而易举地做出的动作。人人与生俱来，不学而知，不学而能，无增无减的良知良能，就是主宰我们一生的道。我们有学习而得到的知识和才能，有忘记的时候，有疏远的时候，而道的本体和妙用，不用学习，不用思考，
大而能主宰宇宙的运作消长，小而能主宰我们一生之视听言动。我们有而不知其有，用而不知其用，却又无时无刻不能缺少它的不增不减，本自具足一切我们身上固有的道，因为就在我们身上，又称作自性老。我们了解了个主宰天地万物的道，在我们身上就有，它的作用不应受到我们赞美或否认而有任何增减。无论种族、肤色、国籍、宗教、信仰或贫贱富贵，均无分无别。因此，我们能求得先天大道，不只找到了宇宙的根本源头，也找到了不生不灭的真我。不只认识了宇宙，也认识了我一生的真正主宰。不只追求到了宇宙之治理，也找回了我身上本有的真理与良知良能。先天大道的根源是在我身上，原来固有的是我由先天带来的良知良能，即是我的良心。我的良心即是天心，天心即是道心，此心无形无相，即是真空。真空之妙，空而不空，空中妙有。妙有者，生天生地生人生万物万类之大本也。妙用者，万灵真在也，主宰天地人万物万类之真主宰，亦即是主宰我之一身。故曰道在无身，一切万能。道离无身，此身在无一能。先天大道如此宝贵，乃人人必须追求之道也。三求道是求什么？静心观察我们所存在的这个宇宙，我们往往会赞造物主的神奇。自然界每一刻皆有无数的事物在同时运转，而其整体却又是那么协调。我们身上的这个真理不也是一样吗？每一分一秒，我们身上皆有无数的生化反应、物理作用等同时发生。道的妙用分布在我们身上，不用学习，不用思考，其作用虽成千上万，合起来却只有一个自我，一切有条不紊，自然而成。道在无身，运用自如，在眼能视，在耳能听，在口能言，在鼻能闻香臭，在身能运用行动做事，此即道在我身之妙用。所以我们了解了道不只主宰着天地万物，更主宰我们一生。宇宙根本源头最高主宰与我一生主宰，并非二也。道的本体无形无相，我们肉眼看不到它，手也摸不到它，但它却无时无刻不在发挥其妙用，更进而随着天时及环境而发展出语言文字经典及造福人类的文明，此即是我们良知良能之作用。一般人不了解道在于我们自身的本体和妙用，只模糊意识到它的存在，
便以灵魂代表它，我们称其为自性老。因其没有生灭，也不会毁坏，我们也称其为真我。此真我乃是最富足、最圆满、最光明、最完美、永恒不朽的。现在我们来生一看，看得见摸得着有形有相的肉体，能不能代表我把一个人生命中不同阶段的照片拿来比较，我们就可发觉面貌是无时无刻不在变化的。我们一般均习惯以相貌认人，但相貌却不是永恒的。我们的肢体也不是真我，某些人不幸失去了一只手或一只脚，仍是好好的活着。我们的内脏呢？现在科学昌明，其自己能把动物的心脏成功地植入人体。我们不能因此说这人不是他自己了。就算头的脑细胞从我们一出生就开始不断的在坏死、减少和变化之，因此有形有相的肉体只是真我的一个工具而已。肉体虽然看似真实，却无时无刻不在改变之中，不需数十年又变成一堆黄土。因它不是永恒的，我们称之为假我。对于真我和假我有所了解之后，我们也就可以了解我们为什么要求道了。如今我们非常幸运能有机会求得先天大道，求得的就是三宝。三宝简单明了，但也博大精深，其内容在求道时会详细解说。现在只简单的提出两点。首先，求道就是直接点出了真正永恒不朽的真我，也就是良心本性的发。在物质文明远较精神文明昌盛的今日，假若迷失真我，我们的人生将有如行尸走肉。若是认假为真，更是我们为了盲目满足假我而做出害己害人的事情，造成自己在世时与死后的灾祸。因此，求道启发了我们内在本的真我良心，真我假我协调融合，使我们的人生不论存没，都是平安喜乐自在充实而有意义。其次，求道也就是开启了我们身上的正门，又称良心之门、智慧之门、慈悲之门。这个门非常的重要。当我们要离开一间房子时，自然由大门离去。如果此门无法开启，而被迫从窗户或阳台跳出时，就可能会摔断腿。我们的肉体就像一间房子，真我灵性就像是房子的主人。当有一天肉体要毁坏时，真我灵性若不得正门而出，被迫另寻旁门，其恐惧与焦虑是无法形容的，这也导致了死后的痛苦与不安。因此，我们可以发现到，绝大多数的人临终时，
其肉体皆显现山僵硬恐惧无助与挣扎之相。求道就是开启我们个生来死去之正门，也就是通天大路。因此我们今天很幸运能求道，求得三宝，打开灵性通天之正门，可以让我们找回真我，认识我自己身上的道，自然以良心作为待人物之准则，使人生更有意义，更进而解决生死大事，得到超生了死的保障。100年之后，回到我们的来故家乡。所以先天大道又是回天之道。先天大道之宝贵，即是千经万典不如一点。此典打开玄关正门佛门，天堂大路一步直超级的永生之道。此典宝贵，超佛越祖，超经越典，超越天地。得到这一点宝贵，它是诸经之师，诸法之王，诸佛之天地之故曰超生了死极的永生，不毁不灭之先天大道也。此乃即是人人原来固有的，必须返回天之道也。四求道对我有什么好处？我们今天很高兴能有这个机缘求道，能够开启良心之门、智慧之门、通天之正门，这是第一步。这宝贵的道还能带给我们终生受用不尽的福之益，离苦的乐。人生在世，遭受种种之苦恼，就其根源皆起因于迷失了真我。求道首先就是让我们认识人人身上固有的道，找回我们本有至真至善至美具足圆满永恒不朽的真我，在日常言行之中发挥真我，使我们一举一动皆能合于理，止于至善，自然不会受周遭的人事物所左右，我们的心也就不会患得患失。心为一身之主，我们既然在心境上有所提升，自然不会与邪恶之事相感应，则不相随心转，还可以改变命运，趋吉避凶，朝向光明，使我们得到真正的喜悦，逍遥自在。2堕彼难自有人类文明以来，道的真义便代代单传独授，其没落贯穿了早期的主要文明，如中国、印度等。奈何近100年来，人类受物欲所逼，在空前繁荣的物质文明中逐渐迷昧了良心，甚至竟将制造威力极大的杀人武器。回顾数千年人类历史，在近代短短数十年间，便发生了2次世界大战，无数挑战，伤亡无数。滥用科技文明，同时也损害了自然环境，造成大气臭氧层之破坏，全球性气候的改变，人心之变，干造了天灾人祸连连。人类以为自己酝酿了一个空前的浩劫，
因此，上帝洪恩慈悲，特将大道谱传于世，以挽救良善。求道以后，我们时刻存着道心，以良心待人处事。当遇有人力不可挽救的灾祸时，只要诚心使用三宝，必能灾必劫，逢凶化吉。此事验证甚多，不胜枚举。三超生了四人生，有如一段苦乐相参的旅程。遭受生存竞争、衰老、病痛、死亡等困苦，人皆难免。而人间种种欢乐，又往往是短暂易变的。尤其当旅程结束时，终就成空，归宿渺茫，更不禁令人凄独怅惘。是以智慧者有见于此，乃以超生了死，追求真实永恒的人生意义，为人生至高之目标。古代先修后的，因此古人为求超生了死，尽毕生之力，苦修苦行，仍难以访得名师达成心愿。如今大道谱传，先走后修，在求道过程中，天命名师一指，开启了我们通天正门，先赋予超生了死的保障。我们得道以后，认识了真我，以真我为主宰，远离邪心妄念，让我们的心念、言语、行为，无论待人处事，皆合于良知。100年之后，真我灵性自然返回故家乡，永享平安喜乐。4成圣成贤求道，也就是为我们种下一个成圣成贤的正因道种。只要我们以智慧慈悲心境灌溉它，它必然萌芽开花结果。在此功利主义弥漫的黑暗时代，大道乃是光明的灯塔。求道修道，不仅让我们能够独善其身，更使我们有机会可以兼善天下。求道之后，只要我们时刻抱着道心良心，在日常生活中真诚实践道的精神，不计个人得失荣辱，努力使周围每一个人都可得享道的好处，让道的光明照亮每一个角落，尽其一生精进不懈，则在世即成就圣贤事业。归天之后，必证圣贤果位无疑。先天大道的宝贵就是天道天命，天命就是三曹名师，名师一点玄关开，打开正门，佛祖来。天堂非在我身外，天上地下我都在。此乃先天大道的尊至贵至宝也。先天大道，天命宝贵，三曹名师这一点妙至极意，非是在言语文字相声音可得，非是在千经万典上的，非是在讲经说法上的，非是在是指变聪上的，非是在博学才能上的，非是在才高八斗上的。以上皆是生死法对待法，非是超生了死托对待了生死之法也。
自己的先天大道妙用妙能的宝贵，其妙极矣。此者是无师智，此智是妙智妙慧，此智此慧是我本来固有的，由先天带来的，亦即是在找回来天地人万物万类未生以前我的初心，即我良心天心道心老心也。先天大道之妙，此妙之贵，妙不容言，不学而知，不学而能，亦即是先天带来的先知先觉妙用妙能。此知此觉此能此用，不用言语文字声色，不用思想，不用念头，不用言听是动，而生天地人万物万类。生天地人万物万类之后，这天地人万物万类实可分妙，也离不开其妙用妙能，故曰万灵真主宰也。设若天离开先天大道之妙用妙能，则河汉星斗乱序，日月无光，亦不能轮转，则阴阳二气不能流通，万物万类世界的众生，人人皆不得其生存。设若大地离开先天大道之妙用妙能，这金木水火土不能相配，则现象丛生，山崩地裂，海水枯干，亦使万物万类世界的众生人人不能得其生存。设若人离开先天大道之妙用妙能，则寸步难行，眼不能看，耳不能听，口不能言，总之全身不能动作。100日之后，成了一堆臭骨臭泥土。此乃先天大道妙用妙能的宝贵，妙至极矣。设若觉悟认识先天大道之妙用妙能的支持而实行，即是天人合一，天人一体治理，绝言妙不容言，不是死后成佛，当体即佛矣。故曰如来佛，如是佛也。此乃的先天大道修先天大道之好处。勿具备什么条件才可以求道？求道既然能够带给我们终生受用不尽的好处，我们今日能有机会求道，会不会显得太容易了？事实上，我们能得闻先天大道，首先要感谢上帝的恩慈，将自古不倾泻的大道普传于世，使我们有机会得此天之道。另一方面，我们本身也必须具备足够的条件，祖上有德，根基深厚，佛缘成熟，才能够顺利求道。此外，我们必须向宇宙至高无上的造物主上帝发一个良心愿，此愿可归纳为3个要点：一得道以后，愿以明记并实践道的精神，也就是日常生活所思所言所行，皆愿以良心作为依归。2得道以后，愿以能力所及，助周围需要我们帮助的人，愿意多了解道的意义，并让更多的人蒙受天道的福祉。3得道以后，
绝不将求得的三宝告知任何人。三宝必须在庄严的求道过程中，天命名师传授给我们才有真实意义。若有我们泄露给其他人，则不但毫无意义、毫无效果，我们自己也违反了天律。的良心愿合乎人人本具天赋的良知良能，所以我们人人都能够做到。真诚实践良心愿，也必须滋润我们求道时种下的智慧、慈悲、清净之正因道种，使它顺利萌芽、开花结果，才不至虚度这千载难逢的求道修道良辰。值得一提的是，我们能顺利求道，原因之一即是沾了祖德的光，是故上天开恩，只要我们修道有恒，则我们的祖先也有机会可以求道超生得救。我们的子孙亦的印地，对父母祖先尽大孝，这是最好的机会。只要具备以上条件，则无论任何国界、种族、宗教信仰的人，都可以求道。欲求得先天大道，脱出轮回之苦、地狱之灾，世间的穷通受忧、鳏寡孤独、生老病死苦，而返天堂永享天伦之乐者，必须我有得遇6万年良辰佳期的幸运。我本人心地善良，我有先天根基深厚，也就是我本人前世做的功德善事很多，此即天缘。我本人祖先有功德，做善事，此即祖上有德。我牧人遇到引导师度我得道，此佛缘已至，也就是前生我们一同做过功德善事，或一同有修过宗教，今生遇天道降世，一同得道修道，此乃佛缘已至。6求道对我的生活有什么影响？现今正值上天恩开，先天大道普传，拯救良善之时，故普传方式皆以方便善巧，与众生契机为原则，因此求道不会对我们正常的生活造成任何负面影响。这与以往许多人苦修苦练，甚至出家的修行方式有很大差别。也正因为如此，先天大道能在日新月异的现代，适应社会的各个阶层，传布到世界的各个角落，使人人皆有共沾天恩的闻大道的机会。关于求道对生活有什么影响，我们就以下几点来看。亦与任何宗教没有冲突，道代表着天地万物及我们一生之最高主宰与真理。不止在各大门创始之前，甚至在天地未生以前，道就已经存在了。因此，任何教门，只要其教义是追求真理及实践良心，就不会与道有任何冲突。事实上，不止宗教，只要我们以探求真理的角度去观察，
则自然界万事万物皆能与道吻合与印证。若我们原有某种宗教信仰，求道将不会造成任何抵触，也不会使我们背弃原有的信仰，反而让我们对真理的探求有更深一层的体认。二，以良心经为最高规戒每一个人生活环境中的文化习俗、时代背景、法律条文及价值观念都不完全相同，因此没有任何一个具体的规戒或条文能够适用于所有的人。所以求道后的规戒着重在我们每个人真我良心之实践，由真我良心主宰自己，而不是在经典之背诵上及律法之钻研上下功夫。三，不照良心愿行。有和透过很重要的一点，求道并非从外在加给我们良心与真理，而是借着开启我们智慧慈悲之门，找回我们身上固有的真理，让天理良心自然流露。因此求道后，所有真修实行之人皆是自动自发的。是不，求道后，若我们不照良心愿而行，并非将出现任何外力来强制我们遵行此愿，而是将受到自己良心的谴责，由真我良心督促自己，而自然改过向善。四，圣凡间修真我之实践，并不局限于教堂或寺庙之中，因此现今大道普传，并不要我们家舍业到深山古寺之中修炼，而是在不影响家庭、工作、学业之正常情况下圣凡间修。在日常生活中，时时刻刻一言一行，皆能以天理良心为依归，就是真我之实践。务由提升自己而兼善天下，求道后会使我们生活更充实，心灵更和谐。而更重要的是，我们每一个人尽一己之力，借自身之提升，影响周遭之人事物，继而汇成一股力量，在这举世天理良心日趋沦丧之潮流中，匡正人心，力挽狂澜。如此必能早日实现先天大道普传之宗旨，及弥勒佛的原慈大愿，化污浊的人间为人间净土，化纷乱的世界为世间天国。七道的宝贵有什么印证道是宇宙的至高真理？它的作用贯穿了天地万物万类，更是我们一生之最高主宰。真正了解了这一点，我们就会体认到，道是随时随处可以被印证的。许多贤贤得道之后，发出了大诚心、大信心、大智慧，真修真行，皆能参悟到，不止在各教经典之中可以印证到，其实在任何时间空间、万事万物我们之一身，甚至一草一木，皆离不开道的本体和妙用。
体认至此，自然能发出永不退转之道心。而尚未求道或刚求道者，则需借助于一些具有形象看得到、感受得到的印证，以奠定初步的信心。依任何人，只要有求道，经过身但天命之名师点开玄关正门，传授三宝者，无论其功德高深为末，死后皆是身软如棉，面色如生，灵性由正门归天，东不品湿，下不腐臭，甚有多至数日不变，亦相满至者。目前的科技文明和医学知识还未进步到足以解释这种现象，但却无法否认个事实的存在。这种现象虽曾出现在某些宗教中，但极其罕见而珍贵，而求道之人除信道不笃于反道败德者，不敢定论外，其余则比比皆是。肉身既显似瑞香，足可证其灵性已登善境，当无疑问。二人虽不为万物之灵，其实是很脆弱的。自从生在个世界上，就难免天灾人祸的威胁，甚多以求道者，在遇到人力不可挽救之危急情况下，诚心使用三宝，皆能大事化小，小事化无。这种例证多得不可胜数，无法在此一一例举。以上两点虽然极为宝贵，但却是任何人只要一求道，借着上帝的天命宝贵，立刻就可以得到的保障。此后就随个人的诚心、智慧及对真理之实践，而有或深或浅不同的体认了。如人饮水，冷暖自知。希望各位具有善根，有机会能得闻大道的先生女士，皆能入宝山而满载而归，皆能求道而同真善境。 Introduction to DAY. What is DAYI? DAO and MEII. What it is in DAOID. What do I get in RECI beginning DAOB? What do we need to receive DAOBI? What impact does receiving DAO have on MEDII? What can attest the validity of DAOI? What is DAO? Observing the cosmos and all the living beings consciously, among all the earthly activities and phenomena, we will find the existence of the laws of nature. There is a supernatural origin which guides all the operations happening across the galaxy, the earth, and the human beings. We call this source DAO. Tao existed before primordial time, and even before the universe was merged. It is the origin of the world, and it thereafter nurtures all the creatures and beings. Since it is unchangeable and does not evolve with time, it is the ultimate truth. It is what all saints and sages throughout human history had been searching for. The essence of Tao is the foundation of nature.
The law or the power that existed before the universe was formed is beyond description because there were no civilizations nor creatures, let alone languages. Since it cannot be applied any name, we simply call it Tao. After the world was merged, along with the mutations of the universe, we see the harmonious actions as exhibited in seasonal changes, rhythms of time and tide, and the balance of the ecosystem. We also find some conformity of human nature across various cultures. These prove the laws of nature. This is the extension of that original Tao when it is substantiated and materialized. It merged into everything that is with and within us. Now that we know Tao is present universally and yet difficult to be recognized, there have been prophets and preachers trying to make us know and understand the origin and the truth of life through various teachings and literature since the beginning of civilization. They were scattered around the world throughout history. As a result, great commandments were taught to disciples and goodness and badness were differentiated. These teachings varied, based on differences in culture, background, timing and the level of each individual's comprehension. However, they all tried to express and transmit to their descendants this Creator and Chief of the universe. It is God, or what we call Tao. As we get to know it more and more, we will realize that the essence of Tao and its effect covers every existence without any exceptions. Tao is actually the headwaters of all religions. It embraces the essence of all the preaching and teachings, and yet, it is superior to the system of belief. It is the nature, the universe itself. Tao or God represents the highest authority and power of nature. It is also the headstream and superior to all. It is the unchangeable principle. Understanding Tao allows us not only to discover the center of all religious belief, but also to communicate with the origin and the highest power of nature. We will then be able to relate ourselves to the truth of the universe. To probe further, Tao existed before the formation of all, yet it was not anterior, which means that the creation was embedded in it. Tao emerges into the creation, yet is not posterior, which means that it is not thereafter limited. Among those created, however large, they can be measured, however small, they can be detected. It is only Tao that cannot be measured of its immensity nor detected of its existence. Therefore, it is larger than the largest and leaves nothing excluded, and yet it can be smaller than the smallest and leaves nothing not penetrated. It is ubiquitous. It merges into and governs all. It is in charge of the space, the earth, human beings, all the creatures, and all existences. It penetrates and regulates the entire universe. It is the source of all the scriptures, sutras, as well as dharmas. It encompasses all the religions, and it is what makes one a Buddha or a saint. It is the single chief of all. And, above all,
It is in charge of each individual too. It is the divine self. This is the true meaning of Tao. We should get to know it this way and rediscover our own invaluable treasure. So, to practice Tao is to revive one's own conscience as well as everyone else's and to act upon it accordingly. Then, all people can be of one spirit, all nations can be in peace like a family, and the great harmony will come true. How precious does Dao and me the significance of Tao is in its immensity and ubiquity. Its mightiness guides the universe to carry on with changing seasons and evolving creatures. The countless aspects of the natural phenomena seem so capricious and yet really in order and in cycles. This almighty being also resides in each of us. It is the divine self, the natural quality of a person. It enables us to see, to feel, to taste, to hear, and to move without learning. While we research the ultimate truth in the universe, we should turn in upon and see into ourselves to discover that divine self. We will find the rules that govern the universe also comply with the way we are. Tao is not something too far to reach, nor too mysterious to comprehend. It is nothing particular, but has to do with our daily lives. We cannot do without it. Every movement we make, in order to see, to touch, to feel and to think, is associated with Tao. Consider how many wonders are hidden in our body, how delicately our physical functions are carried out. For example, when we shake hands, the components involved would include the coordination of joints and muscles, the chemical reactions of energy, the transmission of information through nerve systems, and the actions occurring in our brain such as issuing orders, making judgments and analyzing situations. Even with the most advanced technology and the highest level of knowledge we have developed today, we cannot completely reconstruct such a function. Yet the ability to perform such a simple movement is there for all individuals, regardless of the level of a person's knowledge and his/her being a grown-up or a baby, a scholar or an illiterate. These are the kind of abilities we come equipped with naturally, without learning and being taught. It sits within us and is in charge of all. It is Tao, never diminishes nor inflates. Worldly knowledge acquired through learning can be forgotten. A gymnast can abandon his/her techniques and a musician can lose his/her skills without practicing. The essence of Tao and its extension are always in charge of the macro-universe, the nature, and the micro-universe, the human being's self. We are associated with it unconsciously since the first day. Because it encompasses the whole nature within us, we also call it native self. Tao is within and surrounding us. It needs not be worshipped nor debated over, because its existence is unconditional, regardless of race, color, nationality, religion or status. It is impartial and stays constant.
In receiving Tao, we not only find the origin of the universe, but also the Divine Self. We get to know the highest power in the universe as well as the genuine nature in charge itself. We discover the ultimate truth of the cosmos as well as the integrity of ourselves. Recognizing that the laws which govern the universe also govern us makes us be able to return to our true nature. To probe further, the most essential concept in Tao is that we all possess it intrinsically. It is the wisdom and ability we were born with without learning or practicing. It is one's conscience, which is like the Spirit of God, the divine and immortal nature. It is invisible and intangible. For this reason, we call it genuine emptiness, which means that to be really empty, it goes beyond emptiness and can therefore have marvelous existence in it. Marvelous existence is the foundation for the sky, the earth, human beings, all the creatures, and all existences. With omnipotence, Tao is called Great Lord of all beings. This Almighty Being is not only in charge of the entire universe, but also in charge of oneself. So the proverb is, Tao is within self, which is the drive of all one's abilities. A physical body without Tao is useless. This is the treasure that we should all realize and fully explore. What it is indeed when we look around the world, we admire the miracles and wonders of nature. Countless things change and move simultaneously every second, and yet in order and in harmony. So do our bodies. Countless biochemical reactions and physical functions occur concurrently within our bodies. Without learning and thinking that comes subjectively, the thousands of activities that happen within us are the extension and action of Tao. And altogether, it is one single self. It functions naturally and automatically without the need for our intents to be involved. This is the effect of Tao within us. Tao is not only in control of the universe and nature, but also in charge of every human being in his/her own actions. In other words, it is the same source that governs us as well as everything else. Tao is invisible and intangible, but it has been working out its magic before day one. Thereafter, languages, cultures, religious scriptures, literature, and civilization were developed. They all originate from Tao functioning within us. People don't realize it is Tao that has been residing and working within us and have used soul to represent the confusing and yet irrefutable being. Because it is eternal and intangible, we also call it true self. This true self is the most abundant, brilliant, and imperishable being. Let us take a look at our tangible body and see if it can be the true self. We know the pictures taken throughout one's life show different faces and expressions. We recognize people by face, but our looks change and are not permanent. The handicapped, with impaired arms or legs, can also lead a complete life.
One with a transplanted animal heart is still a human being. Even our brain cells keep decreasing and changing every second from the moment we were born. Therefore, the physical body is only the interim residence of the true self. Though it seems so real, solid and alive, it turns into dirt eventually. We call it false self because of its tentative and transient nature. By recognizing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true self and the false self, we understand the reason and importance for us to receive Tao. Luckily, we are given the opportunity of receiving Tao and learning the three treasures. The three treasures are straightforward yet profound. The meaning and details of them will be illustrated through the rite of receiving Tao. Here, we only discuss two issues. First, by receiving Tao, the true self gets plucked out. It leads to our conscience. Upon the time when material pursuance surpasses spiritual seeking, giving up the true self only makes us a walking corpse. In order to fulfill and satisfy the sensational desires of the false self, we may commit wrongdoings and harm others, eventually creating troubles for ourselves. Our inner conscience is identified and enlightened by receiving Tao. Thus, the body gets to work with the spirit in a mutually beneficial and harmonious way, making our lives joyful and meaningful. Second, by receiving Tao, the front door or main gate of our bodies gets opened. It leads us to conscience, mercy and wisdom. When we leave a house, we leave through the front door. If the front door is locked, we may have to leave through the back door, or even by breaking the window or jumping off the balcony. We may fall and get hurt by doing so. Our body is like a house, and our soul is the master who lives in the house. One day, when the body is aged and depleted and the soul has to leave, we can imagine its horror if it cannot leave through the correct exit. This is the pain and discomfort human beings experience at the coming of death and after death. As we know, for most people, when they are dying, their body shows stiffness and signs of helplessness and confusion. After we receive Tao, the door of life and death will be opened. Being able to receive Tao and the three treasures while having the door to heaven opened, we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recognize the true self and the Tao that dwells within us. We are going to treat people and the world with conscience and make our lives more meaningful. We can transcend life and death. Within 100 years, we will be able to return to where we came from. Therefore, the heavenly Tao is also the way to return back to heaven. To probe further, the enlightenment of Tao is superior to studying thousands of sutras. This is the value of Tao. The enlightenment of Tao opens the main gate, the front door, which is the entrance to heaven. It gives us the guarantee to be exempted from rebirth cycles and to reach eternity. The superiority of this enlightenment lies in that it surpasses Buddhas and saints,
It exceeds the scope of sutras and dharmas, and it transcends the universe. Tao is therefore source of all sutras, king of all dharmas, mother of all Buddhas, and creator of the universe. Transcendence of rebirth cycles leads to eternity. Being imperishable, Tao never deteriorates, and we have never lost it at all. Hence Tao is the direct way back to heaven. What do I get in RECI beginning DAO as mentioned earlier? By receiving Tao, we act upon our conscience, gain more wisdom, and find the door to heaven. In addition to these basics, we also benefit from the following for our lifetime. Being away from sufferings and closer to happiness. The troubles and worries we face in our daily lives mostly result from our disregard of the true self. Receiving Tao helps us to recognize the Tao that has been dwelling in us and to restore the beauty of the true self, so that our behavior and mind is free from being controlled by the earthly pleasures and being swayed by the losses and gains of the material world. Since our minds are cultivated spiritually, devils would not approach and get close to us. Thus, our fortune can be altered from bad to bright, and we can obtain real joy. Being away from disaster and calamities. Tao has been passed on through generations to one single master since the beginning of human history. The thread of its passage weaves through ancient civilizations, including China and India. However, in recent centuries, human beings have been trapped by materialism and a weaker sense of right and wrong. Wars prompted the development of powerful lethal weapons. In reviewing the thousands of years of human history, we realize, in just less than 100 years, there have been 2 major world wars, which caused numerous killings and tragedies. The abuse of science and technology has also destroyed the ecology, causing damage to the ozonosphere and the unbalance of the climate. The corruption of human beings' minds has called the natural disasters to come. The human have created calamity. God, with His mercy, makes Tao available to everybody in order to save good people. After we receive Tao, with the true meaning of Tao in mind, we will be conscientious. We can use the 3 treasures whenever something dangerous and uncontrollable happens to us. We will be able to get away from bad encounters. This is a confessed fact. See, transcending life and death. Life is a mixture of happiness and bitterness. Throughout the journey of life, we experience birth, growth, aging, illness, and death. Joys are momentary and wealth is here today and gone tomorrow. Rather than seeking the pleasure of material life, the wise make full use of their lifetime searching the true meaning of life and eternity. In old times, Tao could only be received after harsh self-cultivation. Among the hermits looking for the master in order to receive Tao, only very few could obtain it. Whereas in this century,
Tao is allowed to be spread and transmitted through the authorized masters to the truth seekers. The master points out the main gate of life and death, assuring the completeness of our true self. With the true self as our guide, which keeps us away from evil and greed, it helps us think, speak, and act in accordance with our conscience and intuition. Death then becomes the return of our soul to the eternal and peaceful home where we came from. Thus, we will have lasting joy. The achieving sacred beings the enlightenment of Tao, which reveals the true self, is like the planting of the seed of righteousness and integrity. Through self-cultivation and self-improvement, the nurturing of wisdom, kindness, and purity, it will blossom and produce the fruit of sacred mind and eternal life. In time of overwhelming utilitarianism, Tao is the lighthouse to the truth. Receiving Tao, and then cultivating ourselves, not only improves our own lives, but also gives us the opportunity to better the world. After we receive Tao, we act upon our conscience and care for people around us. We cherish Tao and disregard personal disadvantages. Then we make an effort to spread the message of Tao to the world, in order for everyone to benefit from it. We are devoting ourselves to the work of God, and certainly will achieve spiritual perfection in both this world and the world after life. To probe further, the supremacy of Tao is based on the heavenly decree of God, by which Grand Masters can perform the passage of Tao. The enlightenment of Tao from Grand Masters directly opens the main gate of our bodies, which revives our divine nature. It reveals that heaven is not beyond oneself. Instead, one's true self merges into the entire universe. This is the supremacy of Tao. 1. With the heavenly decree, the enlightenment of Tao is extremely profound and marvelous. It cannot be completely expressed by any words of languages. It is not recorded on any scriptures or sutras. It cannot be described by preaching, nor can it be acquired by human intelligence, nor derived from knowledge and experience, nor achieved from gifted talents. Because the above-mentioned all have to be created and can be eliminated, which means that they cannot last forever themselves. They all bear partiality and cannot be applied universally. Hence, they cannot surpass life cycles, nor can they reach eternity. 2. The wonder of the effects and omnipotence of Tao is beyond words. It is the wisdom that does not come from learning. It is what we acquire from God and possess intrinsically. It is the same divine heart before the creation of the universe. It is conscience, the holy heart. It is the divine and immortal nature, the Spirit of God. 3. Tao is too marvelous to be described. It makes us know without learning and function without practicing. It is a prior wisdom, perception, potency, and ability. It is not constrained by words or languages.
It functions without thinking, intents, or even actions. However, it can create the sky, the world, the human, all beings, and all existences. All these, after being created, still cannot carry on without Tao even for one moment. Tao is therefore called Great Lord of all beings. For, without Tao, the stars and planets in the sky wouldn't he have been in order. The sun and the moon couldn't he have illuminated or revolved properly. Then the yin-yang energies wouldn't he have circulated, and, as a result, this world wouldn't he have been suitable for all of us to live in. 5. Without Tao, the 5 primary elements of the earth, metal, wood, water, fire, and soil, wouldn't he have been balanced and complemented one another, which could have put the entire world in chaos. Mountains would have collapsed, lands would have cracked, and oceans would have dried up. Likewise, this world wouldn't he have been an environment for us to live in. 6. Without Tao, we, human beings, wouldn't he have been able to walk, to see, to hear, to speak, or to move. Our physical bodies would deteriorate quickly into a pile of soil in 100 days. 7. If one really comprehends the effects and omnipotence of Tao, and can practice accordingly and persistently, one can communicate with and be united with God. This is the absolute truth. It is a glory and marvel beyond description. Therefore, it is not after death that one becomes a Buddha. It is when one is still alive that one achieves being a Buddha. And to be a Buddha is to revive and hold on to one's divine and original nature. This is what we benefit from attaining and practicing Tao. What do we need to receive Tao? We have discussed the many benefits we obtain after receiving Tao. Some would wonder why there is so much given to us. Of course, we should realize it comes from God's grace toward human beings. This allows Tao to be spread around the world, especially at the approaching of the worldwide calamity. People with merit and conscientious mind will have the opportunity of learning about Tao and the way back to heaven. It always holds true that people who had the fortune of receiving Tao are derived from the tree of righteous ancestors. In addition, during the passage of Tao, it is required that we make promises to God that, after we receive Tao, we will keep in mind the true meaning of Tao and put it into action in our daily life. What we speak and what we do will all be based on our conscience. After we receive Tao, we offer help to those in need of it, and do our best to indicate Tao to more people so that they can all benefit from the grace of God. After we attain these 3 treasures, we promise not to tell them to any other person. These 3 treasures can only be transmitted through authorized masters in front of God. If we reveal them to any person, they become invalid to the person, and we also defy the heavenly decree. All the promises required are reasonable and achievable.
It goes with our nature. If we practice and keep the promises, we will be able to become a wiser and a better person. We will become merciful, and nurture the good seed of doubt planted in our mind. One last thing to mention is that one of the reasons we are able to receive Tao is due to the good deeds of our ancestors. Therefore, as we persistently practice Tao, our ancestors will also benefit from it, and so will our descendants. As long as you are prepared for the above mentioned, you are qualified to receive Tao, no matter what nationality, race, or religion you belong to. Notes: in order to be exempted from the rebirth cycles, to avoid the ordeal of hell, to alleviate the suffering and misfortunes in our lives, and to be able to return back to heaven after death and enjoy permanent happiness, we have to receive Tao. And the general qualifications are: 1. To be with a compassionate heart, and to be fortunate enough to be born in a time when Tao is available to the public. 2. To have sown the seeds of virtue by helping many people and offering lots of charitable services in the previous lives. This is the divine affinity with God. 3. To have ancestors with beneficences and welfare work as well. 4. To meet the introducer and guarantor who indicate the way to attain Tao to me. It is very likely that, in the previous lives, we did charitable services together, or we cultivated together in the same religion. So, in this life, when Tao is available, we can help each other out and practice Tao together again. So time is right for Tao due to our divine affinity. VI. What impact does receiving Tao have on me? As we mentioned before, and like the old days when hermits had to leave their families to receive Tao through meditation and self-cultivation, Tao, at the present time, can be received in a way that is applicable and conforming to our practical needs. We don't have to give up our lifestyle in order to attain Tao. By the grace of God, Tao is intended to be delivered to the public at all levels of occupations and around the world, rather than being limited to a privileged group of people. The impacts that receiving Tao can have on our daily life are summarized as the following. A. Receiving Tao creates no conflicts with any religions. Tao governs the universe, including all human beings. It existed before the formation of any religions. It is concordant with all religions, in the sense that religions preach the awareness of conscience and the pursuit of the truth. We don't need to give up our religion in order to receive Tao. On the contrary, by receiving Tao, we will have further understanding of the truth. The conscience becomes our ultimate guidance due to the variations of cultures, customs, backgrounds, legislation, and value systems. It is difficult to find a universal guideline for all of us to follow in our daily life. In receiving Tao, the main commandment is to act by our conscience,
the true self, rather than by literature. We should be sensitive to the conscience, rather than be familiar with the laws. C. We will voluntarily keep the promise made while receiving Tao. Through receiving Tao, we are not offered conscience or true self, but merely the opening of the door to a wisdom and mercy. Therefore, we restore the heavenly principles inherent in us, and strengthen the power originating from our conscience. There is no external force that makes us keep the promises and commitments that we made when we received Tao. The only force comes from the guilty feelings that result from our misbehaviors, which reduces the mistakes we make. Practicing Tao can accommodate our worldly affairs. The fulfillment of practicing Tao and conscientious awareness does not have to be accomplished in a temple or church. It is not required to abandon worldly belongings or relationships in order to attain the ultimate truth. Each individual can still have his/her family, career, and schooling at the same time. As long as we keep in mind the basic guideline, we should have our practicing Tao and getting closer to our divine self. We will make a better world by improving ourselves first after we receive Tao. By realizing the true self and what we are, the feeling of joy comes to us. The improvements on the quality of our spiritual life will affect people surrounding us. By interacting and working together in Tao, we will make the world better with lower crime rate and less pollution. The wish of Maitreya will finally come true to turn the world into God's kingdom and make people all live in harmony. VII. What can attest the validity of Dao Tao, due to its completeness and generality, regulates the totality of all beings. Many people, after receiving Tao, with their wisdom, faith, and devotion, realize that Tao is the fundamental principle that governs all things. They comprehend the truth of the universe not only through literature, but also through daily living and nature. Their faith in Tao becomes strengthened and they move forward in their spiritual life. However, for people who haven't or just received Tao, Tao can be confirmed through revelations. Anyone who has received Tao with the front door open shall die peacefully. One proof of this is that for those who have received Tao and died, their bodies remain soft and their faces vivid. Since the soul leaves the body through the correct exit, the corpse can actually remain uncorroded for a few days. With the most advanced modern science and technology, it is still difficult to explain this phenomenon. However, it is a fact that cannot be denied. This has happened before in some religions, but very rarely. For people who have received Tao, this kind of testimony is ubiquitous, unless they have committed serious sins and corrupted their own mind. This can prove the soul has reached an ultimate harmony. Being the superintendent of the things on earth, human beings are nonetheless weak. Since birth,
We are subject to unpredictable accidents and natural disasters. There had been many people who encountered danger, used the three treasures with faith, and got away from the danger or reduced the damage to the minimum. Testimonies of this kind are numerous. The above two mentioned are rarely heard of and difficult to believe, but they are the immediate security given by God once a person has received Tao. Thereafter, with each individual's faith, wisdom, and the accumulation of good deeds, one will come to know the truth more and more. It is up to you to experience the value of this treasure. I hope you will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receive Tao, experience it in your life, achieve ultimate perfection, and realize eternity.
咱这演队吼，按照看这演队怎么放掉吼，有够水，有够水吼。咱暂时是来准备来为各位进行报告。今仔日咱下山天上圣母甲副元帅，是咱59分最重要第二新闻哦，因安怎进入是咱亚南庙真英雄哦，这回还受到咱刘军元议员哦，无少支持，有这回这机会，是这场遮尔大的场面哦，来为大家来表演。方才咱来办着大事发生，即马现在咱要来为做演唱一段咱传统福路戏剧，这段叫《汉信文福》，汉信文福，咱随时来为各位准备了，咱北段传统福路戏剧，汉信文福。
Thank you.
再不好，道同佛说，万圣一位降临，到来迎迎祥阵。哦，前来的圣驾今到来。
看啊。